哟，这帮新生好稚嫩啊，缺作业的毒打。不知道今年有没跳级的神仙呀？孩子们快跑！什么刻苦刷题就能当学霸，都是陷阱。这学长学姐们真是怨气滔天。各位新生请注意，普通班来东侧1号教学楼，精英班来西侧2号楼，火箭班请来办公楼校长室。普通班、精英班、火箭班分得挺勤快。刚开学就分3、6、9等，果然高中就是拼硬实力的地方。宋河，你也来四中啦？你走错了，那边是精英班，普通班在反方向。没走错，我是去精英班，不对吧？你中考不是620吗？640以上才能去精英班啊！再看看手续，别弄错了。啊！我靠，我也是精英2班，你这分数怎么进去的？你有特长？我姓宋，副校长恰好也姓宋。啊，关系户啊！怎么又出现幻觉了？以后还是少看点网文，这样有系统，天天做任务，那得活得多累。屋子都是人，只剩最前排。等等，这坐在前面的大叔，这压迫感是要吃人吗？老师好。这大叔就是传说中的猛虎般建业。不行，装死吧。下期自学的。必修1、2、3和选修1，基本学透了。大哥，你疯了！还没开学你就敢在阎王爷面前吹牛，我都听见他磨牙的学声音透了。那我问问你，画频率分布直方图的基本步骤是什么？第1步求极差，第2步决定组距组数，第3步数据分组，第4步列频率分布表，最后画图。竟然答上来了！求曲线方程的基本步骤。建立坐标系，设点 m 他们 y， 列出条件 p， 代入坐标列方程 f 等于0，最后化简。注意化简前后解集相同，特殊情况需说明。最后一个问题，离心率的求法总共有几种？我知道2种。不止，有5种。5种。第一，直接求 a，c 相除善。第二，利用公式，双曲线式根号下1加 b 平方除以 a 平方善。第三，构造 a 和 c 的齐次。第5种比较少见，构建关于1的不等式求范围，虽然不常用，但也算一种。好，答得全。你叫宋河是吧？不错，以前我带的火箭班也就这水平。把这些发下去，我去办公室给你拿点好东西。你也别闲着，咱班数学竞赛名额就1个，你可以试试。宋河，你疯了！你一个暑假不吃不睡就在搞数学，你也太卷了吧！除了数学，我还顺便学了点生物。收到来自赵依依的恐惧，怨念值+2。兄弟，鄙人丁阳泽，中考670，我也预习了，但跟你比差远了，以后教教我。好说，宋河，中考620。啊，620，比我低50分。他严重偏科，中考数学刚及格。刚及格，一个暑假补成这样，这是什么恐怖的学习能力？这是怪物吧？系统真的来了，只要搞蹦学霸心态就能变强。这哪是系统，分明是让我当全校共敌啊！这么简单的题都不会，小垃圾。稳，你会你做。我看一眼，答案是68.7122。填空题怎么可能有这种小数？宋河，你别太荒谬，敢不敢打赌？我要是错了，请你吃饭。成交，我要吃最贵的。出题人有病吧？真是这个数。宋河，你是不是背答案了？哎呀，还要继续做吗？闭嘴！数学竞赛历年题目分析，内部资料，拿去看。我叫班建业，你们的班主任兼数学老师，讲3件事：第一，领物资；第二，下午军训；第三，数学竞赛选拔。哇，火箭班每个班有10个名额，我们班只有1个，10天后考试，唯一的名额，谁行谁上。宁墨极度怨念值+5，张之泪极度怨念值+5。听着系统疯狂的提示音，原来成为让学生颤抖的存在，才是这所高中的正确打开方式。恭喜获得心算胶囊购买资格，售价100元念值每1小时内大脑计算力大幅提升，副作用极度饥饿。100元念值才1小时，这系统有点东西，但价格也太黑了。哎，来自宁墨的怨念值+40。宁墨、张芷泪，这俩人还没见面，怨气就这么大。宋河是哪位？起立。是我。你的分数本不该进精英班，我不喜欢神通广大的关系户。进了我的班，不管你靠谁来的，都得守我的规矩。老师放心，我肯定听话。哼，本来打算把你调到最后一排跟垃圾桶坐，但看你预习的还行，给你个机会。10天后的数学选拔考，敢不敢保证拿第一？当众千军令状，这是要把我架在火上烤啊！我会全力以赴拿下第一。很好，拿到竞赛队名额，座位随你挑，拿不到你就去陪垃圾桶。我这是分到了凶宅。嘿，我叫元光，这宿舍风水有回笼纱，我刚破解完。放心，现在这里藏风聚气，躺着都能涨分。凶
数学竞赛，得小心宁墨和张之类，这俩是9中的数学大神，我都直接放弃了。大神，怎么个大法？五校联考，题目难得上市，大家还在做第一面。这俩人40分钟交卷去打乒乓球了。最后张之雷满分，宁墨扣2分，全校平均分才30多，恐怖如斯。同学好，我是宁墨，听说宋河住这儿。我是。听说你有份竞赛题，我想看看。我在这儿坐半小时，可以吗？你可以一起。这是上门踢馆来了。当然。这也太变态了！我才做2道，他已经第10道了，这还是人吗？检测到数学进步，由青铜为2级升至青铜为3级。拼了！脑子像装了涡轮增压。题目竟然变得这么性感，什么情况？怎么突然开挂了？竞赛题确实难，我看你后面都没怎么算。多谢宋兄陪我，宁兄还是很厉害。走了。摸到底了吗？摸了，再考一个。10分钟憋不出个屁，最后看我要赢了，就开始瞎蒙答案，抄我的进度。哼，抄你！前20分钟还要死要活的比算，喝口水突然就会心算了，装都不装像点儿。这种人10天后考试等着话说回来，咱俩是对手。你赢过我吗？宋河，你是猪腰变的吗？吃这么多？小饭卡，帮我再去买杯橙汁好吗？谁是小饭卡？叫我同学。快去，小饭卡同学，做题做虚脱了，得补补。这周估计都得靠你了。哼。真是个宝藏女孩啊！有了这些怨念值，清华北大不是梦。来了，生物竞赛一姐刘卢，过去几年她带队保送了4、5个清北，20多个985，抱紧她的大腿就是抱紧名校。以前觉得数学还行，一看面板才知道，生物才是我的统治区。大家好，我是生物老师刘卢。比起班主任，我应该稍微好说话一点。先摸个底，想参加生物竞赛的举手。哥们儿，你不是搞数学的吗？其实我生物更强。咦，宋河，你不是要在数学那边拿第1吗？老师，初中生物考试我基本没丢过分。真的吗？那就一会儿考考看。这家伙戏真多，发财了，全是由于嫉妒引发的，关系互不误会。这帮同学太可爱了。第3题，宋河的答案令我非常吃惊。应用 Open 新手指和酸梅方法，需将95根新手指随机组合产生95的3次方。最终成绩，宋河2分，丁阳泽2.5分，丁阳泽险胜。2位同学都很优秀，都有进入竞赛队的潜质。宋河、丁阳泽跟我去办公室领奖。老师，是不是学完这些10天后的选拔考就能拿高分？对，这只有1个名额，选拔考会更难。宋河，你呢？老班可是指望你拿数学奖的。我2个竞赛队都想进，小孩子才做选择，成年人全都要。虽然我还没成年，碳多胶不烂。宋兄，你数学好，何必来抢生物的名额？够了，想抢名额拿成绩来抢，与其在这儿吵，不如回去多学几分。不过宋河这孩子，我确实有私心。如果他生物考得好，我就让他退了数学队。同时间备2个竞赛，难，就只剩10天了。难道他又要搞数学，又要搞生物？难道他一直不睡觉来学吗？感谢榜一大哥丁阳泽的馈赠，10连抽，走起！恭喜获得心算胶囊。全是心算胶囊，这不就是谢谢惠顾吗？本次10连抽获得2次赠抽机会，恭喜获得深水胶囊购买资格，已放入系统商城。成了，有了这玩意儿，每天多出7小时，直接通宵刷题。啊！我靠，逆天了！灯炸了？炸什么炸？学校拉闸了，10点半熄灯，老实睡觉吧。我这才刚开始，图书馆还开吗？别卷了，兄弟，明天还军训呢。你要真想学，去厕所。行，味儿有点冲啊。没想到你也会来这里。生物竞赛队的名额我必拿到。真这么想要，
叫声爸爸，我让你。不需要，我会在考场上堂堂正正击败你。逗你玩的，我就想骗你叫声爸爸。我还是去告诉宿管阿姨你在偷学吧。下作，打小报告算什么男人？傻的可爱。行了，一起学吧，到时候打得你心服口服。宋河，你不要命了吧？这么晚了，你学到几点？你学到几点，老子就多学半小时。有种通宵！哼，傻子才通宵。我回去睡觉。满血复活。丁阳泽这愣头青真没睡。林墨兄，这么早？习惯早起。你也来学？睡不着，随便看看。林墨兄，你学到哪儿了？克拉默法则。啥？高中数学有这玩意儿？线性代数，大学课程。我打算选拔考前学完，还是早点回去睡吧。明年再竞赛也不迟。那不行，我得追赶啊！万一今年我拿奖了，明年辅导你。借你吉言。我困了，先回去了。都在卷大学课程了，不行，热加凉。来了！综合兴奋地狱全开状态，给我飞起来吧！就我来终结通宵战神，达成！通宵，速通大半盘，这是厕所奇迹啊！不行啊，老丁，这才第2天你就虚了。我回去睡了。来了。不行了，宋兄，你不困吗？困，我当然很困啊。这个宋河是真卷还是假卷？真卷，他在厕所熬夜刷题。你怎么知道？因为我也在。我半夜2点学到凌晨5点，每次我走的时候，他都还在。这不可能！有什么不可能？今晚我还去，2点到5点。不信你来看。我也在厕所熬夜，我是10点半学到1点半。我学的时候，宋河也在。等等，丁阳则是10点半到1点半，宁墨是2点到5点，这就对上了。宋河到底是什么物种？上半夜陪老丁，下半夜陪我，有诈！你看他那气色，像是通宵4天的人吗？你俩快成干尸了，他连个黑眼圈都没有。剧本不对啊，宁墨怎么改上半夜出没了？老丁，1点半睡6点起，重症监护和小米，别把小命熬没了。老宁，我回去了，你也早睡。看见没？我就说他1点就跑，但他2点绝对会回来学数学。我若有半句假话，全家陪你喝小米。什么操作？厕所睡觉比较香。早啊，2位守夜勇士。啊！你是人是鬼？我当然是人。还是那句话，通宵战神，岂是浪得虚名？你每天只睡1小时，你是外星人吗？这不科学。AD2B1 基因突变，25000分之1的概率。Deck 2短睡基因。简单来说，我进化了。撤吧，跟变种人拼不起。哼，你们俩还没考就怂了。什么通宵战神、基因进化，编故事也编个像样点的吧。老张，真的，我亲眼看见他眼珠子都是亮的。我看你俩是熬夜熬出幻觉了。竞赛队名额只有3个，咱们联手，4天后的选拔考必须让他彻底白忙活。一个比一个猛啊，还得猛拼。员工，你要求雨啊！天气预报说今天大晴天。军训在停，全体同学回教室。啊！快跑！他在做数学压轴题，根本不思考的。高考题，不过如此，攻守一行了。以前是你折磨我，现在轮到我来折磨你了。 1小时14分钟，搞定。哎，135分，
这还是简单卷儿，我居然这么垃圾。同学，我看你数学很厉害，能帮我讲道题吗？能，坐。警报！海量怨念值来袭！发财了，这是摇钱树啊！这道题第2问，求单调性。常规做法太麻烦，我教你分离变量法。看好了，这招需要眼力，这里恒成立 ，x 等于2有极大值 ，a 的范围直接秒杀。同学，我要回去上课了，看你没去食堂，给你留点零食。你讲的比老师还好，以后我有不会的还能来问你吗？你是精英2班对吧？没问题，来精英2班找我就行。坏了，我只说了精英2班，没说是高1的。他肯定以为我是高3精英2班的。我说老宋，你到底是几点起的？每天睁眼你都在卷儿。生物青铜90级，数学青铜68级，虽然没到白银，但也够了。这10天刷题刷得我想吐。今天选拔竞赛队准备好没？能有6成胜算吗？10成。这么自信，老宋你别轻敌啊！咱班丁阳泽可是生物皇帝，听说人家把高中生物都学完了，前2天军训还在刷高考真题。高考卷他能考多少分？谁知道啊？能做高考卷就离谱了。咱高一新生看那玩意儿，不跟看天书一样。老宋输给他不丢人。你不会也刚开始做吧？当然不是。吓死我了！我了个，老宋你开挂了吧？开了。怨念值高500。你真能和丁阳泽一战？不过你生物稳了，数学竞赛干脆放弃吧。宁墨和张之类那2个大神都在学大学数学了。我操，老宋你太残暴了！起阵借运，我蛇有宋河一臂之力。你赌宋河赢？别逗了，我赌丁阳泽和张之磊3包辣条。赌就赌，宋河要是拿下1个名额，你们的辣条全是我的。准备考试，数学竞赛选拔，唯一名额，单数排回头坐，拉开间距，错过这次等明年。开始作答。心算，这种难度的题他用心算。这卷子意外的简单啊，全都给老子死！我第9大题了，最后一题。我也最后一题。完成。完成。他居然更早交卷了，不可能这么快，他一定空了很多题。还有交卷的吗？没有就宣布结果了。张芷蕾和宁墨满分150，2人都是128分。如果不是错题和步骤不一样，我都以为是炒的了。如果只有你们俩，还得加赛。好在宋河同学也交卷了，分数高一些，准确来说是高很多。往年精英班这种难度最高也就60多分，今年咱班出了3位学霸，宋河、张之磊、宁墨，你们半只脚已经跨入名校了。宋河，今晚8点学校礼堂竞赛队成立大会，你去参加。谢谢老师。这节课考试选拔生物竞赛队只有1个名额，全力以赴。妈的，为什么只有1个？40道简答100分，范围高中生物竞赛辨识，前沿新闻仪器使用，难度鉴定菜。往年最好的学生也就写10道题，这俩居然都写到20多题了。宋河26题，丁阳泽21题，宋河更快。卡住了，23题写完，后面全是没见过的。超净工作台、分光光度计，这都是什么仪器？还有后面的前沿进展名词，我完了，能答的都答了。上午数学竞赛比快，下午生物竞赛比慢，他还在写，难道我要输了？不对，还有转机。不能空题，绝对不能空题，这就是白刃战，子弹打光了也要上子刀。我不信宋河全都会，他肯定也在乱编。他翻页了，这么快，不行，不能被摔下。冷静，再乱写也是答案。稳住！妈的，宋河不会真要把生物竞赛也拿下了吧？不能吧，2线作战还都赢，这也强的太离谱了。你希望谁赢？我希望宋河赢，要是我们被一个小杂鱼击败，那才丢面子。既然要输，就输给冠军。丁阳泽前20题表现出色，比宋河多拿5分，但后20题，丁阳泽明显在瞎编，而宋河答得非常漂亮。最终成绩，丁阳泽63分，宋河90分。晚上8点学校礼堂，竞赛队成立大会，别迟到。知道老师，班主任上午跟我说过了。班主任上午就跟你说了，你也选入数学竞赛队了？是的。大满贯啊！晚上的座位，数学在左，生物在右，你打算坐哪边？我当然坐生物这边。乖孩子。庄姐，这道题你会吗？老郑他们讨论了半节课都没弄明白。我也不会。你可是咱班数学第1啊！哎，
你前几天在图书馆不是遇到个大神吗？去找他问问。我靠，太漂亮了！3分钟我要这位美女的全部信息。校花庄企业你都不认识，人家不仅是校花，还是顶级白富美。看到西校区那排6位数的生物设备没？全是他家捐的。校花庄企业，他来找谁？谁攻了咱们班的白菜？同学，找人吗？我找宋河。咱班没这人啊！宋河是谁啊？晚上让校花亲自来找。我的女神，不会被一个叫宋河的黄毛给拱了吧？给道上放消息，缉拿宋河。要不把题给我看看？这题我们也还没解出来。谢谢，打扰了。不可能记错，他说就在2班，没必要骗我。难道是高一？庄启言真是贵人啊，这朋友以后得深交。同学你好，高3火箭一班无效，以后就是生物队的战友了，咱们一起干死对面数学队。学姐好，高一精英2班宋河。那啥，为什么要干死数学队？资源有限，资料、经费、名师名额都要抢，咱们2队是不共戴天之仇。干死数学队！数学队比生物爷爷来了！同学，欢迎加入数学队，一起干死生物队这帮大比！说好的数学思维严谨冷静呢？这分明是一帮土匪嘛！干死生物队！请参加竞赛队成立大会的同学抓紧时间落座。数学队在左，生物队在右，速度！数学队应该150人，为什么少了一个？哪班的还没来？老师应该来齐了，我是数学队的。胡闹！你是数学队的，为什么不按位置坐？滚过去！那现在生物队又少一个了，谁没来？老师，生物队也齐了，我是6啊，搁这左右横跳戏弄副校长呢。对不起，老师，我没说清楚，我既是生物队，也是数学队的。你是几班的？叫什么名字？高一精英2班，宋河。宋河，你随便找地方坐。稍后我会找你2科老师开个会。竞赛队只是开始，接下来的选拔极其残酷，数十次大考小考，不合格者一律刷掉。你到底是哪边的？我是生物队的，去数学队适当间谍。间谍？你可真敢说！不是说着玩的。下面介绍奖励机制：学霸排名，排名前列者将获得学校丰厚奖励。卓里奇、飞鹤金戈尔茨、华罗庚加入第一期机灵所，竟然都在奖励名单里。要是能现在吃一把胶囊，把这些书全刷了，该有多爽！大家都知道，京海4中烟禁带手机，违者记过。但是为了方便查资料，学校为竞赛队准备了100部学习机。竞赛队手机的传说吗？使用学习 APP，传说？那手机是我借留下的，学校这3表面不刷机，据说里面藏着学长学姐们留下的神史，看过的人都说震撼。散会。你们班什么情况？2个竞赛选了同一个学生，这是浪费名额。宋河数学天赋极高，这苗子我绝对不放弃。班老师，生物选拔考宋河的分数比全班加起来都高，这就是清北的料，耽误了前程，你负得起责吗？他的数学也是清北的料，数学是主科，刘老师你纷纷主次，可笑。班老师，就你那水平，还想教出数学家，可笑。你们俩闹够了没有？2个竞赛他吃得消吗？本来1个奖稳拿，现在精力分散，万一全军覆没，谁来负责？宋河的生物才是万年难遇，我甚至敢说他天生就是搞生物的，我要定了。够了，在副校长办公室吵架，你们胆子太大了！再吵我把宋河的名额全撤了，撤掉我的学生，你胆子不小。唉，真是清北的料。卷子带了吗？看看班老师就是这么对待学生的试卷的。唉，够了，你们这个月精神文明奖没了，吵吧，继续吵。三位老师，你们到底在干啥呀？这怨念值争得我烫手啊！宋河，你为什么骗我？我去高3和高2的精英2班都找过了，根本没你这个人。大家看我的眼神像看疯子一样，多尴尬啊！那你找高一的精英2班了吗？高一？你什么意思啊？你才高一，你居然能做高考数学卷？我以为你这种人只在电影里有。这个冷向文是谁？4位数打赏，看来麻烦大了。说正事，有题不会？刚才有，现在不用了。高3精英班的同学都说不会，你一个高一的肯定也不行。
给我看看，是有点难，但我有2种解法，看看哪个解法顺眼学哪种。回宿舍了，晚安。你要做生意，随便挑，全是哥们靠你赢回来的。兄弟，你现在有个外号叫书生大帝。中二病发早了吧？兄弟，搞一部那台天灵质保学习机回来，让我这小刀拉屁股也开开眼。好家伙，来了。宋河，你别得意，我们迟早会追上你。高1竞赛生就是炮灰。哼，队内考一过，你会被高2、高3的老生割草一样淘汰。感谢情报，既然是战友，等竞赛教材发了，我借你们看。宋河，有个噩耗，叶副校长发话了，下周6的小考，你2科都必须进前80名，否则排名后的那一科必须退队。凭什么？高2、高3就占了100个名额，高1进前80几乎不可能。知道不可能就给我拼命！我为了保你奖金都没了，要是数学被退了，你就给我滚到垃圾桶旁边坐。机会来了，咱们阻止他学习，咱俩不就能替补了？我全听到了，财富自由的错觉啊！退队？不可能。接下来是硬仗，得备足弹药。当初买个心算胶囊都肉疼，现在心算胶囊当饭吃。恭喜获得脑神经元促生长胶囊购买资格。1万1粒，这不就是硬件升级吗？有钱就要挥霍，直接来2粒。没反应，又穷了。你最好真的有用。宋河，生物老师在办公室等你，他心情好像不太好，你小心点儿。老师，您找我？更喜欢数学，还是更喜欢生物？当然是生物，数学哪能比啊？那好，这周不许碰数学，全力准备下周6的小考。进步了前80，你以后就站着听课。挺乖的，考好了有奖，考砸了实验室的材料你就自己掏钱买吧。掏钱？多少？练满实操也就10000把块钱吧。回去吧。数镜题本300页，小考前你要做到230页，我就在这儿盯着你。哼，生物也不能落下。我太难了，这日子没法过了。奥泰发现本为证，以其无礼于尽，后不学就滚出去！看什么看，好好自习。唉，还是这学着舒服。天王老子来了也管不着。喂，你就是宋河，你和庄启言什么关系？第一，我俩没关系，单纯讲题。第二，即使有关系，关你什么事？我是冷向文，我和庄启言有婚约，家族定下的，双方家长都同意了。你这种普通人最好离他远点儿。双方家长都同意了，问过我了吗？你算老几？不是你爹，惯着你呢。你高中生以分数为尊，有空在这儿找茬儿，不如回去刷题。我是树径队的，连续3年入选。不服考场碰一碰，怎么个碰法？你输了，离他远点。我输了，我退出。你输了，我去生物实验室的材料费你全包。一言为定。300页，30个单元，今天非得全干完不可。怎么可能？明明理解了，为什么题目做不出来？宋河，你果然在这儿。我这里有好几页错题不会。拿来给我看看，刚好试试明示胶囊的效果如何。成败在此一举。来看这道题，辅助线这么画，思路就开了。明白了，科系省略，原来这么简单。这是怎么了？先别说话，我刚突破了个知识点，趁热打铁。等我卡住了再来继续教你。这哪是校花啊，这简直是我的天选工具人。昨晚干嘛去了？熬大夜？听说你夜里在厕所学习，我也去试了。结果12点一过，脑子像生锈了一样，半小时没写出一道题。哪道不会？我看看。这题有3种解法。什么？你看完题了吗？就3种？好听别眨眼。变态，大变态！半小时没头绪，你扫一眼就3种解法，显得我像个小傻子。数学怪，再讲个题。行，这道题的关键在于……哎，这不我也不太明白。别客气，一块儿听。多重返点！如果我对着全班讲，升级速度岂不是要原地起飞？明天周6，图书馆3楼，上午数学，下午生物。想听题的都来，不收钱，带包零食当学费就行。这么简单的证明过程，你也好意思问？你是高一附读了2年才上来的吗？哎，宋哥，我错了，您快点讲讲吧。看好了，本座只讲一遍。定理一，先锁定角平分线，向外做垂线，取端点 B， 再连 OB。接下来利用三角形。爽！这升级速度，冷向文拿什么跟我比？什么？还能调级？我想讲课，生物组的人都到哪儿去了？级别往下掉，这怎么可能？难道真的是知识点错了？宋河，你跑这儿来干嘛？
这一层可没有习题册。吴学姐，我不找题，我怀疑生物竞赛题本有错，来查查文献。怎么可能？那是名师编写，3审3校的。我也学到12单元了，没觉得有问题。级别真高，但我现在的感觉不会错，知识点已经过时了。别钻牛角尖了，快回去背书吧。对了，听说你跟冷向文打赌了，他可是老将，你赢不了的，还是赶紧去求个和吧。还没上战场就投降，可不是我的作风。异类古菌，化能滋养，终于找到了。检测到生物进步，由青铜98级上升到99级，受益与白银段位。16个错误全部抓出来了。老师好，我是高一的宋和，我发现竞赛题本有16处错误，来上报一下。我们反复核对过了，你照着背就行了，哪那么多事儿？题本我做完了，梳理出16处知识点偏差，每处都标了近2年 Nature Cell 上对应的文献出处和页码，麻烦老师们核对一下。这些题我们3审3校过，依据是竞赛大纲和权威教材。你引用的新文献，具体哪篇推翻了这结论？你的严谨值得肯定，但新研究未必形成共识。我们先核对文献，今天下班前给你答复。你先按题本复习。这些研究样本量足，且被反复验证，就结论已更新。竞赛在即，我怕大家记错提示分。我们对知识点的把控有分寸，你先回，有结果通知你。我们会核对，你先回去吧，别在这儿影响我们工作。这里发生了什么事？校长，校长竟然来了，这下好办了。校长发给我们的题本有很多错误，我花了3天查阅上百本权威期刊，全都记在这儿了。这位老师不仅不听，还直接拍桌子让我滚，态度极其恶劣。查老师，你看过这份清单吗？没有，题本是3审3校过的，不可能有错。既然证据确凿，那就去验证。有意见吗？没意见。好，我今天正好有空，亲自去帮你们翻翻文献。感谢校长。宋和，你到底哪来的自信？要是错了，我也保不住你。相信我，老师。万一真的错了，校长会发火的。放心，我就不信高一新生能有这能耐。挨处分的肯定是这次头。惊天大瓜！宋和跟出题组老师干起来了，校长亲自下场主持公道，现在全去图书馆对峙了。宋和这次是不是真要完蛋了？辱骂老师加质疑专家，宋和要是被取消竞赛资格，老丁，你的机会来了啊！哼，宋和这回8成要开除了。早跟你说别跟他玩，这就是个疯子。滚！别在这说风凉话！你居然说脏话！吴笑，你跟他说说题本可能有错吗？这是我们班生物学霸，去年差1分省奖，今年有望冲国奖。我当时还劝过他别惹是生非，他非不听。我已经等不及看他被公开处刑的样子了。其中悟空古菌具备氢氧化的化能自氧代谢潜能，显著区别于其他阿斯加德古菌。第一项验证完毕，宋和是对的，题本错了，继续往下查。爸，校长已经查出一个错了。问我干什么？题是你们出的，你们出题不查最新研究，我这个审核也受连累。你少推卸责任，你压根就没审核过，年年复制粘贴，当我们不知道。行了，现在不是内讧的时候，咱们找找有没有对立结论的期刊，反驳回去。宋和，你家里有人搞科研？没，我爸妈开羊肉馆的。我爷爷以前是炮兵，总让我也造大炮。神奇，学校出过3个双竞赛学生，家里都不是书香门第，你是怎么发现错误的？假期看了点前沿报道，发现和题本对不上。刘律老师帮了我很多，我找文献，他负责审核把关。也就是说，你和刘律老师搭档完成的？是，老师支持我上报。后面还有几本题本，你愿意继续和刘璐老师负责审核吗？这个有校长奖学金，为校服务，义不容辞。等着瞧吧，一会儿开会肯定要公开通报批评宋和。宋和怎么坐那儿了？同学们，今天紧急开会，讲讲竞赛题本的事。编写题本是专家的职责，学生通常只能照着学，没有质疑的能力。重头戏来了，大家准备好嘘声。但是，如果题本本身就出现了错误呢？经过验证，宋和同学提交的纠错报告完全属实。你们都没有想到这一点。校长这话什么意思？想到了，不对啊。那就是高一精英2班的宋和同学，他在学习中敏锐察觉到题本中16处细节错误，并查阅大量期刊予以纠正。
经学校决定，给予宋河特殊奖学金，共计1600元，请宋河上台领奖。这位公子哥看来气得不轻，赌约还在，数学考场上再让他贡献一波。牛掰，你还真成了！等下一本竞赛题发下来，我也要找错误争奖学金，咱俩比比。没机会了，学姐。下一本我负责审核，你会从信息页看到我的名字。什么话别说太满，你审核的就一定没错。等着。我们出了重大教学事故，生物题本第一本就错了16处。出题老师阮倩同学站起来，审核组长查敬业站起来。对不起，你们3位给我一个解释。对不起，校长，我们工作疏忽，立刻整改。对不起管屁用！你对得起学生吗？阮倩扣1个月奖金，同学查敬业扣1年奖金，取消评优，写5000字检讨。查敬业不再担任审核组长，审核组长由刘璐老师暂代。宋河，你给刘老师当助手，赵主任给宋河办一张教师待遇的饭卡，全校特批。老师，你找我？原本想给你办张饭卡，结果让校长抢了先，我还没想好。那就讲钱吧，我不介意再庸俗一点。除了钱呢？汤臣一品。哼，把我卖了也买不起。我刚想到个你绝对喜欢的东西，先保密，等小考结束再给你。老师，你这是折磨我啊！那就折磨折磨你。快讲讲，宋河是不是被开除了？姐，校长是不是把他当成反面典型通报了？别想了，人们不但没出事，还拿了1600块奖金，现在连教师饭卡都给配上了，以后还是审核组长的助手。哎，别吵吵，打死你们也想不到，超级大瓜！别卖关子了，快说！快说，宋河不是反面典型，是正面典型。他纠错了16个生物竞赛错题，校长亲自验证，全中。校长当场给他发了1006现金奖学金，然后还拍桌子骂了出题老师半个钟头。我靠，这剧情跌宕起伏啊！中午还以为送合计了，结果是老师记了。唉，虽然他嘴贱，可真要是走了，我也没啥心情学了。老宁，你写字好看，给校长写封联名信。行，写什么？就写宋河高风亮节，若有差池，高一精英2班发兵讨伐。校长是。明白了。啊，奇怪，怎么全是上上签？丰胸化吉，大吉大利。元光，你别神棍了，要不你给校长下个降头吧？不是，你看，真全是上上签啊！你们班宋河逆天了，名震江湖！啥情况？没有被开除吧？开除？校长号召全体竞赛生向他学习，他纠正了16处错误，奖金1600。现在全校都在传，下周还要他在国旗下演讲。什么演讲？我不信谣不传谣啊！我就说没算错吧，大吉大利。低调低调，中午和校长吃了顿饭，顺便拿了个教师饭卡而已。我靠，教师饭卡，我都想给你磕一个。对了，看你位置，我的炒面，我的猪脚饭，还有我这份臭豆腐。我靠，有点泪目，这也太暖心了。宋河，门口有人找。老庄，你怎么来了？小学姐，我有那么老吗？给你带了尖椒，怕你饿着。感谢老庄学姐，不过我刚跟校长吃过，还是校长请客。哇，有点东西啊，宋河，那你留着当晚饭吧，我走了。普通朋友，解释就是掩饰，难道我说的还不够吗？考试才是硬道理。这次小考3大任务：第一，双科前80保住名额；第二，数学击败冷向文；第三，拿手机奖励。还有2天。数学题本才做了1/5，10分钟才做1页，再这样下去必死无疑。系统，脑神经元素生长胶囊1万1粒，真黑呀！操，比黄金还贵。这吃的哪是饺子，这是在吃房产证啊！怎么没反应？还是被坑了？不对，思路通了。虽然只是一点点，但这脑子确实变灵光了。看来这钱没白花，得赶紧专业念职，早晚把自己吃成智商天花板。你干嘛呀？叫你别睡，老师正点你呢。哎呀，宋河，你真揍我，疼死了！学习不学习挨揍，就不学，你接着揍啊！哎，不痛是吧？我靠，你真下毒手啊！户口嗨了，我错了，这就学习。精通93，还有7点就能上白银了，再快点！出来！啊，是，把数学题本拿着。我之前跟你说的什么？后天上考场了，你才做到90页。这几天是不是一直在学生物？还给生物题本纠错，你好威风！你数学学好了吗？老师您息怒，上考场前我保证把题本做完。学生物不影响数学的，我肯定能进前80。你进个屁！后天上午考试，这题本你不吃不喝也做不完，做不到230页，前80名你想都别想。老师您消消气，我真能做完。我不只要做230页，我还要把300页题本都做完。
你拿什么做完？你以为竞赛题试过家家，一道题不会卡半小时很正常？老师，我有计划，今晚做30页，通宵写80页，明天写剩下的。江种，你现在跟我去办公室，我亲自盯着你，我看你一个晚自习能不能写出30页，就在这儿写，不会的立刻问我。老板，拖着差生来一队衣服岛啊！不是差生，我们班数学尖子宋河，后天就进赛队考试了。这臭小子题本才做到90页，还跟我吹牛说今晚能赶30页，这不是扯淡吗？一个晚自习30页竞赛题，我那普通班的学生周末2天写10页基础题都费劲。高一火箭班的尖子生1节课也就做5页，这时候抱佛脚确实不现实。气死我了！我就在这盯着他，看他能写几页。我看10页顶天了。徐老师太乐观了，那是你的火箭班。这帮老师可算闭嘴了，吵得我都没法秒题了。系统，给我冲！我去开会，晚自习下课前回来，好好做，不会的圈出来。谢谢老师。关老师还没走。嘘，你看他没用草稿纸。这可是竞赛题，他怎么可能不打草稿？宋河，你做题怎么不用草稿纸的吗？老师，我都是心算，别是胡乱编的吧？我考考你，753乘以951是多少？716,103。44的3次方85184除以22的平方176。小数点前是32845822887650710753，小数点后是87034161490683298136。我去，你是个奇才啊！写多少页了？臭小子，别想骗我！老板，你这哪是学生，你这是捡了个计算器回来。班老师，这孩子留在你精英班屈才了。宋河，期末考完来我火箭班，我重点栽培你。干什么？把你的爪子从我爱徒身上拿走！我要去开会，这节课先做试卷，明天我点人上台讲，不会的后面站着。离谱，这什么鬼题目？看来我倒形太浅，上来第一题就不会。一眼不这都超学霸的了。你说为什么要搞得这么难？会不会？哎，你怎么不写？难道你也不会？做完了。做完了？你以前做过这卷子？没有，刚刚新算了一遍。选择题答案是 ACBBC、BDDCA， 填空题是 cos 60度、1084、114514、2.5。大题答案分别是77.5、820695和2600。变态！别闹，我急着做竞赛赛题，明天上考场了。谁的纸条？放肆！宋老师也是你能叫的？本座可是书生大帝，这么简单的题都不会。老张，你什么时候这么拉了？最后3题 DCA， 这笔记，这也太……麻烦多了就是机会啊！正好缺月念纸买名师胶囊，既然这么多同学不会，不如统一讲题，全班学习，知识返点齐不多到爆炸。书生大帝，这也太中二了吧！都是兄弟班级，太客气了。等着，可以了，拿去看看吧，不会的可以来问。8名同学被你教会了部分题目，返还双倍数学知识。14名同学被你教会了部分题目，返还双倍数学知识。300页全部完成，终于突破了！幸亏开了这一波超级加速，不然卡在青铜得卡死我！我天，谁跑那么快？刚谁出去了？闪现吗？是宋河。书生大帝还有短跑天赋，我愿称之为食堂战神。高中题没用了，得找新秘籍。年级主任好。宋河是吧？来找题做。对，主任您是数学老师，也来找资料备课。我是体育老师，想考在职研究生，来找套大学数学的资料学学。这边是大学数学，你要找高中数学，题在前面书架。我就是来找大学数学的，现代和高数我都学完了，想找本概率论与数理统计。高数你学完了，都能看懂吗？课本看懂了，课后习题也做了，不过课本和课后题都很简单吧？我之后还得找题册巩固一下。很简单吧？简单你妹啊！老子看那些题头都快炸了。我看到你在看概率论，你才高一，学到这里了吗？刚开始学，不会的题可以来问我，不知道该做什么习题也可以问我。我是高3火箭一班楚龙。楚龙，那个传说中的年级第一。高一进度这么快，有希望拿国奖。还有这霸气侧漏的秃头。您今年还在竞赛队吗？还在。去年不是拿过国奖了吗？怎么今年还参加？去年是银奖，今年想冲一冲金奖。学校也给我下了任务，让我带带学弟学妹，他们把我当个标尺，谁的水平和我差不多，就说明能摸到国奖了。你加油，学好了随时找我切磋，能打败我你就预定国奖了。
今年新人很多，但我最看好你。最看好我？这种话估计他对每个人都说过。不过，只要我超过大神，我就是新的大神。等级黄金28级。宋河，你能帮我看到题吗？怎么了？我们高3周考最后一道大题，地狱难度。我去问老师，老师说他也要做一会儿，然后我就来找你看看。确实罕见，这种便是。你会吗？我研究研究，过会儿给你答案。你试试看，不会也没关系。又是数列，又是圆锥曲线，居然还符合了正态分布，真是一只奇形怪状的怪兽。别等了，我刚从数学组回来，老师们都说这题太偏太怪，准备删了，有点超纲。宋河已经在看了，应该快了。老师解起来都费劲，你看他还在发呆，肯定是被难住了。解出来了。哎7分之根33，真的假的？我只会这一种方法，有几个步骤得写下来，你带回去给你们班同学看看。谢谢，我就知道你会。带零食没有？中午没吃饭？有，搞定。这题挺牛的，像养出来的古王，一题顶10题。还有20分钟上课，我去借本概率论，我先走了。老师也得多看几遍这个解析，才能给我们讲课吧？啊，有什么奇怪的？他才高1啊，妍妍，你这是盲目崇拜。我哪有？我只是认可学弟的水平。昨天被4节考试占了时间，晚自习又被物理化学老师占课，时间完全不够用。干了一夜才追上冷笑文昨天的进度，白银级每一级都是鸿沟，这把不会真的记了吧？那就是宋河吧？听人说了，他昨天凌晨2点还在厕所学，这也太变态了！他是打算高1就飞升高考吗？你没听说？叶副校长给他下死命令，今年竞赛队考试2科都得进前80，不然就得退。高1进前80，那还挣扎个屁！今年这届高1估计又是炮灰。你看那边，连题本前200页都没刷完。正常的，你我高1时也是这么过来的。不过今年有2个苗子，聂巨人和宫莎莎，听说都在刷考研题了。那边还有一个宋河。哟，竞赛队还有这么帅的学弟？帅有什么用？帅能加分吗？他现在才看概率论，去年这时候我已经在攻高数了。书包和资料全部放到前面，按照大屏幕做次表对号入座，中间空出一个位置。宋河，记得赌约，输了离庄起延远点，记得准备好我的生物实验材料。法卷，该死，还是差1级，白银09，只能拼临场发挥了。25页1000分，这是考试还是体力赛？只有1道题，还是每页1道。这难度从木板直接变成钢板了呀！全都没思路。80分一题，5题就是400分，前面那一堆才600分。要是做不出来，排名肯定垫底。输掉赌约是小事，要是被退队，还好他也卡住了。什么？他会做？距离考试结束还有45分钟，注意安排时间。45分钟，这点时间连1道题都磨不出来，难道真要输了？连心算胶囊都救不了这种知识盲区。最后一题，昨天数学组讨论过，太难了，高考肯定不考，咱们直接划掉不做。有没有同学做出来？老师，我找别人要了一份答案，写得很详细。还真有做出来的，拿来我看看。这不光是解题步骤、入题思路、破题点、易错点、涉及的知识点，全写出来了。这解析水平简直比较参环清楚。可算看懂了，这什么神仙解析？出题的是鬼才，解题的是神仙啊！庄启言，这解析你找谁要的？是火箭班的老师，还是哪位学霸？是一个学弟，高1精英班的宋河。高1？那个拿校长奖学金的宋河？对，他是数学竞赛队的高1新生。这份解析我先拿走复印几份，给其他班老师也看看，让每个班都学学。好的，老师。宋河写的这么认真，肯定也是想让更多人看懂吧？这是饭点儿，哪儿来的？等等，庄启言，拿去吧。肯定是老庄把解析给全班看了，而且还加倍返还。走起，老庄，你真是神级奶妈。好，剩下的我收割。这小子之前在演我，怎么可能突然这么快？各位，我从学生那儿顺了个秘籍，昨天压轴题的解析绝了。让我看看。哇，这切入点打击啊，角度翻得太妙了，一步到位。
对吧？我一看都起鸡皮疙瘩。这个学生是谁？得赶紧挖来当助教了。给西借我复印一份，下节课在我班里投影。给我也印一份，我看下课表。下节课体育，让体育老师病假吧。体育老师病了，这节课讲数学。看投影，这份解析非常详细。别好了，这份解析充满了数学的美感，为师带你们陶醉一下。还有10分钟收卷，做完的可以交。差距太大了，楚龙都交了，我这最后4道题还是一头雾水。算了，死磕没用，报前面的分吧。我靠，啥情况？100名同学被你教会了部分题目，返还双倍数学知识。哪来几百个同学？难道是那张解析流传出去了？这怎么可能？刚才不还是不会吗？停笔，再写视为作弊。各位老师，迅速收卷。可惜时间不够，不过这22页的大题拿下，总分冲个700分应该稳了。数学老师心太黑，最后全是超纲题。下午生物肯定也不做人，数学前50炫了，这把必须靠生物翻盘，不然手机就没了。可算找到你了，我猜你就在图书馆。专程来找我，又有不会的题？不是，老师派我来的，问问你愿不愿意卖题。卖什么题？卖给谁？你上次给我写的那道题目解析，老师说可以帮你卖给题库，像搜题 APP、辅导书那种，版权卖给教育公司，你能拿几10块钱。原来搜题 APP 的题是这么来的，像收菜一样收购题目。对啊，你那倒是补充解析，只能卖30。如果你能编写新题目再加解析，一道题上百起步。随便编题都能卖上百，当然得有新意，不能全是1+1这种。怎么，你想赚钱？赚钱是次要的，关键是赚知识点啊！要是成千上万网友看我的题，我躺着都能升级，搞不好还能混成数学家。想，非常有兴趣。你真想出题，我可以帮你牵线。这富婆什么来头？你这是什么眼神？好，考完试我就详细了解规则，一言为定。对了，今天竞赛队考试是为了那个手机奖励吧？考进前50就有，我尽量搏一搏。你一定要拿到。学校奖励的手机里预装了一款 App， 是我们家做的，和学校签了合作协议。你家跟学校签了合作协议？我不打扰你了，快好好复习，下午一定要杀进前50，加油！原来还有这样的奖励，那我就更不能掉链子了。许霆锋，看名字还以为是男生，带动字还有那位老师，想哪儿去了？考卷。又是这种超级大题，严重超纲，出题人是有虐待倾向吗？开考1节课了，笔都不拿，他是来吃自助餐的吗？难道是混进竞赛队的学渣？不管了，先把这几道变态题搞定。好奇心害死猫，算了，测一下也不亏。黄金19级，黄金段位，这是终极 BOSS 啊！这是他刚才不是在发呆，是在用眼睛做题，现在只是把答案输出出来，这才是真正的高手。交卷。15分钟，这就写完了，这也太丝滑了。这波真的让他装到了，这就是学神的魅力吗？不能飘，我还差得远。估分750，加上上午数学的700，应该稳了。考试结束，全体同学停笔，再答视为作弊。虽然考试结束了，但等待排名的煎熬才刚刚开始。干嘛？困了，你使劲拧我一下，让我清醒清醒。自己没长手啊？干嘛跟他爷爷？自己拧没感觉。今天考试顺利吗？会不会被退队？此时此刻，老师们应该正在紧锣密鼓地改卷。最后一节晚自习，礼堂开考后会宣布排名。你们都考什么题？说一道生物小题来听听，我试试会做吗？为什么不问数学问生物？因为心里很清楚自己是数学笨蛋吗？臭宋河，坏东西，天天嘲讽我。白垩纪前期的巴列姆期到晚期的坎帕期，琥珀化石十分丰富。为什么？目前发现的琥珀化石集中在哪里？琥珀化石所在地层中通常有什么？你莫非乱编一道子虚乌有的题来消遣我？其实你也不知道答案对吧？白垩纪属之时期，大气温室气体高，火山活动改造大气，利于松柏生长形成树枝。化石集中在北半球劳亚大陆和南半球冈瓦纳大陆北部边缘，地层中通常有斯坦，这是送分题。少羞辱人！这哪里是送分题？你还是好好学习吧，下学期我升火箭班，你可能就要在普通班仰望我了。宋河这次到底考得怎么样呀？这次排名决定至关重要，叶良汉那老家伙肯定盯着呢。
小兔崽子，你最好没考砸，考砸了揍扁你。宋河，希望你有认真学生物。叶校长，我来看看今年竞赛生水平怎么样。竞赛生的卷子都在这儿了。全是空白或者乱写，真正能啃下大题的也就寥寥几个。楚龙全部做完，不错。仇灵山只差一道，江星夜、张雨珍、张继老生们火候到了。居然做出了2道，做的还可以。这水平能跟高2的老生匹一匹吗？难道是第2个出？聂俊仁、宫莎莎也都做出来了。今年高1苗子不错，3个楚龙级别的，数学攻得那么猛，生物估计一塌糊涂吧。还是那些老面孔，没有新的黑马。叶校长找到好苗子了。高1有个叫宋河的双竞赛生，数学和生物都把超级大题做出来了。双竞赛生好几年没出了呀，而且还不偏科，2科都很强。宋河是不是那个搞的生物竞赛出题组下不来台的学生？锋芒毕露啊！有才气的人都有脾气嘛。改卷结束了吗？成绩排名出来没有？快了！班老师、刘老师，等下成绩出来，先把宋河的排名调出来看看。好。叶校长，您看过卷子了？宋河答得不错。数学前2道超级大题，他答出来了。叶校长，那宋河的生物卷子做的更多，前2道全做完，后3道也写了几步。出来了。好小子，宋河数学总分712分，总排名第48名。好，宋河生物759分，第40名。双科前50，班主任，这可不得了啊！这宋河了不得呀，高1就冲进前50。没作弊吧？2科都这么高？绝对没作弊，我就在他旁边监考，做题飞快，当时就觉得不一般，没想到这么巧。好了，下节课礼堂宣布成绩，请各位老师去会场帮忙分发试卷和答案。叶校长，宋河不用退队了吧？之前是我想错了，这孩子确实很有潜力，出乎我的意料。暂时让他留在2个竞赛队吧，说不定能成为第2个余安邦。所以你们2个要上心带他。任校长的意思，如果宋河在你们手里成绩不差，下学期升火箭班，你们可以跟着升班。校长竟然关注一个高1新生，还亲自下指示，还要我们跟着升班，这待遇看来宋河潜力很大呀。成绩不差的标准是什么？前10名。前10？让宋河总成绩班级前10吗？不，竞赛队双科排名前10。比如宋河在数学队进入前10，班老师你跟着升班；宋河在生物队进入前10，刘老师你跟着升班。这怎么可能？校长以为竞赛队是强势大白菜吗？前10名可是省奖水平，这些年有高1拿省奖的学生吗？一个也没有啊！校长难道想让宋河高1拿下双份省奖？余安邦第1年也没取得这种成绩啊！校长老糊涂了吧？我刚路过就听到有人说我坏话。校长您听错了，我刚刚说您高屋建瓴，远见卓识，经验老道呢。是啊。宋河这次2科都进前50了吧？稍微努力，进前10指日可待嘛。班老师、刘老师，你们多上心。还有1个月竞赛队大考，把宋河送进前20名，完成任务有奖，完不成领罚。稍微努力，指日可待。疯了吧？前50和前10中间隔着马里亚纳海沟好吗？那是天才和学霸的区别。你们为何一副为难的表情？不相信我的判断？我在教育界工作30载，见证无数学生，宋河能进双科前10，我的判断不会错。任之源怕是真有老年痴呆倾向了，被宋河冲昏了头。居然能把老师搞出心计，我这生物排名到底有多高？这次要砸，平常心，砸一次没关系，以后还会继续考砸的。咱们高1就是来打酱油的，放榜全是100名开外，菜鸡成堆，没必要攀比。听说往届的高1 2-3次大考就淘汰干净了，不战而降，毫无志气。这次的题太简单，做的直犯困。我应该逼近满分。高2、高3有实力的我都问了，发挥都差点意思。不知道高1有没有黑马？什么算黑马？能超过你我首次竞赛队考试记录的，就算黑马。你第1次70名，我第1次90名。如果拿70名做标杆，那肯定没有黑马了。要是以90名当标准，就得看聂俊仁和宫莎莎的发挥。宋河呢？宋河应该在宫莎莎之后吧，可能会100名出头。在高1新生里算是佼佼者。这么确定？宋河如果只考1科，说不定能冲记录。但他同时考2科，
我不认为他有进入前90名的经历。像文哥这波能冲进前50吗？冷哥和宋河那小子还有赌约是吧？怎么样，冷哥，是不是稳赢？这还用问？必须稳赢啊！高3打高1，纯无情调的，让宋河那小屁孩见识一下老江湖的实力。闭嘴吧！你们这帮蠢货，没看见我脸色不对吗？原本以为这是单方面的碾压，结果他在考场上竟然把大题做了出来。飞哥，你怎么不说话？等成绩出来再说。如果他前面的题错的多，我就还能翻盘，祈祷改卷老师对他严一点，对我宽一点。松鼠，这次你还能拿第1吗？不然呢？就没有能挑战你权威地位的吗？还真有。谁？裘广、江良才。裘广万年老二，脑子有点笨；江良才更不可能，小菜狗罢了。他是小菜狗，那我算什么？狗尾巴草吗？那到底谁能挑战你？高2、高3没对手，高1倒是有一个很厉害的学弟，比我当年高1的时候都厉害。不过他要挑战我也是明年后年的事了，那时候我都毕业了。谁呀？别光吃，说话。宋河，你对他评价这么高，你高1的时候可是生物队第60名啊！笑笑，你得小心啊，说不定宋河会把你超了。怎么可能？我考再差也是前40名，宋河一个高1进100强就不错了。要不打个赌，如果宋河进前40怎么办？不赌，我有不祥的预感。但我坚持认为他进步了前40。10包巧克力豆绝对不行。哎，扫兴。今年第1次竞赛队小考阅卷结束，先讲数学，平均分519啊。兄弟，你咋知道？算出来的。每道题得分率成人数乘提分，加总后除以总人数。兄弟，你真幽默。题目材料10几秒，185道题，你要做700多次心算。满分1000分的数学试卷，平均分只有519分。你们是去考场睡觉了，还是少发了一半试卷？还真是519，难以置信，不可能吧？看看3个年级的得分散点图，差距巨大。高3高分段秘籍还有楚龙、仇灵山这样的尖子，高2也有人冲上900，可我们高1赢在底部300，这画面确实惨烈。不过，今年高1出了大神，大家都是9年义务教育，凭啥这俩飘这么高啊？这场景有点像当年的楚龙啊。等等，上面还有一个。半分钟，70多条提示，账户余额暴涨到14000了。多亏那个做散点图的老师，这红点拉仇恨拉得满分，要是能再粗一圈就完美了。等会儿公布生物成绩，还能再赚一笔。冷孝文在哪儿？冷哥你在那儿，不愧是冷哥，考得真好，比我高20多分。678分，第65名，我们终于突破了！也不枉我这几个月拼了命的刷题。50，怎么没有？48，712分，第48名，怎么可能被一个高1的打败了？连楚龙第1次也没这么高。冷哥，和你打赌的那货是不是叫宋河？那个，他的排名好像……我看到了，闭嘴！冷哥你别难过，爪子拿开！真是哪壶不开提哪壶，要不是还在会场，真想揍这枚眼力见的东西一顿。别忘了我们的小赌注啊！几万块钱实验费算个屁，我有的是钱，关键是庄启言。要是让这小子出了风头，我在启言心里的位置可就不保了。他可是我未婚妻，只差34分，就是一道大题的事。还没完，宋河居然进50强了，他怎么做到的？有意思，看来你不幸言中了。他可能早就把高数给学完了。真吓人，他可是双竞赛生啊，长得比你帅，学习比你好。粉他就粉他，没必要踩一捧一吧？陈述事实吗？说他学习比我好，还为时尚早。伤仲永的例子多了去了，毕竟他还有生物要学。至于比我帅这一条，也有待观察。前半句我同意，有待观察。后半句呢？我留秃头是为了节省学习时间，等我考到990分以上，就把头发留长。到时候吴彦祖见了我也得敬畏3分。妈的，这小子凭什么？长得帅不应该去早恋鬼混，成绩一塌糊涂吗？竟然是个劲敌！下面来看生物成绩，生物的均分也只有525分，低分同学给我认真反思。1个月后竞赛队大考，不合格的直接淘汰。高1这帮人都在底下趴着呢，看来我是独孤求败啊，这也太寂寞了。我操，许霆锋那是飞到天上去了，这得有970吧
松鼠学姐恐怖如斯。哎，那个点是无效，无效学姐也就比我高这么一丁点儿。完了，我居然倒数第5！菜狗，我倒数第10，要不拜我为师？高2、高3的老东西太牛逼了，把百强名额垄断了，咱们只有垫底的命。我靠，高1有一个杀进50强的，怎么可能？我操，还真有！哪儿呢？在这儿。凭什么？大家都在垫底，就他冲到前面去了，2科前50。这货简直离谱，给离谱开门，离谱到家了。真的假的？他不是新转来的吗？我怎么感觉自己像是一只被放大镜炙烤的蚂蚁？他们这眼神，感觉想要揍我啊！恐怖，我鸡皮疙瘩都起来了。宋河是不是那个给生物题本纠错的大神？果然强的离谱。奇耻大辱！辛辛苦苦学了2年半，居然只比这个高1臭学弟高10分。下回他就给你抄了，人家学1个月顶你2年半，这叫偷偷进化。放屁！怨念值暴涨啊！看来我确实成了全民公敌。下面颁发本次小考的奖励——学习手机，6.76寸屏幕，护眼钢化膜，由学校高价定制。注意，这是借给你们用的，损坏要赔，退队上交。这气氛怎么跟新品发布会似的？好了，学习手机做了功能限制，只能用内置 APP。下面介绍几个重点功能。第一，知网手机版，学校和京大合作，查阅论文通通免费。漂亮，生物竞赛全靠论文，这下可以痛快白嫖了，省了一大笔钱。第二，校园论坛。今晚我会建立竞赛群，除此之外，还有一个惊喜群聊——网界群。网界群，缘分啊！说过，这传统特牛逼，好玄幻，像什么宝物里残留着宗门强者的一缕残魂。屁的残魂，那是人脉。那些学长学姐现在指不定是科学家。前2个 APP 都是开胃小菜，第3个 APP 才是重磅。著名的庄周科技公司已和我校签订战略合作。庄周公司开发的学习类游戏《题海大陆》已经下载到所有学习手机上。这是一款高自由度的战略游戏，背景是广袤的题海大陆。职业技能任选，挖矿、猎杀野怪、挑战 BOSS。核心玩法就是做题加速，靠做题提高发育速度。但只有一条要求，不要过度沉迷。庄周科技，庄启言学姐也姓庄，果然是豪门千金。不过通宵做题昏倒，这也太离谱了吧！常规 APP 就不赘述了。下面有请数学队和生物队的前50名上台领取学习手机。2部，我还以为只给我发1部呢。学校还是大气，想玩吗？想。不给。今晚简直是捞钱大会，一晚上4万多怨念值，在座的都是我的榜一大哥。会议最后宣布安排：本周末起，竞赛队在礼堂授课；下周安排第1批生物竞赛生去实验室实操；1月后竞赛队大考。散会。跟我来，有好东西给你。心疼死我了，赶紧带你去拿走。老师，这是要给我奖励。快抱走，我还急着下班呢。买的时候爱财心一热，觉得优秀学生得配好电脑，付完款我就清醒了。老师，宿舍禁用电子产品啊，要不给我写个条，别给我没收了。早办好了，报备过了，宽带账号密码晚上发你手机上。谢谢老师，老师思虑周到。丑话说前头，送你电脑是让你查资料听网课的，为师要是知道你乱玩，立马收回。明白。校长下任务了，1个月后的大考，你得进前20。前20，我尽量。不是尽量，是必须，别让我失望。老师放心，生物不进前20，提头来见。下周第1批去生物实验室的，原则上是前25名。你想不想打破一下原则？老师意思是能安排我？我试试托关系让你先去，第1批时间最长，材料最足。你去图书馆突击看一下生物实验的书，尤其是菌类培养。谢谢老师，学生都要热泪盈眶了。真的？真的。哭一个看看。手机上那个题海大陆，你好好玩。我得到消息，今年竞赛队奖励会和游戏绑定。玩游戏给奖励，这是什么骚操作？你玩了就知道。那游戏80%时间在做题，做题快才能升级称霸。
成瘾性极强。我送你的电脑也可以当物理外挂，懂吧？哇塞，哪来的硬货？宿管逮住了是要没收的。老师送的。你吹牛也打个草稿啊？哪位老师会送你这么大一台电脑？好家伙，这电脑都上万吧？不知道，恐怕不便宜。反正1分钱没花，白嫖刘璐老师的，真香。这家伙，除了成绩逆天、长得帅、和校花熟、受领导器重之外，到底还有多少我不知道的秘密？怎么还有？这不才是常用的，刚刚那台备用。哇，2部手机太凶残了！诶，这手机不会是……没错，数学竞赛和生物竞赛的奖励。牛逼！你先忙，等会儿我看看。在这间牢一样的高中宿舍，居然能玩上游戏本，这东西太恐怖了。要是传出去，全楼的人都能变成红眼狼。不行，我得摆正位置，抱紧宋河大腿。他吃肉我喝汤，蹭几分钟也是神仙享受。这群人都迫不及待啊！远光，老兄，群里刷屏了没？刚进，消息还挺热闹的。那就好，今晚咱们宿舍开黑。好有深情，还有竞赛组群的邀请。怎么没找到传说中的网接群？难道是新妻？网络账号是我名字，密码是8个8。电脑打开之后找校园网，一下就登上了。电脑有网了，你要不要看片？好兄弟！左手极力击出大神，右手诅咒击收人头。幸好我是自带系统的天选之子，还有袁大师坐镇。学弟，进题海大陆没？快，后期 BOSS 挂钩竞赛奖励。还有这种好事？这还得选职业。战术大师，求指教。枪手后期装甲洪流，僵尸带死灵大军，法师团战核心，这就是竞赛生的修罗场。蜀2军生3军，4大战队杀得昏天黑地。那高一战队呢？笑话，高一萌新哪有资格拿手机？话说你高几？高一。那你惨了，这游戏全是抱团厮杀，没战队收留，你就是个任人宰割的流浪汉。听哥一句劝，玩枪手当老六，或者玩僵尸去打野。行，那我一个号玩枪手，另一个号玩僵尸。我操！你说啥？你有2部手机，高一新生同修数学生物前50，你特么是外星人派来砸场子的吧？右手别挡道！孩子们给我冲！今晚0点，踏平圣三军！是做题游戏，分明是帮派火拼。资源有限，允许杀人越货。想高速传送，先做题。传送开启。没子弹了。想补弹药，继续做题。矩阵 A 的值等于列数，称为什么？列满之矩阵。弹匣已补充。脑子里的公式就是火力，这也太爽了！太黑暗了，还是杀人越货了。行，这替天行道的任务我接了。维度维 n 的线性空间称为什么 ？n 为线性空间。浅浅慢慢，做戏做全套，跟我来当诱饵。哎，来啦！钓鱼啊！又来鱼了！看我收网！哒哒哇，哒！秒掉！小菜一碟，下一个。浅浅慢慢，回来吧，没人了。笑笑，你看170方向，矿山背面有烟，好大一股烟。是个落单的，居然敢在我眼皮子底下盗挖！你们俩过去，2打1，直接做掉他。放心吧，一条鱼归我们了。我被秒了，我也没了。对面是个叫通宵战神的2级老阴笔，埋伏在矿洞里搞偷袭，200个铜矿石啊，全被他曝光了。2打1被反杀，你们赶紧复活，赶过来！想偷袭我，下辈子吧。武器升级，吃尸体回血，趁你兵要你命。不用驱动，用毅力抗毒，成功则大幅提升血量，失败当场暴毙。那就赌一把。抗毒成功，血量上限由10提升至20。兄弟们，哪里有沙蟹？我要去进货。找水源，顺着水就能找到。
但千万别去，那玩意儿叫高树蝎，全是4、5级怪，围上来瞬间秒杀，不到10级去就是送死。马上就要大混战了，富贵险中求，我不变强就是给别人做嫁衣。你不能拿沙丘窝练手啊，那是坟地。那是沙丘窝，几十只，趁他们睡觉赶紧跑啊！跑什么？我就是来找他们的。你疯了？这不是去送外卖吗？看好了。3杀0吧，1秒2死方场。完了，被追上了！别急，这道题。正确，武器升级。哇！这都能反杀？还没完呢，今晚我要把这片矿区清场。这哪是做题，简直是艺术！风骚走位配合迅猛解题，秀得人天灵盖都在颤抖。别吵，这乱节奏了。3秒1题。太简单了，比加减乘除还简单。才刚热身，继续刷。干掉那个通宵战神，平分铜矿。放心，群欧，我有豪华治疗量。怎么不走了？红色的那个，好像是血条。这可不是玩家，这分明是世界 BOSS！ 快跑，我来断后！想跑？我跑，奶我，快奶我！别杀我们只是路过。什么？把矿挖出来，我要1半，否则全炸成灰。为什么不直接炸死捡装备啊？炸死会掉经验，关键是现在杀了他们，背包里的东西就没了。不如先让他们帮我打工，榨干剩余价值，最后再炸掉，岂不美滋滋？啊！你这也太黑暗了，资本家看了都流泪。你帮我监工，数学玩腻了，该换生物题干一干了。臭僵尸，滚远点儿！这游戏还有职业歧视，僵尸属于反派阵营，后期可组建尸潮大军。同化玩家，屠城。一个好玩正派枪手，一个好玩反派僵尸，左手正义救世主，右手邪恶尸潮，两头下注，把整个服务器玩弄于股掌之间啊！我刚看了后台数据，所有人都在刷题，但速度最快的同学今晚已经狂刷了300多道题。300道，好像是我。既然大家已经上手了，在此宣布一条极重要的通知：想跑，没门！结束。想在矿洞里跟我玩追逐，太小看通宵战神了。马匪任何时候都要剿，太黑暗了。通宵战神，老娘要把你碎尸万段！笑笑，你疯了？出什么事了？老娘辛辛苦苦攒了1晚上的3000个铜矿，全被那个恶霸抢了！这人得心多脏啊，连同学都抢，脸都不要了。这都是你一下一下挖出来的吧？倒也不是啊，我抢其他人的。那你活该啊！我抢别人可以，别人抢我不行。这口气我咽不下。宋河，这学弟人帅实力强，找他帮忙。几亿现金堆出来的金山银山，还有金海大学的战略合作。要是能踩上这条船，不光成绩能飞，资源更能飞。电击拓扑、近视代数、全自动和酸体取仪，这些我都想要。我放的这几张图分别是数学和生物奖励，数学10套神书，生物10个实验室名额。争夺方式：去题海大陆斩杀 BOSS 昆古王，要在 BOSS 抛出的140道大题中存活。昆古王，你个浓眉大眼的，本体竟然是一张试卷。哼，以前是抢着要，现在是要把我5码分尸啊！是，保证苦学生物，扔掉数学，必定拿下数学。
一个要我气，一个要我拼，这不是逼着我双开吗？小孩子才做选择，我全都要。求救！学弟帮帮我！我被一个叫通宵战神的枪手打劫了，那人换的流油把我队全灭了。描述怎么听着像是在说我？学姐别哭，要我怎么帮你？我正在集结大军，明天重兵围剿此寮，你来帮忙，我有重谢。进群。别的卧底九死一生，我这是被八抬大轿请进敌军指挥部啊！4级5级，看来我是遥遥领先呀。你们是？聂俊人。龚莎莎，你是高一数学最强的，我们特来此踢馆。擂台就是这本新书，敢不敢比？笑什么？这期全是几何题，和代数不同。这次是站在同一起跑线的。我计划学生物，没兴趣跟手下败将应战。怕了，赢了我们请你吃1周食堂。那东西我不缺。至尊 VIP？ 那你说赌什么？输了给我当苦力，去网吧打印海量论文，装箱扛回来，直到哪天赢了我为止。好，一言为定。这俩傻孩子，是主动要把自己卖坑里一辈子啊！成交。4小时极限刷题，拼速度，拼正确率。开始。连草稿纸都不用，等着翻车吧。双曲线、切线方程，太简单了，闭眼都能默写。可是手太慢了，脑子早解完了，写步骤竟然要2分钟，必须抽奖搞个手速胶囊，不然这双手迟早脱离大脑。字幕断了，这是实打实的大学集合，真正的厮杀现在才开始。现学现卖。谁学得快，谁就是王。那是宋河，手速快出残影了。我是在做数学，不知道的还以为他在写检讨书呢。离谱，这风姿居然有点像楚龙大神。还有1个小时，翻盘无望，投降吧。我早就想投了，太难受了。谢了，我不缺草稿纸。这是白棋哦，白棋啊，你的呢？我跟他一伙的，他投就是我投。这是我的账号，收好。我要看纸质论文，资料太多，学校打印机不给用。你们翻墙出去印。翻墙？没翻过。那就去学。听说篮球场后边能翻，机灵点儿。别被老师逮住，清单给你们了，赶紧去办。你难道想？嘘，别声张，去吧。既然赢了，就得物尽其用，还能留出时间做生物题，完美。这题他居然做出来了，太快了吧！快，答案上这题是略略，赶紧吵下来。谁去放个哨？偷看大佬题本被发现，那是江湖大忌。看着点门口，我再写2道就完。行，别抖啊！用蓝底。哎呦我去，这题愁死我了，1节课都没憋出来。哪道题？让开，看我分分钟摆平。主任，您刚不是说分分钟摆平吗？来，摆一个看看。啊，谁说的？我一直没说话。别撑了，我也做不出来，翻答案吧。选 C。解析呢？略。昨天我也是这题，20分钟没搞定，差点被这个略字气死。最恶心就是略，其次是略显而易见略。要不变答案的人缺心眼吧？考研太难了，我想去操场跑圈。要不换个不考数学的专业？少说丧气话，有题不会才要学。咱们这么多人，还能被一道题憋死？言之有理，但怎么解？那边有个数学很棒的学生，去问问。谁？楚龙？不行，他数学老师是我老婆，被知道了我得被笑一辈子。不是楚龙，是那个高一新生宋河。是，主任，你脑子瓦特了吧？找个高一新生问考研数学题，竞赛队的也就学个皮毛，这可是进阶。他要是能答上来，我当场把这书架吃掉。别瞧不起人，宋河早就把高数啃烂了。我去问。哪来的怨念值？我就翻个书，惹谁了？啊？怎么围成这样？吵得这么认真，这回返还的不止知识吧？
宋河，帮个小忙，看看这道题。不是。没思路吗？这题感觉没问题啊，不就是选 C 吗？对，就选 C。你会做怎么不早说？我在犹豫要不要说。这么简单的题，我以为有陷阱，结果仔细一看，真就是道简单题而已。你写个步骤。步骤？这种题一眼就看出来了，还要步骤？你写。行。写。猜看，主任肯定碰壁回来了。高一能做考研题，我直播吃翔。宋河说了，题目太简单，他甚至不理解为什么要问。全是对的。天哪！高一新生做出了考研难题，这孩子是妖孽吗？这研我不考了，谁爱考谁考。连学生都会，我们要这老脸往哪搁？这最后一道大题，你们有人会吗？没有。问我干嘛？没张嘴，自己去问。哎呀，主任，我们和宋河不熟啊。吵完没有？磨磨唧唧的。别抢，这是我也要吵。干脆都别吵。你算老几？你说呢？让你们抄半天了，适可而止。全是竞争对手，全教会了我不就亏了？啊？嘿，看来是主任回去分享我的教学了。我来给你送情报来了，我从家里偷拿出来的，照着这个练号是半功倍。哇，谢谢了老庄，这也太像通关秘籍了吧？刚才还有一堆人围着我抄答案呢。吹，接着吹，还有人抄你。骗你干嘛？刚才年级主任都拽着我给他讲题，一道考研题简单的要死，他居然不会。我看他考研宣了，越吹越离谱了。主任那种身份找你问数学题，不信你看他来了，我赌5毛钱，他又有题不会，来找我求教学。我赌他不是来找你的。不会吧？真来找你的？辛苦你，看看这道题。这么简单的题还用问？啊？故意的，这小子绝对是故意嘲讽我。堂年级主任竟然被一个高一新生当众羞辱，镇定，忍住，毕竟有求于人。400冤念值，这是真动怒了。主任您看啊，这题看着吓人，其实是个缝合怪。第一段咱先验证他给的函数是微分方程的通解，直接带入第二段这里，把积分方程化开，牛顿莱布尼茨一套下来，就能把积分项消掉。第3段分离变量，第4段讨论解的结构，搞定。啊，原来如此，条理很清晰。认真教学的样子，好帅。我就不耽误你们了。看来等会儿又可以获得知识返点了。给你留点吃的。对了，你真想卖题？确定。我想出点不一样的数学题和生物题。行，我回去问问爸妈，应该没问题。那我先走了。你们中午不睡觉啊？图书馆安静，适合刷题。哈，才翻到第5页。学姐，比试比试。怎么要挑衅？只是想在速度上拉爆学姐而已。哼，说大话可别后悔。好了，笑笑，干爆他！弟弟，生物这块你赢不了我。好多黄毛。有初中生，看来这儿管得不严。网管，打印多少钱？黑白3毛，彩印1块，加微信发文件。没手机。好学生，行吧，去28、29号机电脑登微信。走吧。为什么要打印我的论文？姐，你叫易春晓？对，就是我。老师交代，你们到底有什么目的？是个叫宋河的同学让我们印的。他说要搜集京海生物学院所有师生的论文，不管有用的没用的，全都要。间谍不可能，我的论文全是灌水垃圾，真有间谍偷这玩意儿，他是要把敌国科技输在阴沟里去。那个宋河还让你们印什么？他还让我们搜集实验室设备的型号和说明书。他说是为了搞科研。搞科研？一个高一新生搜集大学实验室资料搞科研，这也太能吹了。姐，能印吗？印，给钱就印。现在的孩子想法真逆天，恐怕连摘要都读不懂吧？那个不知天高地厚的小子，
下周正好轮到我带他们去实验室参观，到时候得好好奚落他一番。哎呦，疼，真倒霉。宋河还有3页，追上你了。闭嘴！宋河还有2页，宋河还有1页。松鼠，你到底哪头的？再废话，不给你买吃的了。人家帮你侦察敌情吗？你不听，那我说给宋河听。还有半夜就追上学姐喽。区区这点小题，何足为惧？看我分分钟秒杀！追平了啊！爽，做题还能赚怨念值，这波赢麻了。易春晓，这是哪路神仙？难道老夫的威名已经具备远程攻击能力了？嗨，不笑抄你半夜了，快追！松鼠，你到底是哪头的？我好不容易拉开差距，你非要提醒他，这叫鲶鱼效应。放条鲶鱼追你，你才能游得更快。我是大白鲨，这就把它搅碎。想赢老娘，做梦！40页收工。啊，这哪是比赛，简直就是单方面碾压。做得快有什么用？考试又不加分。累死我了。累死我了。作者易春晓。这论文作者就是刚才那个网管，他一看我们要印这玩意儿，吓得奶茶喷了一屏幕。啊！被500点怨念值破案了。那网管还说你们高中生根本看不懂大学论文，纯属浪费纸张。确实，我也觉得是浪费。看不懂？这种注水的本科论文，连明显的数据错误都有，有什么看不懂的？真的假的？你个高中生能看出大学论文的错误？装，继续装！这可是公开发表的论文，当审核老师不存在吗？本科生论文确实有点水，老师审核只看格式，有点小错误正常。你不会说的是有错别字吧？不是数据错误。数据造假？这要是真的，导师都要跟着倒霉，这可是学术界的大忌。你说说哪里错了，我来判断一下。我怕说了你们听不懂。我可是生物竞赛冠军。行吧，给你讲讲，或许能懂。也许只有松鼠学姐能听懂，你们几个就别凑什么热闹了。少废话，我生物分比你高，今天我就要当众拆穿你装的大尾巴狼。怨念值收割的真爽。你们看看这组数据，上百个培养皿的随机菌群，首位数字，看出什么猫腻没？还没看出来，首位是1的占比只有5%，是8的却高达20%。这分布图画出来比心电图还诡异。本幅特定律听说过没？真实的生活数据，一开头是1的占30.1%，往后递减到9只剩4.6%，这就是铁一般的数学规律。可这论文里的数据完全违背了自然法则。本幅特定律只是概率，这样本量不够大，万一是巧合呢？果然是不见棺材不落泪。别急，数学只是预警，接下来咱们用生物学来说话。Luria Delbrook 实验，老许你应该懂吧？原来如此，我明白了。简单来说，这实验就是判断细菌突变是受环境影响，还是细菌自身的突变。如果是环境影响，那分布就像这样，2项分布；可要是细菌自己在变，那就是长尾分布。就这么回事。但这篇论文数据误差大的离谱，完全对不上号。要么是编数据编得不专业，要么就是实验室被污染了。总之，这论文要是没错误，我当场把它吃下去。宋河说的是对的，真是火眼金睛，实锤了！这臭弟弟不仅手速快，脑子也这么恐怖，难道下次考试真要被他踩在脚下？这篇生物论文拿给我干嘛？明天去印论文时，顺便把这个还给那个易春晓，告诉他有错误，现在改还来得及。等以后抽查出学术不端，可就麻烦了。什么？明天还要去印？那当然，今天这一箱只是开胃菜，明天大概还有7、8箱吧。既然是苦力，不苦怎么行？很好，地方够大，还能堆更多。往常都要上完晚自习才回，今天破天荒溜回来，必须趁元光回来之前搞定那件大事，绝不能让人看见。洗手转运，这波必须欧皇附体。67000点，这段时间心算胶囊当糖吃，还能存下这么多，看来那帮学霸没少破防。
系统10连抽，1、2、3，全是心算胶囊，哎，凑合用吧。恭喜获得记忆胶囊购买资格，已放入系统商城。1万1点，抢钱啊！长期见脑，还能过目不忘。哎，行吧，算你有良心，再来10连。恭喜获得领悟胶囊购买资格。2万，这价格看着都肉疼。我就算天天把同学当沙袋打，也凑不够这怨念值啊！什么？起点讲座还有20分钟，得赶紧过去。哎呀，说是要挑战你，白天的比拼他不服。挑战我？现在我只带了课堂笔记，没带题本啊。做题速度我拼不过你，我认了。今晚比思维能力。刘璐老师的讲座重头戏就是开发思维。等下肯定有提问环节，你给我打起精神。都带笔记了没？带了。杨荣武的《生物化学原理》很棒的一本书，想不想要？我只有1本，送给表现最好的同学。停。这种狂热氛围，我喜欢。我的讲座不讲死知识，只启发思维。生物化学不分家，想掌握生物必须懂化学。下面看大屏幕，一个简单的案例，谁联想的最快最准，输就是谁的。假设你是科学家，看到这个现象，你能敏锐地察觉到什么？全血中肯定有一种物质在抑制氧气结合。漂亮，那种物质叫 BPG， 无效加分。看到了吗，弟弟？1比0。举一反三，这不就是领悟胶囊的对口业务吗？来，有效好猛，2万值了。宋河，你说说吧。老师，我想起一个词叫暴困，吃撑了犯困是因为血氧集中在胃肠道，脑部缺氧。BPG 既然影响氧亲和力，我猜测它可能和糖代谢有关。很好 ，BPG 是糖消解的中间产物，请坐。老师，等等，我还有联想。你说。高海拔缺氧，血红蛋白氧结合率下降，这个时候人体 BPG 浓度会增加，降低亲和力，逼迫血红蛋白释放更多氧气给身体。没错，非常好。还有胎儿发育，胎儿血液与母体连通，体内 BPG 浓度应该和母亲不同，以确保从母体抢夺氧气。思路正确，虽然实际上是胎儿血红蛋白结构不同导致对 BPG 亲和力低，但本质一样。再给你1分，还有吗？调节 BPG 浓度治疗呼吸道疾病，缓解缺氧。暂时就这些。很棒，连拿4分，屈指可数。场上比分4比1，局势逆转。闭嘴，别报分了。最后一个问题，如果在实验室发现这种现象，下一步做什么？继续联想。宋河，这次几条？这次太多了，先说8条吧。第3、第8条。哦，对，老师，刚刚说话的时候我又想到5条。这也太夸张了吧！这货脑子是不是变异了？讲座结束，宋河同学豪取78分，碾压性胜利，上来领奖。想法多又准，是搞科研的料。学生秀木，都是老师教的好。晚上回去好好练级。捆骨王必须打进前10，下周才能进实验室。老师，有个事我不明白，叶校长说捆骨王会抛出140道题，不管我级别高低，题量都固定。那打怪时间岂不是只看做题速度？我辛苦练级干嘛？你以为 BOSS 战排名是看谁杀得快？不是吗？捆骨王是不死 BOSS， 杀不掉的。排名看的是伤势。伤势？你得尽可能砍掉他更多血。每做对1道题，出1次招。你的级别越高，单次攻击力就越高。也就是说，同样做对1道题，100级的伤害比1级的高得多。对，想要前10名，既要靠平时练级堆高攻击力，又要靠考场发挥保证正确率。懂了，这就是逼着我们拼命刷题的原因吧？明白就好，回去熬熬练级吧。这么大动静，这是什么？美女送我的情书，非礼勿视。情书能砸出这么一声，你骗谁呢？情书这么厚，这爱德是有多深沉？哦，几百页的情书，暗恋你的是个小说家？怎么可能一封情书几百页？这是几百封情书的核定本，还是期刊？下周还有新的。哼，我这该死的魅力，从校门口排到凯旋门。行，你帅你有理。居然是官方攻略、地图、野怪宝藏，这含
含金量无敌了，太多了，乱成浆糊，翻页就忘。照这个速度，2星期也背不完，只能开挂了。燃起来了，爽！这就是过目不忘。你找人呢？宋兄，你在干嘛？看论文。别打扰我，赶时间。急急如律令，别是中邪了呀！宁兄，昨晚宋河没来，今晚又不来，什么情况？难道学累了，在休息吗？看来他的动力也不是永动机。趁他松懈，正是我们奋起直追的好机会。要不去他宿舍看看？走，悄悄推门，如果睡了，咱们就撤。锁啊！居然锁门有诈，他肯定躲在里面偷偷内卷。不可能，宋河那性格只会当面嚣张地卷，然后嘲讽我们。锁门难道在玩？过满了，外面的客官请回吧。是我，老丁，还有老宁，我们来找宋河。宋河2天没来厕所，我们甚至挂念，怕他身体抱恙，特来探望。看一眼就走。老宁，你是懂绿茶的。宋河说了，他身体贝尔棒能活200岁。我是自己人，可以进来觐见，但有一条，无论看到什么，严禁外传，一旦泄密，校园暴力。我们口风很紧，不会说，这就对了。进来。高中宿舍，电脑。我哪儿弄来的？这么硬的关系？我是讲给宋河的，合法合规，切记保密，否则性命不保。这是学习，2、3秒1页。他在干嘛？做法吗？老宋，你在干嘛？学习。你看我，快1个小时了，他就这副德行。大学论文，老宋在看大学生物论文。这不是大4毕业生才写的吗？他一个高中生，步子迈这么大，他在干嘛？选导师吗？爽，时间刚刚好，一箱搞定。老宋，你这半天在干嘛？学习呀，看不出来吗？学习，一直噼里啪啦翻页叫学习，那么多字你看清了吗？我在学京海大学的生物论文，下周我大概率要去他们实验室，得先看看他们能做什么方向的成果。你到底在干啥？别扯淡！我真在学习，大部分论文都很水，2、3秒足够背完1页了。背？对，这一箱全背完了。状态好的时候，我过目不忘，照相机记忆。啊！我们问你正经话，你别开玩笑。这么晦涩的东西，1小时读半项都是神人，你全背完了？不信，随便抓一份问问吗？有问必答。怎么提问？随便，你可以读1、2句，我背后面的内容，文章名和页码也可以。生物来源是青霉素放线菌，作用对象是抗菌药、抗肿瘤药、抗病毒药、除草剂、酶抑制剂、免疫调节剂。作用机制是抑制细胞壁合成药、影响细胞膜功能药、干扰蛋白质合成药。够不够？怎么可能？完全吻合。出招吧。听好，微生物法烟气脱硫具有投资少、运行成本低、能耗少、可有效减少环境污染等优点。固定化微生物技术以其独特的优势。下面是介绍2种微生物净化低浓度2氧化硫的方法，一种是悬浮微生物法，一种是固定化微生物法。你往后翻，后面有一页数据表格，我还能把数据给你背出来，要听吗？背！我不信你连这种细节都能背出来，直接背最后一列百分比。22.88、24.53、21.19。停！你背错了！哎呦，这家伙，差一点就被你吓到了。我没背错，只不过没正着背，我是倒着背的。这也是人吗？宋兄，你是真的牛欢喜，你的才华泄露出去，只会有2种下场：第一种被抓去切片研究，第2种被国家重点保护。想多了，区区过目不忘而已，在真正的天才堆里，我还排不上号。如听人言否？这还叫区区？老丁、老宁，你们来找我有事？没事了，我们先走。哎，你同时操作2个手机，顾得过来？要不要我帮你？你帮不了，这游戏得做题。
题我不行，生物题可以相信我。我最近奋发学习，突飞猛进。给你机会表现。没事了，你忙。入甚骚，无不及也。毒气全吸进去了，现在比拼的就是水速和脑子力。下一题，力量在场。晋级了，接着刷。孝文哥，咱们到底要去哪儿？去一处绝佳的修炼水潭，全校除了我，没人知道。真的不会有其他玩家来打我吧？绝对没有。孝文哥，不是说此地没别人知道吗？闭嘴！哎，大哥，好像他在挂机练级，要不要打？级别这么高，是几级？但万一是在钓鱼呢？你上，你级别低，更需要机会。大哥对我这么好，少啰嗦，快去！大哥，打不动啊，跟刮痧一样。一连打，距离越近，攻击力越高。松兄，有野怪打你！还有野怪，马上来！又来一个，级别高了。不是野怪，是俩玩家。小文哥，大掉一半血了。最后一击我来打，升到10级我就能横着走了，最多1星期我就能呼风唤雨称王称霸。居然是冷向文，副科借手机玩游戏，冤家路窄啊！他相遇故知，这不得打招呼？师毒掌！我操！万毒王，手下留情！你们跑不掉，小我就是爸爸！我操！万毒王，你没有下线，他想把我们关起来生小僵尸。生小僵尸，我们会修为紧实，跌回1级。光劳成型前快冲出去，撞一下会出题，只要先做完10道题就能挣脱。再来，别怂！我操！我才做到第2题。逆子不认碟了。好了，2位乖乖生小僵尸不可能。他们全对的。3分钟到，恭喜2位荣升奶爸。万毒王，等我发育起来，把你碎尸万段！我靠，僵尸还有这种玩法？老宋，你行事风格挺反派啊。这叫养神。高级僵尸用腐蚀牢困住低级的，吸取修为孵化小僵尸，等小僵尸养大了再困住，无限繁殖。哎，感谢这俩孝子，等我养出几千只高级僵尸，就可以攻陷人间城池，打造僵尸地狱了。几千只，那得多久啊？也快，我可以拔苗助长。题目质量不错。全体成员找到通宵战神的位置了。这混账躲在沙海大漠最深处挖矿，坐标44060183，大家速速集合！今晚必须把通宵战神干死3次以上，方解我心头之恨。啊，昨天还是空群，今天就31个人了。无效这巨兵能力，简直能裂土封王了。坏了，全民公敌。能去的扣1，报等级，我要估算联军实力。冷笑文，你怎么不来？别提了，被一个叫万毒王的15级僵尸清零了。他逼我生了一堆小僵尸，最后还指挥我的灾把我咬死。此人手段冷血阴毒，简直不是人！我现在心态崩了，等我发育一会儿再去帮你们。好，干死通宵战神，掉头就去干万毒王。太邪恶了，还有没有王法？咱们要替天行道，把这俩祸害一网打尽，弘扬江湖正气。干得漂亮！干他们！胜利联盟，算我一个！扑空了，鼠辈做风，分散搜索，找到别动，帮我标位哦。结，可惜没用，我也在群里。万毒王和小僵尸配合修炼，简直是永动机。等我神功大成，给群友们一个大大的惊喜。马拉家的药厂刚盈利，怎么就要撤？市场不好，对家都撤了。那地方榨不出油水了，下一步马德里仓库也撤，直接退出。魔法得意的地盘要保住。还有，新药研发太慢，对家若是先搞出来，咱们8个亿就打水漂了。回头找京海大学校长借点生物系的人才，严格把关。明白，父亲。好嘞，爹，人在阵地在。停。团圆饭不是开会。好，不聊工作。妍妍，最近学习怎么样？月考年级名自升了30名，数学满分，生物涨了10分。这么快？有个大神同学叫我，
数学大题我原本死活不会，他一点拨我就通了。他叫宋和，双竞赛队的。男生？以什么以？单纯同学关系。哦，单纯同学。对了妈，宋和想卖题，我答应帮他问问。咱家题库不是正好缺高质量题目吗？卖题？宋和是高一新生，怎么能给高中题库卖题？啊，宋和才刚上高一，那孩子有点数学天赋，虽然高一，但是能叫咱闺女高3的数学题。即便这样，高一卖题也太荒唐了。难道让高2、高3的老生去做高一学弟出的题吗？哪有这种事情？冷静啊，妹妹，不能被爱情冲昏头脑。闭嘴！此事确实不妥。宋和若是高3竞赛生，出点题脉可以考虑。可他才高一，没有这个先例。爹，上次竞赛队考试，宋和2科都进了前50，很多高3竞赛生都考不过他。爸妈，我都和他说了能卖题，你们要是拒绝，我很没面子的，求求你们了。有个办法，既能让你有面子，也能确保他没资格卖题。前几天叶校长传了一份题库过来，导入了捆骨王 BOSS 的程序。你去给宋和说，他必须打进前10名，证明实力才能卖题。前40行吗？竞赛队前40的学生就很强了。前10没得商量。前10就前10，他这次目标就是前10，我相信他能杀进去。到时候你们不要出2反2。绝不食言。好，我上楼睡觉去了。妍妍是不是早恋？最近语气崇拜的像粉丝一样。我也怀疑，就算没早恋，至少很有好感。这怎么办？潜移默化影响一下吧。比如这次卖题的事，咱们先阻止下，让2人的接触少一点。万一宋和真走狗屎运，考进了前10呢？怎么可能？高一娃娃罢了。你要是担心，现在看看后台数据，宋和的账号级别估计垫底。翻车了，爹！什么情况？你看，宋和有2账号，一个20级的枪手全服第8，一个25级的僵尸全服第3。从后台数据看，他是2个号一起练，平均每道选择题不超过3秒，正确率95以上。3秒1道题，而且还是双练。对，坏了，这小子真有进前10的可能。不能让他进前10啊！拿到资格，2人关系会更亲密。哼，既然宋和这么能打，那就给他上点强度吧。捆骨王有个隐藏 BOSS 状态，1/1000触发率，咱们让宋和运气好一点。正常状态抛出140道题，隐藏状态是280道。如果宋和遇上隐藏状态，题目加倍，只要出现失误就会被当场秒杀，挂了就没有成绩。万一他活到最后呢？题目加倍，分数也会加倍，他会直接变成第1名。怎么可能？连续280道难题，神仙也得跪。宋和区高一怎么可能不跪？好，那咱们就祝福宋和同学运气爆棚。我看到通宵战神了，坐标37382611，大家快去灭了。全军出击，别让那王八蛋跑了！必须捉拿此僚，五马分尸，捣成肉泥，挫骨扬灰，永世不得超生。杜来同学，我和你什么仇什么怨？尸体处理方式安排的这么循序渐进，你是魔鬼吗？杜来，记下了。宋和，你搞错坐标了，我们全是白跑一趟。明明一起练的，万毒王升级却快这么多，难道是因为反派黑化强1倍，洗白弱3分？同学们，咱们这样搞下去不行啊！折腾大半夜，敌人没找到，自身修为落后好几级。言之有理。大家稍安勿躁，我知道一处修炼宝地在山谷深处，仅我一人知道，我将位置共享，大家同去。安全，下来。这地方绝了，这下能安心修炼了。通宵战神肯定还在外面东躲西藏呢。此地断无外人知晓，大家就在附近练级，要不要安排哨兵？不必，谁能找得到这儿？对面的那家伙，通宵战神。那是谁？他怎么找到这儿的？这就是28级的伤害法！你聚在一起，别慌！榴弹炮是大招，做一道大题才能换一发炮弹。我们用5分钟时间冲上去干掉他。 5分钟你妹啊！他又撞上了！正确，你这不科学啊！目标切换3号队，下一步。跑，快跑！能跑一个是一个。来到尽头天作案，
将士决定我为封。都在啊。今天有需要印的论文吗？有的话赶紧，早印完我想回宿舍烫会儿。睡觉别想了，今天量很大，印完装箱，聂巨人辛苦一下，送我宿舍去。他让班第一给他送东西，这两位怎么像被使唤的？照这个印，至少印6份硕士论文，3年内相关论文全印。还得翻译至少5篇外文文献，这得7、8箱吧？不行啊，我俩钱都充饭卡了，昨天那一箱就花的差不多了。对，我们付不起打印费，你得报销。我请。不必，打印费你俩去找冷香文要，我给你们写个条子。啊，你写条子？拿着，给他看完就行，现金让他交给你。你们知道去哪儿找冷香文吗？知道是知道，可他真会给钱吗？你是看不起冷公子的财力吗？他随手掏出来的零钱都够印1卡车论文，去吧。传闻说他和冷公子关系不和，这纸条能当支票用，我怎么觉得炫呢？哎，传的有鼻子有眼的，怎么他还能写条子找冷香文要钱？我也觉得不靠谱。刚才问他，他也不正面回答，还跟我开玩笑。哎，没别的办法了，去试试吧。万一冷香文不给钱，咱们还得跑一趟。这是要在冷公子那儿碰了壁，多丢人啊！谁说不是呢？冷香文是富，但他又不是傻子。我们没别的事，单纯是想跟你学习。对，昨晚我和老丁商量了，以后中午不睡觉了，来这儿抱你大腿。有不会的题，还麻烦宋兄指点一二。欢迎欢迎，共同进步。宋兄，我有件事找你，你听说过万毒王吗？咋都知道了呀？听说过，是个很坏很坏的人，简直十恶不赦。你认识万毒王？没见过，听别人说的。又是僵尸又是屠戮同学，一听这名字就不是好人。正人君子谁叫万毒王啊？言之有理。今早城主已经张榜通缉了，万毒王成了气候，如果不遏制，游戏结局就是尸潮末世，必须清剿他。你什么职业？枪手。那就好。我现在怀疑万毒王是前20名的竞赛生，你是双竞赛生，我想麻烦你帮我盯着生物队那边，看看有没有万毒王的线索。让我查我自己？包在我身上。生物队我有熟人，有消息第一时间告诉你。这是群号秘密部队，专门清剿僵尸，群里都是排名25到50的同学，这一波人比较干净。万毒王肯定在前25，我没敢拉他们，怕引狼入室。行，我知道怎么做了。那我不打扰二位了。数学群、生物群我都有了，还是官方认证的好人，这双面间谍当的爽歪歪。有事找我。关于卖题的事，好消息是可以卖，坏消息是有条件。神了！你怎么知道？我爸妈不信你的实力，非要求你在这次捆骨王 BOSS 战里打进前10名。我求过了，没用。这不算坏消息，我本来就计划打进前10。但是你真能进吗？那是全校的高手啊。可以的。这也太草率了。冷香文看了怕不是要笑死。哥们儿找谁？我找向文哥，他在吗？你找他要钱？哥们儿，你被耍了吧？他自己花钱大手大脚，可从不给别人钱。咱俩不熟，凭什么找我要钱？是宋河让我来的。他怎么说的？他说让我把这个给你。进来吧。这些够吗？给太多了。宋河让你们印什么？大学的生物论文，他划范围，我们去打印。要印多少？昨天1大箱，今天他说要7、8箱。我知道他要干什么了，他丫的还真敢想。我没猜错的话，他还会让你们印，多给你点备用，省得你来回跑，剩下的钱当你辛苦费。谢谢冷哥。你们俩不是死对头吗？你怎么还给他钱？2个原因：第一，上次赌约输了，愿赌服输；第二，他可能想要搞科研。搞科研？他一个高1的。他要进的生物实验室有庄家的投资，他要是搞出名堂，将来保送大学，就会去庄家的药企工作。等我和庄启言结婚，宋河就是我未来的下属。我现在是在投资他。这谋划也太远了吧？可他高1能搞个屁的科研，刷试管都费劲儿。哼，你说的对，但宋河不是一般人，我总觉得他或许真能折腾出点东西。至于过节，下次考试我会彻底击败他，看他还怎么狂。那宋河这个混蛋，让聂巨人去当炮灰。莎莎，
我见到冷香文了。难道他真给你钱了？给了，足足1000。哦，我靠，给这么多，是要打印整个图书馆吗？冷公子说，剩下的钱是咱俩的辛苦费。哇，真的？你看这手感，也不像是假的。宋河面子这么大，一张破纸条换1000块，关系一般还乖乖给钱。算了，不管了，还有正事要办。听说了吗？出了个叫通宵战神的恶霸。听说了，昨晚在剑钢谷，他一个人屠了20多个玩家，太残酷了吧！一串20多，什么怪兽啊？换号打夜战，我还以为没人认出来，结果名声倒是先传开了。妈的，别提了，我就在里面，一炮就给我干没了，气得我凌晨3点没睡着。还有一个万毒王也是个大威胁，通宵战神再坏也是人，万毒王可是僵尸，等他发育起来，咱们集体完蛋。不必多虑，楚龙和许霆方今早都表态了，对他们要联手镇杀万毒王，稳了。2个账号都红了，虽然是负面新闻，但黑红也是红啊。哎，真是麻烦。拓扑，这概念太抽象了。拓扑对高一太难了，你自己学不懂的。狄老师，别紧张，我只是路过。老师，拓扑很难吗？如果几何是清晰的照片，那拓扑就是梵高的星空。根据往年经验，绝大部分竞赛生都会卡在拓扑上，甚至包括楚龙和仇灵山这样的尖子生。连他们也……楚龙卡了大概1个星期才入门，仇灵山更是足足用了1个月。要是我也被卡住，这周昆古文的 BOSS 战就赶不上了。今晚礼堂有我主讲的讲座，专门带你们了解拓扑。你认真听完，2周后就能出窥门禁。不行啊，老师，我有点急。急？我要抢昆古王奖励，这周就要打。有斗志是好的，但不切实际。你想和高2、高3的老生挣钱时，完全不现实。学习要戒骄戒躁，得一年年稳扎稳打。一年年？啊！黄花菜都凉了，那是普通人的速度，可我是书生大帝，我要屹立正道。系统启动，只能用杀手锏了。2万元年一颗的领悟胶囊。现在的孩子都这么急。当年的楚龙和仇灵善也是这样，拼命3郎似的。可拓扑这东西，多少人到毕业都没摸到门。来了，大脑像沸腾的火山。原来如此，球体和正方体在拓扑里是一样的，这就是规格。球体是0，甜甜圈是1，貌似也没那么难。学不会开始画画了吗？老师，拓扑和几何之间是不是有什么工具能联系起来？他已经抵达这种程度了，才1个半小时。为什么会这么说？拓扑和几何可是2个不同的科目。老师，我感觉这种划分只是表面。我用生物来比喻吧，几何是研究一匹斑马的花纹，而拓扑是总结一群斑马的花纹规律。我相信2者之间有某种连接，只要找到一个合适的工具就能连起来。这是什么可怕的直觉？短短1个多小时，竟然敏锐地察觉到了这一层。老师，我说的不对吗？连接拓扑和几何的工具，你想到了吗？有点感觉，可还是卡着想不出来。拓扑果然很难。你管这叫难？别人想通这一层要好几个月。别着急，试试能不能自己参悟，不要借助参考书。我明白。你俩又来了，还打印论文？耶！今天要印的更多。姐，我同学说你论文数据有错误。啊？你说什么？我同学说你数据有错。你们那同学就是昨天说的宋河吧？他不是个江湖骗子，高中生给大学生挑毛病，这也太搞笑了。他把错误原因写下来了，姐，你不妨看看。Luria Delbrook 实验，这字迹，这分析。姐，论文是有问题吗？你们太天真了，本科论文都有老师把关，怎么可能有错？行吧。见鬼！有些分析思路我竟然看不懂，我一个大学生居然看不懂高中生写的东西。老师，有人说我论文数据有错，您帮我看看。啊！老师问是哪位老师？完了，这说明宋河的分析专业程度堪比大学老师啊！
老师，数据真的有错吗？暂时不确定，但这位老师很厉害，他是靠数学直觉判断出数据异常，再用生物知识分析，这种数学功底我是没有的，此事很重要。喂，昌老师。怎么不回消息？我想找替你交错的老师交流一下，是哪位？我其实不是老师。不是老师？是你同学？本校的研究生吗？也不是研究生。本科生，眼力如此毒辣，是个人才啊！到底是谁？是高中生，金海四中的一个高中生。高中生，你别戏弄为师，这是高中生给你挑的错。叫宋河。吹小，咱俩可是一根绳上的蚂蚱。我现在问你，数据是编的还是做的？绝对是做的，我花了2个月，但是什么？我怀疑有杂菌污染，当时快截止了就没重做。我明白了，此事我会向院长反映，你等通知。金海四中的宋河同学是吧？有他联系方式吗？没有，高中生没手机。好，没关系，咱们学校和金海四中很熟。随堂考试。哎，你怎么不做？这种卷子我做烂了，一道能打的题都没有。班主任看到会发火的。他不会，他爱我。不错。不错，这就完了。公然拒考都不骂。这样的就差一点能找到连接拓扑和几何的桥梁。咦，你还有艺术天赋，有眼光。毕加索见了我这画都得羞愤投湖。如此识货，送你。不收垃圾，我讽刺你画的难看，听不懂。不识抬举，假以时日，我成了学术泰斗，这幅筹画将无比值钱。你往苏富比拍卖行一送，就说是宋河真迹，拍卖圈的老饕们一晚上都睡不着觉。要是吹牛逼入行，你早被诛九族了。不要拉倒，你错过1个亿。我没说不要，你签个名啊，不然这一堆懒涂鸦，谁知道是你的真迹？行吧。好了，这下才像样嘛。我胡吹2句，这傻同桌还当真了。有一个办法能突破瓶颈，抓几个同学讲题，用名师胶囊，翻点直接翻倍。但是不行，初入拓扑，根基必须牢。我要培养的是全新的思维。宋河，你不吃饭吗？哎呀，忘了打饭。吃我的吧，我再去打一份。谢了，兄弟，刷我的。你进化到皮骨了？坐在这儿愣学，靠吸食空气里的香味而饱腹。着急啊！晚上有拓扑讲座，我还差一个关键点没想通。你什么时候开始学的拓扑？今天中午。中午才学，晚上就想打通？老宋，你饿傻了吧？时间紧迫啊，我就差一点点。我暑假预习了1个月，还是一头雾水。宋河，你根本不知道你面对的是怎样的一头数学怪兽。拓扑是反直觉的。竞赛队的拓扑题，顶多算直学后的小野怪。题主老师让我好好想想，我怕他讲座上提问我，答不出来有损威名。读书人最重名节。名节个屁呀！你清醒点儿，你不可能半天学懂拓扑的，1个星期能看懂皮毛就不错了。我想给他一拳。卡给你。贼聊什么呢？老张说我学不懂拓扑，晚上讲座前想不通关键点，会被老师提问到丢脸。老张，你小看他了，宋河可是数学天骄，不能按常理推断。哼，他今天中午才刚开始学。我操，老宋你疯了！我还以为你有基础，结果你才刚学。拓扑这么难，我学了2个多月才懂点皮毛哎。通知：今晚8点，学校礼堂，李图老师举办拓扑入门讲座，高一数学竞赛生务必准时到场。去听听。这就是强者的聚会吗？学习氛围太浓了。看吧，宋河在咱们班称王称霸，到了这儿也得乖乖做路人了。哥，题本借我抄抄，大神救我，求大神赐予秘籍。河神，我朋友不信你的题本是标准答案，我吵回去打他脸。别来沾边。林老师来了，快回座位。为啥他们只堵着你一个人抄？今天大神都没来。我不过是挨子里拔将军，普普通通。4道题，你们现在的水平1道都做不出来。这也太了吧！讲座持续2周，谁能做对任意1道就有重磅奖励，而且这是我新出的题，别想去网上搜答案。谜题也太丰富了吧！我靠，讲的跟真的似的。
又是这套路，每年都玩。当年我就信了他的鬼话，结果发现那题难得跟竞赛似的，新生哪做得出？学校套路深啊，差点就中计。哼，老宋，你要是能上去解题，我敬你是条汉子。我研究研究。你还真研究啊？没听学长说吗？这题我们根本碰都不能碰。同学们，请看这里。这一步，我们将空间坐标进行旋转变换。他到底在干什么？全是公式，完全看不懂。这家伙啊！触发找到了，状态是偏微分方程。我操，他要干什么？老师，是偏微分方程啊！你自己想出来的？是。试一试。谢谢老师，我上来就是要解题的。我操，真头铁啊！第一场讲座就赶上去解题，他能做对我倒立洗澡。和珅牛逼，干碎那帮老生。搞笑，一个小高一的上去称能。刷刷！我去，真的这么丝滑吗？和珅好像在写流水账，可这全是公式啊！他居然真的在解题。别被他咔咔书写的气势骗了，未必能做对。李老师在旁边看着，要是错了，能让他一直写下去吗？去年10来个人上去解，哪个不是写的噼里啪啦？最后只有楚龙队1道半。我不是反直觉的，现在多也是白搭。老师不会中途叫停，最后只会残忍告诉你全错。现在给他开庆功宴，太早了。检测到数学进步，由白银60级升至白银61级。老师解出来了。老师，如果不上课，我再试试第2题。你还能解第2题？有思路，想试一试。那你试试，我倒要看看你能做出来多少。老师，不用您慢慢看，我想先知道我算的最终结果。对，算对了。丁老师说第1题答案是对的。这人宋河守入高中学神境界。第1题做对了，怎么样？服不服？哼，别得意太早。做完1道怎么还不下来？他还想做第2道，野心不小啊。他要是再做出半道，可就追上当年的楚龙了。楚龙可是好几年才出一个的至高神啊！这4道题1道比1道难，速度简直不是人。当年楚龙做1道半用了1个钟头，他才10几分钟。非常意外，这4道题已经被宋河同学提前做出1道，答案完全正确，步骤严丝合缝。但是不能因为宋河1位同学耽误我们上课。我操！丁老师坏事做解，我瓜子都拆开了，你把直播给切了。不要交头接耳，好好听讲。这节课间不休息，我们继续讲课来音频。宋河写了一整节课，应该做完第2题了吧？万一他其实一笔没动，只是在沉思呢？那等会儿场面就尴尬了。4道，和珅居然做完了4道题，这写的什么天书？完全看不懂啊！关键是对不对？别急，我检查一下。第2题全对，步骤完美，已经超过楚龙了，粉碎了楚龙不可战胜的神话。第3题正确，第4题正确，恭喜宋河同学完成全部4道题。其他同学回宿舍，宋河同学跟我去趟办公室领奖励。咦，狄老师终于把宋河乖来了。建业那老顽固不愿意啊。不过宋河今晚又搞出大新闻了。大新闻？当众表演心酸？我每年开讲座都会布置4道题，你还记得吧？记得，老规矩了。宋河做出来1道，1道，瞧不起谁？4道，4道，好小子，心算强，拓扑也强，数学这块简直没短板呢。狄老师，这学生你必须抢过来，得罪班建业也在所不惜。回头我试试，先去找任校长问问。实在不行就送礼请吃饭。这么好的数学苗子，搞生物有什么前途？简直暴殄天物！说的就是啊，这样的学生换谁都舍不得放。本老师，你这人缘是有多差呀？狄老师，我等着领奖呢。啊，哦，对对对，拿去，全是好东西。这一大箱，拓扑学经典，能看懂的都算你本事。老师，拓扑和几何的联系工具是偏微分方程，这方面应该有很成熟的研究了吧？当然，你努力冲数学国奖，拿下国奖去国家高等学府，还可以和这方面的顶级数学家见面。顶级数学家？原来我这么强了吗？算找到你了，走走走，跟我去校长室。校长室？我去干嘛？京海大学的校领导来了，指名道姓要见你，都在校长室等半天了。好，现在别磨蹭了，走。
宋河只是个高一学生，两位专程来找他，有什么事吗？上午一个叫易春晓的学生给我打电话，说你们学校的宋河指出了他论文里的数据错误，这是那份论文。啊？不可能，给大学论文挑错，宋河才高一啊，肯定搞错了，8成是个乌龙。我们也半信半疑。你看过易春晓的论文吗？看过，他论文数据有问题，不符合 Luria、Delbruck 实验总结的规律。具体原因呢？不符合长尾分布，也不符合2项分布。我猜要么是编数据，要么是实验过程有杂菌干扰。厉害，我们初步判断就是杂菌干扰，你分析的完全正确。高中生物学完了。学完了，最近在看大学的生物化学。我恰好是生物化学的授课老师，能提问你一下吗？模拟酶的模拟过程有几个层次？3个，分别是和橙类4酶的简单络合物、模拟酶的活性中心，还有模拟酶活性部位的微环境。分离纯化 DNA 的方法有几种？主要2种：糞、3氯甲烷抽提、乙醇沉淀，还有 SDS 法。但这些只能得到粗提物，得进一步纯化，比如蔗糖密度梯度离心或者氯化铯密度梯度离心。非常感谢宋河同学送你一台高精度显微镜，还有配套拨片。你是竞赛生，会来我们实验室吧？随时欢迎你，想学什么尽管说。谢谢老师。我操！啊，怎么又有大箱子？别告诉我，又是老师奖励的。哎，猜对了。先不聊，我要先去厕所。又是奖励，啥玩意儿啊？这也太多了吧！离谱！你上个学都快发家致富了，我只被奖励过罚站。对了，你的大新闻传开了，好多人都在议论你。什么大新闻？今晚的数学讲座，他们说你破了楚龙的记录。就这儿啊？我还以为多大点事儿。什么叫就这儿？那可是楚龙，西楚霸王啊！西楚霸王，乌江自刎罢了。给我半年时间，我一只手就能捏爆楚龙。别逗我好吗？不信，救神已死，新神当立。我数生大帝不需要那么久，他毕业之前，我必定在数学上击败他。好，我相信你。反正关起门来，咱怎么吹都行。大事不好了！你的记录被破了，还是被一个叫宋河的高一新生破的。什么记录？地图老师的托付讲座。你当年做出1道半，今年那个宋河把4道全做出来了，现在全校都传疯了。那个启蒙题无所谓，但是你的地位遭到冲击了。神如果流血，人们就没那么信了。不必惊慌，只要我还在金海4中，我的数学地位没人能挑。楚龙，天塌了！高一有个叫宋河的，把你记录破了。知道了。你为何如此淡定，一点都不慌？慌什么？几道题而已。啊！你以为我会在乎吗？不愧是数学至高神，定力十足，大师风范。我还以为你是真不在乎，原来反应这么大。1周前我还敬你如神明，现在看来，神也并非不可战胜。距离楚龙还差不到70级，差距虽然大，但数学至高神又如何？我照样打败他。宇安邦？学校里依然流传着你的传说。哈哈，太夸张了！希望你多多努力，也成为你这一届的传说。我最近在做打印机的油墨，新油墨快研发出来了。下线了，不聊了，我要进实验室干通宵了。打印机油墨，这学长到底是干嘛？不愧是数学竞赛生，居然开始搞数学建模推演最优作战计划了。哼！想练级，还想灭我？要是能让你们发育起来，我就不信死。今晚把你们全送回新生村，大脑马力全开，2台机子一起跑。那小子敢来，我一准是围剿他。骑兵全放出去，30多个10级骑兵，谁敢挑衅？这叫固若金汤。什么声音？这个空城，火力，起码7、8个枪手，跟我冲！这是挂，他一个人顶了整整20门炮。不是挂，昨天我领教过，是通宵战神。不能撤，骑兵还在，分散包抄，炸烂他的炮，该死！你这几分钟做的题比我1星期还多。一帮低级脆皮儿，
这就赢了？还没完。金沙城沦陷，未战死，怎么可能？7个人守住，通宵战神一挑30度，他是个人族奸细，替僵尸卖命，太邪恶了！我们快起兵讨伐！你们自己看吧。溜了！通宵战神灭了全部守军，他和万毒王是一伙的。区区2个人，无所谓，我会出手。我也去，占个反贼狗头拿来祭旗。看看视频再说话。我好像吃坏肚了，今晚食堂饭菜有问题，回头再说吧。我也是，今天大家速回房，别去送死。这就全死了？不是争强好胜的竞赛生吗？大姨，我来找你要书，看了半个月了，书呢？珊珊啊，那些书出了点小意外。什么意外？书没到。我昨晚把书给另一个学生了。啊？你说什么？对不起。哈哈，大姨你真会开玩笑，我可是你最疼的外甥女，你怎么可能给别人？别激动，我已经重新下单了，过几天就到。书到底给谁了？哪个学生比我还重要？高一精英2班，宋和。宋和，狄老师，你贿赂我学生，你想干什么？宋和都不是你的学生，为什么要给他？先解释一下，我在讲座上出了4道地狱难度的拓扑题，承诺谁做出来书就归谁。我以为没人能做出来，结果呢？宋和上台，二话不说全解了。啊！地狱难度的拓扑题，当年楚龙才做出1道半，做出几道？4道全对，步骤天衣无缝。我就说这孩子行，不忘我一番栽培。不可能，楚龙才1道半，他全做出来了。还有一个更惊悚的事实，说宋和昨天中午才刚开始学拓扑。不可能，绝对不可能，他骗你的。我亲眼所见，昨天中午他在图书馆才翻开第1页，结果晚上就用偏微分方程解开了全部4道题。我不信，肯定是装的。我去找他。别去，他不知道书是你的。大姨，你是担心他还是担心我？当然是担心你啊。宋和是拓扑天才，我怕你被他打击到怀疑人生。大姨，那小子竟然真的能把拓扑做出来，气死我了！我大姨把书给宋和了，还吹他是天才，说他半天就学会拓扑，解开那4道题，简直纯扯淡。半天，再天才也得1个星期吧？就是，你也熬了1个星期才入门吧？他能解，我也能，你应该都会吧？简单的题目。稳，不愧是国奖大佬。好，我拿题本去试探一下宋和怎么样？大姨不是吹他吗？我去杀杀他的锐气。你一个高3师姐欺负高1弟弟，不丢人？谁欺负谁还不一定呢。宋和同学你好，我是仇灵山。学姐有事。听说你拓扑很强，我想问几道题，从第8题开始，你看看有会的吗？学姐你都不会，我就更不会了吧？试试嘛，术业有专攻。女儿上钩了，这1页全是变态题，我看你怎么装。有点难啊，给我5分钟行吗？可以，你慢慢想。别说5分钟、50分钟你也做不出来。仇灵山，你拿省奖的题为难高1新生，过分了吧？没事，既然这些题我能做出来，仇学姐不会，教她一下吗？你会做？8、9、10题都有思路了。他在写步骤，怎么可能？几分钟看懂3道？第8题详细步骤，学姐看看，哪里不懂问我。学姐，你真是拿省奖的？学姐听好，我只讲一遍。这个题先扯到流行，使 n 为流行是豪斯多夫空间，这你懂吧？不懂。怪不得做不出来，基础不扎实啊，学姐。我堂堂省奖，被高1学弟鄙视基础差。注意这里，豪斯多夫空间同胚映射，懂了吗？懂了。你真的做出来了。下面来看第9题，这题核心是反证法，但直接反证不行，要用衍生推理。证明到这儿还得借助流行。如此巧妙，怪不得大姨把书给他，他是精彩绝艳的天才，我竟然嫉妒他。不对，那是我的书，可是由于太强，我竟然恨不起来。明白了，谢谢你。牛，给省奖大佬讲题，你是怪物吗？还飘我这么多经验，不过我也连升8级，
双赢。从流行到陈类，一个字都看不懂。题本最后几页，宋和全做出来了，这是步骤。什么？你去听他讲题了？真的，步骤天衣无缝。这家伙连这种怪题都能秒杀，连灵山都被折服了。步骤毫无问题，竟然真的做出来了。国奖、省奖都不会的题，被高一新生解了。原来可以这样，好一个宋河，此子不可小觑。既然你这么强，我就施以长技以之意。朱龙，你怎么也这么拿了？把你教会了，我还怎么打败你？又是奖励！学校是你家开的吧？讲座答题赚的。聂俊仁中午一箱箱搬上来的，脸都累成猪肝色了。对了，还看电影吗？不看了。那我看你打游戏，你的操作太秀了。行。让天下大乱！通宵战神来了！他妈的通宵战神，坏事做尽！是可忍，孰不可忍！冲出去把他剁成肉泥！我操！休想！灭火！顶住！江处长，先吃我一轮轰炸！血条要战了，快吃药！这话看得太离谱了！不好，时长来了！守不住的，守不住！开城门，放骑兵，骑兵能顶一会儿，抓紧修墙！我操！这才几秒！顶住！白刃战！我操，太热血了！哎，你怎么撤了？城还没攻下来啊？攻不下来，那是数学竞赛生的地盘。楚龙马上就到，我发育主要靠割草低级玩家。割草？炮火掩护结束。通宵战神得抓紧抢攻下一座城。下一座，你要全打一遍？他们抱团，我只好把他们都灭了。果然来了，撤！万毒王在哪儿？他刚向东跑了。楚龙大神，快追！交给我！楚龙大神出手，你占那两个蛮子！追得好，咱们有救了！提醒！排场，开五队，顶住！互相治疗，快，别让他们上来！顶不住了，这配合太恶心了！撤退！打巷战！闪电战，必须继续！打完灵寨和荆棘，向北长驱直入，下一站绝对是白石城。所有人听着，他们下一站是白石城。我立刻赶过去，附近的人全部去支援。这计算量太大了，每一颗炮弹的落点，每一个僵尸的走位，都有心算预判。这比做20页数学题还累。白银巅峰，赶在 BOSS 战前生完，胜算大了。很快，下一站打哪里？白石城？不，回临寨城。啥？掉头回去？楚龙不是去白石城了吗？正因为他去了白石城，我才要杀个回马枪。正好临寨城现在的防御是空的，可以突。楚龙被调虎离山了，玩犊子了！僵尸大军数量翻了1倍，还混了法师怪物。万毒王修为暴涨。别慌，我来处理。不到半小时，3战3败，丢了一座城。敌人的目标是以战养战，收集尸体滚雪球。再这样下去，没人挡得住万毒王。必须进行战略调整，看好我发的战法，必须照做，只有照做才能力挽狂澜。要跳击！是现在那帮人疯了吗？这攻击太猛了！嗜血天风，一姐来了！一姐威武，干死那个万毒王！警告！宋兄，你太猛了，一个人打穿2个竞赛队。想龟缩发育，做梦！结束了，野外资源全归我，他们出不来了。哇哥，明晚直接攻主城！哎，这么晚你去哪儿？厕所啊，那是风水宝地。还没睡？这胶囊劲儿真大，知识在往脑子里灌。
气死老子了！近100号人被2个反贼堵在主城不敢出来，这2个绝对有一个是内鬼。那个万毒王恶心人就算了，通宵战神才是真的人族奸细。对，给僵尸打炮火掩护，做提手速还逆天，必须查出来是谁。哼，他们说的，没错，就是我。那个万毒王是谁？也太变态了。也是我。我操！嘘，别说出去，会被暴揍的。听说没？突然竞赛队出大事了，2个神秘高手虐了全服，我高2学长哭了1晚上。你是学霸，你肯定知道内幕吧？到底是谁啊？啊，我不清楚啊，我不怎么玩游戏的，真不知道。别问了，别问了。他还真能装啊！嘘，已经开始排查了，肯定是前10的高手。等抓到那俩反贼，直接活埋进花坛当肥料。不，切碎了扔湖里喂鱼。这世界没法待了，全是仇家。不知道好好学习少吃瓜。这身份必须先保密，否则我就真成全校公敌了。查出那2个反贼了吗？前10名都排除了。只要想到昨晚被按在地上摩擦，我就气得肝疼。不过，这俩人实力确实强悍。下次大考，他们逼近前10。那个通宵战神运算速度太快了，这就是线索。要是有2个黑马杀进前10，那绝对就是他们。珊姐，龙哥，救命！这几道拓扑题我看天书一样，这超纲了，你不用钻研。不行，我和高1的宋河打了赌，这次必须赢回来。完全看不懂，珊姐讲讲。你看，这也太难了吧！玩肚子是我太蠢了。不过这么难，宋河肯定也不会。其实拓扑这方面，咱们队最强的不是我和楚龙。这几道题我们也是请教了别人。谁？哪位大神？我去拜师。宋河啊，就在那边，庄启言身边。不可能，我绝不找他。这等于把脸伸过去让他打。神，最后几页拓扑题太反人类了，求讲解。安静。这题我和仇灵山也是请教了队里另一位同学。谁啊？宋河。我也去听听。你不去，混在人堆里没人注意你。绝对不去，我就不信我不如他。吓死我！都坐，包教包会。这一步其实就是把这个柿子拆开，你看。哦，我的天啊！靠，蹭课还能蹭顿悟，这楚龙也是个变态。不过我也黄金级了，每天都要找他领任务，这日子什么时候是个头？我都快累死了。咱俩简直是修运河的苦力。你还有力气喊累，我都怀疑手指头要被勒出血槽了。你说他到底是有多缺帮手，才把咱俩当长工使唤啊？我们不就是自找的？不行，我们再挑战一次宋河，赢回自由。上次输了，比云差太多。思路打开，不比综合，只比一种拓扑，最好是新学的，大家同一起跑线。拓扑？可是宋河连解4道拓扑题的八卦，自学打不过，我们可以找高人指点，去找数学队最牛的楚龙和丑灵山，让他们传授我们拓扑功法。拜师高年级老鸟，打败一个初学者，有戏。宋河在干啥？嗨，宋河在讲拓扑题，你们感兴趣可以去听听，思路神鬼莫测，大有裨益。讲拓扑题，他对非常强。我靠！你看那边是谁在听课？什么？楚龙，我的至高神啊！为什么要听一个新生讲题？全体成员今晚11点半，昆古王准时刷新。数学队前10讲参考书，生物队前10讲实验室机会。还有1个半小时，我要争第1，高调到底。同学们，万毒王和通宵战神肯定会去，不能让这俩反贼抢走奖励。没错，那我们来练级。我提议全员去白骨森林埋伏，碾碎他们。哇靠，宋兄，你这是公厕里扔石头激起民愤了！98个人与你为敌，一人一口唾沫都能把你淹死。这帮刁民都想害朕，清醒点儿，你该避避风头啊！可没有用，干就完了。他们想追杀我，我先灭一灭他们的威风。你要干啥？围魏救赵，偷家。只要万毒王敢露面，红城肉饼！去白骨森林埋伏！逃去！逃去！啊！炮口怎么对着我们？小心！
是通宵战神。那王八蛋又来了！开城门，放骑兵！来吧，正面硬刚，省得我满山找你们。今晚这座城归我了。火力覆盖，他肯定死了。谢霆锋、楚龙，快下号救命！通宵战神轰炸主城，再不来集体殉城！切，一帮乌合之众，搞定。哎，敢早跑！骑兵 NPC 被全解，大炮废了9门。这招是告诉我们，别惹他。二位大神，这是大家的心意，替我们主持公道。那我们不客气了。我和他一定给你们一个交代。居然团结了，拿错剧本了吧？哦，好家伙，这帮人被你揍得太狠，产生应激反应了。一群乌合之众，除了这俩氪金变异的 BOSS， 还有一半人要去白骨森林堵你，小心翻车啊！大家辛苦，散会。叶副校长，留一下。是。竞赛队那个题海大陆运行的怎么样？相当不错，平均每人每天124道题。今晚有 BOSS 战。怎么杀气这么重？这通宵战神和万毒王干什么了？全员喊打喊杀的。校长，这2个账号是2匹黑马。就在昨晚，他们俩联手把90多个竞赛生打投降了，逼得所有人放弃10座城池。2个人压着90多人打，很神勇啊！是哪2个学生？不知道，不是楚龙，也不是许霆锋。有意思，立刻给庄参打电话调后台数据。好的。什么？我明白了，我尽量吧。怎么了？叶校长让我查后台，有2个账号。万毒王和通宵战神，几天时间就把整个服务器打得鸡飞狗跳，平衡全乱了。万毒王，这名字耳熟。对，就是那个想卖题的宋河，我想起来了。啊？什么？真的？你们看，我理解他为什么叫通宵战神了。开挂了？没有外挂，但他整夜不睡，1小时几百道题，纯手打。这是干上长了个人啊！所以，不是游戏设计的 bug， 是这小子太逆天。此子确实是天才，但不能让他太得意。今晚是 BOSS 战，爸，你放心，后台数据我改好了。宋河一遇到 BOSS， 100%触发隐藏状态。正常 BOSS 血量是140道题，宋河面对的是280道题的双倍血量，也就是地狱难度。把画面投到2楼影院，我要亲眼看看。问出来了，是谁？宋河。宋河是哪一个？万毒王还是通宵战神？2个都是他。你说什么？同学们以为是2个大反派，其实自始至终只有宋河一个人。他左右互搏，单枪匹马挑翻了数学和生物2个竞赛队。关注今晚战况，如果宋河能拿下一个冠军，给他个校级3号学生。校长，那是参选市级3好的资格，高一从来如此优秀，破格给个荣誉也正常，对吧？结果出来，立刻给我发消息。宋兄，别冲动，留得青山在，不怕没柴烧啊！人家在那埋伏你呢，你冲过去不是送死吗？宋兄，当心翻车，误成匹夫之勇啊！元凶莫黄，看我操作。哎，40多人准备拦截你，明晃晃的圈套，干嘛非要自投罗网？难道你觉得自己能冲破40多人的伏击圈？好，看到伏兵了。哪儿呢？白骨堆里，法师泡脚露出来。啊，这也能看见？藏得挺好，但露了马脚。你打算绕过去，悄悄的进村？不，通宵战神先瞄好炮弹落点，万毒王准备好僵尸冲锋的方向，一波流平推。你果然还是疯了。差不多了。上趟厕所，接下来要持久战了。操，紧张了，我怕咱们40多人又被锤爆。呸！少说丧气话。整个游戏一半的力量参战，神仙来了也得跪。只要把反贼血量砍掉80%就是胜利，剩下的交给坤谷王。楚龙来了，西楚霸王。楚龙开打了，大家准备，反贼马上就来。别吵！楚龙来了，西楚霸王。楚龙开打了，大家准备，反贼马上就来。正北有人影，出现异常生物，可能有敌情，快注意，来势汹汹，做好防御准备。万毒王在附近。超人来了，准备应对。不怕事，这个别怕死。通宵战神也来了。到底谁是破兵？别管僵尸了，攻击通宵战神！快射他的血，原地往前推，别管阵型了。妈的，中计了！调虎离山，真正打 BOSS 的是万毒王。
来人，过来，本王给你讲讲往事。帅，这 BOSS 好帅，开打之前居然狂大一波。这是隐藏状态，看来人家想和你唠唠嗑，你上去给人家一个大比斗，造成了巨大的心理伤害。啊！你看血条，我去 ，BOSS 还开挂啊！帮我玩的通宵战神，找个地方躲好。别管僵尸了，3类细胞周期纯因子 ，A、C、D 全选。他们说你触发了隐藏状态，体量翻倍，触发了隐藏状态，血条加倍，体量加倍了吧？必死无疑。你们根本不知道这家伙现在有多变态。对不起，同学们，发挥失常，错了5道题，总伤害10.8万。大神太谦虚了，140题只错5道，稳了。伤害够反贼喝一壶的。不要高兴太早，万毒王打了快1小时还没出来，如果还活着的话，按时间推算，他应该做了200多题了。好，点错了，一共错几道了？就刚刚这一道，还剩多少？30道。2。赢了，超神啊！赢了！我祝尊大帝出手，何曾输过？反贼出来了，跟上！很好，都被吸引走了。确实累，帮我拿瓶可乐。歇一歇吧，连续作战容易翻车。来不及了，已经开始了。过来，本王给你讲讲往事。上次可能是动手太早触发了隐藏，这次让你装完逼。我看你还变不变？1500年前，记得小时候。哇，我真的服了！我去，怎么又触发隐藏了？前线急爆，通宵战神也触发了隐藏状态。坤谷王加油，把通宵战神干死！这什么鬼画符？几何题？宋兄，你完了！这题目透着妖气，都过去1分钟了还不动，要翻车！选 A、C、D、B。吓死我了！我就知道你会做，只是换了个题型而已。厉害啊！生物题杀的那叫一个干脆，数学题都被他秒了。难怪敢给妹妹讲题，有点本事。这解题速度，就算我当年读博的时候，恐怕也不及他1半快。确实是天才。我同意把妹妹嫁给他。啊！臭小子，胡说什么？开玩笑的，开玩笑的。不是随便什么毛头小子都配得上妹妹的。稳住！最后几道了。万毒王有个小失误，你如果全对就是新纪录。5、4、3、2、1，成了！嘘，小点声，隔壁都睡了。快看榜，冠亚军都是你，这也太强了！多给你几个号，你能突榜。啊，终于结束了。时间不早了，你睡吧。我去刷刷论文，下周要去京大实验室，可能得住校一段时间。前线战地记者传来沉痛的消息，通宵战神已冲上榜1。没天理啊！这俩反贼为啥这么强？坤谷王你也配当 BOSS？ 嘿，开大还拿不下反贼，坤谷王你好意思自称 BOSS 吗？这游戏太黑暗了，我要退游。刚开始那几天玩的还挺上瘾，这俩反贼搞得我快戒网了。万毒王到底是谁？战神到底是谁？变态爆炸！今晚又睡不着了。厉害！100分百正确率，我都要怀疑咱家游戏是不是难度太低了。生物强，数学更强，天才啊！后生可畏，但这男生魅力太大。咱家女儿这颗白菜危险。父亲，宋河卖题的事情，让他卖吧。有这水平，具备出题资格了，直接给宋河注册一个专属账号。专属账号不是签合同的名师才能用吗？名师账号有了，他直接在自己手机上出题即可。若是没有账号，只能把手写的题目交给你妹妹，再让她带回来卖。啊，原来是这样，我懂了，我这就去办。好。那么开心，有好事？学校出了个好苗子，有多好？不知道，但很可能不亚于当年的余安邦。这么好，你这几年一直对余安邦念念不忘，终于出现一个超过他的学生了。只是说可能。万毒王和我通宵战神又包揽了，别榜1榜2啊！这俩反贼到底啥来头啊？数学队的还是生物队的？怪不得敢跟全服为敌，实力是真牛逼。真的无语了。楚龙和许霆锋其实水平不差，
但运气可能差了点。听说隐藏状态很难触发，这俩反贼运气好到离谱都触发了。无论怎样，明天竞赛对大会发奖，咱们就知道通宵战神和万毒王的身份了。怨念值余额21800点，勉强糊口。不过明晚身份揭晓，怨念值绝对会暴涨。10连抽启动。恭喜获得菌类透视胶囊购买资格，已放入系统商城。我去，及时雨！菌类透视胶囊2万怨念值力，有效期24小时，显微镜下可感知菌类深层状态，获得进化提示。诱导进化，好东西！诱导进化，菌类可是宝藏，吃的、药用的、工业用的，随便挑出一个，市场规模都是天文数字。再来一次10连抽，绝杀！透丝看方向，喷剂加速生长。啊，这就相当于开了全图挂，还叠了双倍经验，也就是看着爽。真进实验室，一天得烧4万怨念值，科研果然烧钱。你看这些书，都是临床级别的，你要用在竞赛上。科研，顺手翻翻，看看别人的世界长什么样，没准以后能派上用场。大学实验室了，不就是去搞科研吗？你 BOSS 战赢了，进前10了。第1、第2名都是我。真的假的？宋和你可能误会了，你们去实验室不会搞科研的。可能让你们养养蘑菇，培养草履虫或者大肠杆菌之类的，做一些小实验而已。叶良汉副校长不是说京海大学实验室很豪华，各种仪器都有吗？确实有。你说的对。京海大学生物实验室分2个，大实验室和小实验室，玻璃墙隔开。大实验室正在和我大哥的公司合作，做生物制药，设计机密。你们是在旁边的小实验室。原来去了还是局外人。大实验室闲暇的时候，偶尔会允许你们摸一下仪器。没关系，我现在暂时不用太高端的仪器。等我在小实验室做出成果，把教授们吓到，他们会8抬大轿请我进大实验室。不信？信你个大头鬼！哪有你说的那么简单？你大哥的公司是做药物的，正在研发什么药？具体我也不懂，好像是抗生素，能杀几种超级细菌的。这2年全球抗生素需求很大。抗生素危机，细菌耐药性进化的越来越快，以前几万单位青霉素就能救命，现在几千万单位都没用。耐甲氧西林金黄色葡萄球菌每年干死70多万人，这确实是一场只有新研发才能赢的军备竞赛。我记得很多医药巨头放弃研发抗生素了，研发其他药物挣钱去了呀。那是以前，近几年市场热了，而且有了新手段，我家想抓住这个潮头，一旦抓住，很容易晋升世界级医药巨头。如果我搞出一种新抗生素，你们家能分我点股份吗？肯定行啊！等你读博，可以考虑来我家公司应聘。读博太久远了，我就说这2年。这2年，高中搞出新抗生素，你别逗我玩了，我又不是小傻子。 2年都算慢的，如果顺利，今年就有结果。你到饭点了，没吃饭吧？正准备去食堂吃饭了。你终于去食堂吃饭了？前段时间急，这2天要养生了。以后还是要坚持好好吃饭。拜拜。这个鸡腿子多少钱？5块。这么贵？那不要了。这个西红柿炒蛋，还有这个麻烦加点汤。教师卡支付成功。宋河，临走前请你吃一顿。临走前什么意思？你找桌子坐，我去找你。嗯。 5个鸡腿，糖醋里脊，炸鸡柳，素3鲜水饺。诶，你以前蹭我饭卡吃都给我吃穷了，怎么今天如此慷慨？当然是求你办事。我可没答应。你先什么事情，我再考虑帮不帮你。我送出去的鸡腿难道还会加回来？亲同桌连这点信任都没有。 下周我要去京海大学的生物实验室，白天没法到教室上课了。如果有发的试卷习题，你帮我收好，整理一下顺序。期末考试前我得突击做完。切，我以为什么事儿呢？好说好说。我还没说完，每天的作业你帮我记下来，各科都要。数学、生物可以不记，其他科上课学了什么，你好好整理笔记，我回来照着你的笔记学。行。哎，我真把你吃穷了。不然呢？本来我伙食费很充裕，你那段时间和大肥猪一个饭量。 直接给我吃返贫了。我走之前把饭卡留给你，你也免费吃1周。这么好的吗？哦，原来你饭卡到大学里不能用。废话，不然我怎会把饭卡给你？我疯了吗？你去实验室，万一出点事故，不慎被炸成肉酱，你的教师饭卡是不是遗产继承给我了？赵依依，你不能盼我点好，还炸成肉酱？我去的是生物实验室，哪来的爆炸物？
去吧去吧，反正你就是个无情的刷题机器，留在教室也不陪我玩。你去了，我空间还大一些，可以把腿担在你椅子上。我人还没走呢，茶就凉了。同桌一场，已经没有丝毫不舍。哎呀，宋河，你就会欺负我，把你脚丫子剁烂！小样儿，就你也妄想踩中我？听风，这题怎么做 ？A D D。怎么还请外援？这不是赖皮吗？我靠，你啥时候来的？羡慕吧，眼红吧？你求求许霆锋，说不定他愿意帮你外援一下。这就不装了？别瞎说，我有底线，不干帮人作弊的事情。那你刚刚那一声 ACD 是在干什么？无效是例外，她是我闺蜜嘛，破例帮她一下。宋河，你不妨也送她一箱胶果。峰对吃的没有抵抗力的。不用，我的实力何须外援？我已拿到前10。冷兄，下周记得给我报销。少吹。宋河，你少吹！不找峰当状元，你能进前10？峰选什么？选 C。选 B。Game over。学姐有点菜，你找的这外援不靠谱啊！啊，干了！万毒王和通宵战神，不会其中有一个是宋河吧？想多了，宋河潜力很大，但没强到那种地步。对啊，万毒王和通宵战神那么凶，宋河怎么可能？但刚刚那道题他做对了，我越想越觉得有可能。之前进入思维盲区了，没怀疑到宋河头上。巧合而已。宋老师，讲讲套赌呗。又是白嫖怪，系统查看余额，有点穷啊。既然送上门来了，是时候赚一波了。啊？这种送分题还要讲？送分都不要，你们不受嗟来之食是吧？隔壁学校看了都要佩服我4中学子的风骨。舒服，就是这个味儿。所以这步直接同配映射过去，不用算，一眼就能看出来，懂了吗？知识到手，不过这点收益还不够，得再榨点油水。为什么都不做题？是不喜欢吗？有没有听到大海的声音？你们只有2种题不会，简单题不会，难题也不会。师夷长技以制夷，忍住。舒服。废话不多讲，我们首先颁发 BOSS 战前10名的奖励。目前为止，排行榜前2名依然是通宵战神和万毒王，遥遥领先。这2个名字是很多人的噩梦。现在揭晓答案：第1名，游戏名通宵战神，隶属于数学队，可获得数学书1套。请宋河同学上台领奖。河神牛逼！高一的至高神，我就说是河神，高年级的怎么可能是通宵战神？这么帅的学弟竟然是反贼，我3观塌了！看在他有几分帅的份上，原谅他一次吧。你们3观跟着5观走是吗？忘了深更半夜被他炮轰的恐惧了？宋河，你是真该死啊！第一次见他时，他还只是个崇拜我的新人，现在这种进步速度简直恐怖。原来反贼竟在我身边，我拿命干了这么久，居然还是输给他。第1名，通宵战神居然是他。他怎么不下来？估计是高一的，不懂规矩，想发表感言。宋河数学够牛的，但是他傻呆呆站上面干什么？当门神啊？他在等着领奖。领奖？他领完了，怀里抱着的数学书就是。我靠！你别吓我！你的意思是说，宋河这回可真把竞赛队的天捅破窟窿了。接下来有请第2名领奖。第2名，万毒王生物队，请宋河同学领奖。什么？宋河？那个万毒王竟然也是他？他一个人开了2个反贼号，生物队和数学队都是他，简直就是祸乱之源呀！要是没有他，10号大陆一片和平。刚才看他是帅学弟原谅了一次，第2个反贼竟然也是他，人人得而诛之！简直是原谅的海啸，这也太刺激了！京海大学第2生物实验室准数证。第2实验室，听着像小的那个。老庄说过有个大的，可惜了。颁奖完毕，说点重要的事情。下个月是1年1度的市级3好学生评选，名额有限，我校只有1个。
按照惯例，首先要从校级3好学生里选拔。从校级里选，那跟我没关系了。我是校级3好学生哦，我能参选市级，你参选不了哦。干嘛？学姐真厉害，那以后别找我讲拖布题了。别，宋老师开个玩笑嘛，何必当真？目前我校有校级3好学生80名，其中60名在竞赛队。此外，教务处临时特批了一张校级3好学生证书。有请宋和同学上台领奖。啊，我？这什么情况？这货怎么也有？绝对不可能！不可能发给这反贼，天道不公啊！经学校研究，市级3好学生送手名额将从本次领奖的19名学生里选拔。这19人全员均为校3好学生，数学队9人，生物队9人，加1位双料得珠。数学队2周后考试，生物队2周后验收实验。学校将综合选出1名最优秀者送手，其他同学可以回宿舍了。生物队领奖的同学立刻回宿舍收拾物品。半小时后校门口集合，大巴车将带你们去京海大学暂住，全心全意做实验。半小时？发生什么事儿了？宋兄如此慌张。半小时后发车，我要在京海大学住一段时间。我靠，学校不当人呀，这么仓促，还需要什么？我帮你装。感谢。何必言谢？咱们可是睡一间房的交情。显微镜，把那个显微镜递给我。那个实验室不缺这个吧？有备无患。我们这帮高中生去打酱油，未必有好待遇。你去生物实验，还带数学书？2周后有个考试，涉及市级3好选拔，数学不能落下。没戏的，市级3好必须从校级3好里选。咱们高一还没评呢，哪来的校3好证书？打我脸是吧？好，齐了，我走了。泪目，好兄弟，我会想念你的。对了，还有这个，给我的，我就知道。这是一张教师饭卡，你帮我转交赵依依。啊，女人如手足，兄弟如衣服，我懂。不好意思，东西有点多，慢了点。大家都一个行李箱搞定，你怎么还加个背包？包里是什么？笔记本电脑。真的假的？你敢往学校偷带电脑，狗胆包天啊！不怕我们要举报你？偷带电脑是老师送的，学校报备过，知道什么叫特权吗？你们不知道，因为你们学习菜，享受不到此等待遇。同学们好，我是你们的带队学姐易春晓，也是京海大学生生物学院的在读硕士生。原来是被我纠错论文的那个硕士，这带队老师选的也太随意了。京海大学这是要糊弄我们啊！有个好消息，大家今晚住新建的博士宿舍楼，单针间，相当豪华。虽然还没正式启用，但设施崭新。明早8点正式去第2生物实验室。现在先发一份资料，大家今晚抽空看看。我操，这4号是用来考眼力的吗？资料里有40种工程菌的实验记录。你们的任务是从中选择能活的菌种，独立配置培养基，2周内培养成功并写出论文。有意思，否则只能空手而归。谁有什么问题？我们去的是第2实验室，那可以去第1实验室吗？不能，第1实验室正在进行科研冲刺，闲杂人等不得进入。别呀，能不能问问你们院长，求请给个机会。做梦呢！咱们高中生能碰尖端设备，癞蛤蟆想吃天鹅肉，不可以。院长不会因为你破例的。你叫什么名字？宋和。娄院长认识我的，昌文成教授也认识我，说不定愿意破例一下。你就是宋和？如假包换。谢谢你，我会去问问院长，尽量帮你争取一下，但未必能申请下来。麻烦师姐了。宋和提前把人脉打进京海大学了，够呛，院长恐怕会直接回绝，改个本科论文错误而已，没这么大面子。学姐就是好啊，既有少女的娇俏，又有几分成熟。醒醒，我是来搞科研的，老子要当科学家。男生1楼，女生3楼，晚上锁好门。还有，宿舍卫生间还没通水，公厕和澡堂在走廊尽头，大家克服一下。走吧，我们去看看宿舍。舒服。这里的工程菌都是大肠杆菌改造的。1号工程菌贪吃致死的超级大胖子，3号工程菌生娃速度奇慢，4号工程菌严重挑食。搞了大半天，原来是京海大学研发抗生素失败的废菌。这些大肠杆菌改造成了奇葩，要么把自己困死，要么直接自爆。像京海大学的教授们现在肯定急疯了，废菌变好菌，别人不行，但我有菌类透视胶囊和速生喷剂，我就是细菌界的华佗。服了，大学也玩熄灯这一套。吓老子一跳，
还以为大半夜遇见黑白无常了。宋河，你不要嚣张！你们这是要干什么？你游戏排名高，不代表实验室也强。我们去年就来过，经验比你足。没错，去年我是实验组第2，敢不敢比比？看谁先培养成功？就这，你们居然还妄想战胜我？行啊，我今晚通宵把资料看完，你们敢跟吗？不就是熬夜？在这站着的谁不是熬夜强者？无论你今晚学多久，我们都比你多学半小时。行，那咱们走着瞧。怪了，宋河一不在，我就困得怀疑人生。他身上有种学习气场，他在我不累，他一走，这厕所夜读真是苦。别废话，宋河在京海大学肯定也在通宵，我们得坚持，我们要制霸校园。好大的口气！楚龙学长，你们是宋河的同学？2位学长怎么也来厕所了？拜宋河所赐，我要在下次大考击败他，必须来这儿夜读。2周后的市级3好学生选拔，宋河是个变数。他平时学到几点？通宵，隔几天一次，天天通宵，每天只睡1个小时，睡完马上回来。我若撒谎，我把这厕所吃干净。既然他能通宵，咱们也试一晚上。资料全是原始数据，像暗码一样。看懂了，全看懂了。这都写的什么乱七八糟的？6号军的生长曲线怎么跟心电图一样？到底对大长刚军做了什么？改得这么扭曲，明天怎么选军种？我只能看懂1/4，咱们情报共享吧。咱们小点声，别让某些反贼听去。乌合之众，你们能讨论出什么？若是诚心求我，拜我为师，我可以考虑告诉你们每种军的特性。反贼少来这套，想套我们的话，窃取我们辛辛苦苦分析的情报。我们4人共享情报，你一个光棍，等着输吧。这才几点就顶不住了？又菜又爱玩，这就睡了，不是很能熬吗？终于放弃了。小睡1小时，1小时后出来通宵。他说睡1小时回来通宵，他肯定在炸我们。回去舒舒服睡到天亮，让我们在这硬熬，明天做实验精神恍惚。卑鄙，典型的反派作风。那怎么办？睡还是不睡？留一个人放哨，回过1小时后他出来了，负责叫醒其他人。放哨！学长，我们要回去睡了。不通宵了。能通宵的是宋河，我们凡人顶不住。真是邪门，凡是被宋河击败的，都来厕所夜读了。这厕所简直是手下败将收集器。楚龙学长还没输呢，快了，我有预感，楚龙被轰下神坛只是时间问题。宋河这变态天天通宵，谁顶得住？龙哥，我快顶不住了，打游戏通宵都没这么累。想让庄启言看不起你，想让宋河拿走3好学生，宋河那个怪物都不睡，我怎么能睡？我不能被富裕的家境消磨了斗志，我要一击洗髓。你怎么蹲了？顶不住了，心脏狂跳，看见太奶招手了。大丈夫死又何惧？头可断，血可流，宋河面前不提头。1小时到了，门没开，果然是骗局。吓死我了，是你啊！我定了个闹钟，怕你睡在走廊上被宋河笑话。他还没出来，没动静，果然是个口嗨鬼。看来是我们把敌人想得太强了，回去睡吧。再等几分钟我也撤。哟，都在呢。接着学。宋河是超人吗？他怎么一点不困？他睡这1小时的回血量比我睡8小时还高。我快不行了，我得回去睡1小时。那还叫你吗？叫！1小时后他肯定油尽灯枯，到时候我要亲眼看着他倒下。宋河不可能通宵的，这是生物学铁律，除非他是。杜兰兄，醒醒！1小时到了。什么玩意儿？我才刚闭眼2分钟，这床是时间隧道吗？搬把椅子出来了。宋河，求求你别学了，在学校出人命了。你们3个愣头青，睡吧。业余人士贸然修仙，容易修炼成尸体。住口！你能学，我们也能。睡吧，睡吧。卑鄙！住口！不许唱了！亲爱的宝贝，宋河爸爸的双手轻轻摇着你，不许唱！快快安睡。你们这群小杂鱼也敢跟通宵战神比？龙哥，有事？早睡，身体要紧。
这家伙大半夜不睡觉，发什么神经？他妈的，原来通宵战神是真的！怎么可能呢？怎么可能呢？这还是人吗？龙哥，我不行了！想想庄启言，女人算个屁！庄启言，大丈夫死又何惧？我操，龙哥你怎么走了？男生呢？不会都在睡懒觉吧？哎，宋河来了，你忘带资料本了。背完了，不用带。他们怎么了？跟我比赛熬夜背资料，后半夜顶不住在椅子上睡着了，全员落枕。那你怎么一点事儿都没有？我的腰子能一个打10个，他们肾亏能一样吗？人齐了，大家都吃过早饭了吧？大学食堂是不是很好吃？难吃，难吃！避雷京海大学食堂只供应猪糠，难吃！哟，带小孩啊？你今天上实验？不然呢？总不能派实验室骨干带纯小孩吧？什么人啊，拽的258万似的，发 SCI 就能这么盛气凌人吗？他是第一实验室的范桃，发了好几篇 SCI。第一实验室是全员魔怔，如果你不懂实验，他们会用鼻孔看你。过几天我发个顶刊 sale， 到时候范桃学长不得给我当下手了？你要真能发 sale， 娄校长都得对你点头哈腰。需要一个负责写登记单的同学，谁想去？宋河同学怎么不举手？搬东西是体力活，剩我一个满血壮汉，我不入地狱谁入地狱？说得好，那就由宋河同学来写登记单。我葡萄糖、酵母提取物，料很足。2人一组，自由组队。我和许霆锋一组。啊，我和宋河一组。好，我和许霆锋一组。实验开始前宣布个重磅消息，娄院长说，1周内谁培养的工程军最成功、数量最多，周末可以去第一实验室参观。注意，只有1个名额，大家动手吧。都在配 LB 培养基，那是养大肠蛋菌的，用来养改造后的工程军，简直是喂满汉全席给猪吃。我用 SUC 一种液体培养剂，多加葡萄糖抑制分解坏血，再加骨油做额外探源。虽然风险大，但如果是为了那个名额，值得赌一把。宋河，资料本你看完了？看完了。都看懂了？每种工程军的特性都理解？差不多吧。能给我说说几号工程军最好培养吗？求我。求求你，你最才华横溢了，告诉我吧。这不是生物队一姐吗？现在怎么这么拉了？几号军几号军嘛，已经有人过去领军了。求我不能嘴上说说。这2周你负责给我带饭，我也许会一直泡实验室，没空去食堂排队。好，我给你带饭。总共40种工程军，全是废军，其他军用常规养法必死无疑，只有33号能直接培养，虽然杂质多，但很养死。谢谢。哎呦，选12号，真是个小聪明。选6号，小同学你纯傻蛋。几号军？14号，不，33号吧。学长学姐居然没嘲讽，宋河果然没骗我，那他自己会选几号？几号？1号。真有傻子选1号，当初编资料故意把最烂的放前面，稍微有点脑子的都知道1号死得快。给你个机会，再选一个，选过的军还可以选。1号，哪儿那么多废话？快点！他要1号就给他1号，看看能养多久。我们俩要去做实验了，等你把军养死了，就干瞪眼等着吧。笑吧，等我把1号养活了，你们就笑不出来了。宋河，你干嘛？为什么领最差的1号？1
1号连2个小时都活不了，以你的水平不会看不出来吧？你挑一种健康的菌，把它养活，很简单，什么也学不到。越是残疾的废菌，养活了才有挑战性。宋河大蠢猪，我还以为他多厉害，原来根本看不懂资料。估计是不想竞争了，自暴自弃，选个最难的，输了也有借口。背叛！你听我解释，松手！我不是来看你的，我来看看宋河的操作。尝一口。尝你个大头鬼！你为什么选1号菌？疯了吗？我能把1号养活。痴人说梦！1号有致命缺陷，它会一直长，体型变得巨大，然后啪一下破掉，这就是个必死的菌。1号的差劲是所有资料里最明显的，你读数据水平比我强，不会看不出来吧？我解释过了，他能养活。后面几个男生等着看你笑话，你就任凭他们嘲笑。让他们趁现在赶紧嘲笑我吧，以后可能没机会了。他飘了，考试第一，游戏夺冠，就以为实验也是过家家。做题家在实验室往往是菜狗。宋河，你这次输定了。今年的高中生果然都是来打酱油的，只有选了33号局那个女生可能有点东西。有点东西但不多，他如果真的很懂，刚开始不会选14号。最可笑的是最后那个男生居然选1号军，他是怎么混进生物竞赛队的？嘿嘿乐，刷新了我对京海4中的印象。小王八扮走读，憋不住笑了。他还说要把1号养活，简直这不知天高地厚。不过这种愚蠢的高中小帅哥还挺可爱的，我想看他到时候怎么哭。对了，我听说易春晓本科论文有错误，被一个叫宋河的高中生改出来了。宋河是个奇人，来了没有？不知道呢，做完这组实验，问问春晓就知道了。我也有点好奇，高中生能改本科论文，究竟是什么大神？这么丑！1号小可爱，让我看看你的真面目。谁要叫这个名字？改回去，1号军叫1号军。吃货，进化呀！别光顾着吃。部分1号军营养饱和，但依然饥饿，持续进食。警报：极少数1号军身躯过度膨胀，破裂而死。真的会撑死？从生到死都没有进化点吗？半数1号军进入生死关头，进化窗口开启，倒计时200秒。请选择进化方向。拉稀，一把屎一把尿喂孩子吗？这要是发了论文，绝对轰动学界。这都行。系统倒计时185秒。小红也得有命在。我不懂那个什么月桂醇，没时间找了，选最稳的。番2，皮糙肉厚。磷酸2氢钾，甘露糖，乳糖。除了我，自丑的人都该杀。这写的什么鬼话品？系统倒计时80秒。他在干嘛？做巫毒汤吗？找到了，够用了。终于活下来了。末日啊，10万分之一的幸存率，别让我失望。宋河到底在搞什么飞机？我看他加了乳糖、甘奴糖，还有磷酸2磷钾，迷惑操作。养大肠杆菌加这些，嫌死的不够快，病急乱投医呗。我看他是想把细菌救活，结果成了大屠杀。你在干什么？找活着的菌。都死了？这么快？其实你可以减少葡萄糖浓度，能活3-4个小时。你加的糖太多，现在不到1个小时全撑死了。置之死地而后生。叛徒，你养的怎么样？繁衍出一丁点。我靠，出菌螺了，神速啊！风姐遥遥领先啊！宋河算是废了，估计是压力太大，昏招迭出。没想到他是负责垫底的。该吃饭了，吃什么？4个肉包，第一次听8号传给。别看了，不会有奇迹发生的。下午范涛学姐有时间，你再找她领一份33号军吧。按时间追算，
幸存者应该开始繁殖了，为什么还是尸横遍野？等等，有东西在动。等等，活下来了，虽然有副作用，容易饿，还便秘。饿不是问题，爸爸管饱。至于便秘，死几个倒霉蛋无伤大雅。2万怨念就这么一小瓶，奸商。没反应，再看看。我操，这药效太猛了！饿了，等着。系统警告，环境中缺少氮源，出现生病迹象。缺氮了，来了来了，慢点吃，我是保姆吗？你们吃饱了能生孩子，我都快饿死了。许霆锋那家伙怎么还不回来送包子？潇潇，你听我解释。许霆锋大出题，我不听。叛徒，分组又不计成绩，只是分个实验台而已。就算无关成绩，你扔下我跑去跟宋河一组就是不对。我是有原因的。前几天我看他在读大学论文，觉得他想搞大动作，我好奇嘛。真是因为这个？真的。还有，我选的军是他帮我挑的，给我推荐了最好的一种，代价就是给他带饭。你不但主动跟他一组，还给他买肉包，你都没给我买过。宋河选了必死的1号军，能有什么水平？他就是忽悠你。他说能养活，哎呀，笑笑，原谅我吧。除非你把肉包给我吃。我重要还是宋河重要？用肉包做出选择。你们干嘛去？他在干什么？1号军应该都死光了吧？不知道。那你要的肉包，谢谢。你怎么满头大汗的？唉，我去上个厕所。1号军养的怎么样？大部分死了，小部分进化成功。你们没戏了，第1名我日定了。你那液体培养期清澈的跟水一样，根本看不到军螺。刚进化嘛，哪有那么快？稍安勿躁。真的吗？那祝你成功。鬼才信！刚才看他乱加东西，简直是绝命毒师，肯定凉凉了。哟，这不是1号军讲职员吗？勤奋啊，蹲这儿吃。可惜再勤奋，1号军也不能起死回生哦。速来，你的15号军会积累酸性，不调酸碱度，下午3点全死。胡说，我的军长是很壮。魏怀，你的27号军矿物质需求特殊，下午4点挂掉。苏学短，30号军基因缺陷，不调 pH 柱，今晚停止分裂。狼哥哥，37号军缺糖，不加糖活不过明晚。他这算什么？诅咒我们？不会是真的吧？恐吓而已。他要是真懂，还能选1号军？懂了，他是想骗我们更改环境，咱们一改就中计了，军就会死。卑鄙下作！咱们绝对不改。明天让生机勃勃的军打他的脸。3次进化窗口，消化不良，退掉鞭毛，自爆。这方向也太奇葩了。终于，方向正确，速生喷剂加持，高速分裂开始。你学我？哪有？我就是觉得大瓶子好。我去，搞那么大！许霆锋那是冲刺冠军，宋河是干嘛？给死军收尸还要大棺材？咱们都换，气势这块不能输。对，不就是比大小吗？一帮跟风怪，哼！你们怎么都换大瓶子了？大瓶子看得清，比如我的军螺，一目了然。这里的每一点杂质都是大量的工程军。哦，我们的也发育了，只要出了军螺，后面就是爆发式生长。大家都很棒，认真培养。刚出军螺就心态飘了，
年轻人都会被眼前的假象蒙蔽吗？我已经等不及看君罗暴死之后大家崩溃的表情了。宋河是哪个？他。咦，这不是1号君弟弟吗？我还以为多厉害，就这个水平。1号君死光了吧？让你不信邪。原本以为你能改论文是个王者，结果是个青铜。没死光，进化完成了，刚开始繁殖。哈？下午2、3点左右，君龙就出来了。到今晚，数量会超过所有人。小帅哥君不行，但幽默感还是不错的哈。兄弟，你去说相声吧，我一定买票。 1号君进化后是非常优秀的胚子，到时候范桃学姐、熊学长，你们俩得好好求我，道个歉，我再考虑给你们用。小帅哥你真可爱，姐姐一定好好求你。别动手动脚。行，你要真能把1号君养活，我们叫你爸爸都行。你不该吹牛的，等2、3点养不出君落，他们肯定还会来嘲讽你，搞崩你的心态。放心，学姐，到时候心态崩的不是我，是他们。 好好看，好好学，这份泰山崩于前而面不改色蒙牛的功力，值得我等学习。宋河说3点死光，现在2点半了，活蹦乱跳，想骗我改环境，没门儿！啊！你脸色不太对啊，怎么了？分裂到一半停了。 应该是观察太久，我换个新鲜样本看看。怎么回事？坏了坏了，死得越来越快，像瘟疫一样！我去，吓人！是不是缺营养了？快加补养液！死亡旋风非但没有停止，反而更加猛烈，满屏皆是死书。他说中了，真的说中了！不行，不能让他看笑话。 我还能抢救，酸性积累必须调成碱性，可是 pH 值到底要多少？多一点少一点都会全灭。让我看看。啊！你干嘛？我看到了，酸性积累导致分裂中断，你还有10分钟，给你个机会，求求我，我告诉你怎么救。不需要，我自己能行。好，你很勇敢。别嚣张，难道只有你会？ 我自己也能救回来！快拿5个小瓶子来，把溶氧液均分，帮我调 pH 值，弄5个不同的碱性梯度，快快快！怎么样，活了没有？死光了，死得干干净净。怎么可能？宋河的预言准了。那个反贼怎么会懂工程军？那他为什么会选必死的1号军？宋河，你的培养瓶出军罗了！怎么可能？1号军不是必死吗？假的吧？别是什么杂军混进去了。想看就看看吧，给你们小刀拉屁股开开眼，见识一下什么叫真正的养军大师。这是怎么做到的？我去，好巨大！这倍数没问题吧？怎么跟公交车似的？但是怎么长到这么大还不破？原来我在第1层，他在大气层。好烦，又是一天白忙活。教授骂得太狠了，心都被扎透了。哎，快3点了，去看看隔壁高中生怎么样，找点乐子。咦，宋河那边很热闹啊。肯定是他的军挂了，大家在围观处刑现场。你俩要去哪儿？教授，我们去看看高中生的实验情况。对，去就回，关怀一下学弟学妹。别以为我不知道你们那点臭毛病，对高中生客气点，别老欺负人，也不嫌丢人。哪儿敢啊！我们是去指导工作。最好是别出幺蛾子，逛一圈赶紧回来刷试管。是，马上回来。欢迎参观，又大又肥的1号军，全实验室仅此一家，限时免费。不可能，1号军不会活的。让我看看。我操，这是什么？看外形是1号军，但是为什么会这么大？不会是突变了吧？还是某种巨型杂军？小范、小熊，别玩了，回来刷试管。吕教授，您来看看这个。教授，是1号工程军，1号军养活了，而且还变大了几倍。1号养活了？怎么可能？1号军当初连我都放弃了，哪怕能活1/10都是奇迹，怎么可能？
快，把人都叫过来！吕教授让大家去看1号工程军养活了。老吕，别看了，挪地儿。稍等，美！看来这1号军比我想象的还有用，能让这帮老头疯成这样。坏了，咱俩不该嘲讽宋河的，得罪不该得罪的人了，这绝对是找死！去道歉。宋河学弟，那个，我们来道歉。之前我们态度不好，有眼不识泰山，希望你原谅。啊？你们俩怎么回事？我还是喜欢你们刚才那副桀骜不驯的样子。恢复一下。对不起，我错了，真错了，给个机会。以后绝对不敢了。道歉没诚意啊。不过正好替我办件事儿。您说。你们学过的所有化学课本，从高中到大学，甚至博士阶段的，都给我准备一本，送到我宿舍去。必须恶补化学，生物强无敌，化学是弱鸡，这不行。正好缺2个免费苦力。没问题，包在我们身上。这份1号军是哪位同学培养的？哪位天才？人呢？他。看看，一表人才，青年俊彦。你叫什么名字？宋河。这老头看着白发苍苍，手劲怎么出奇的大，快被拍出内伤了。来，和我们讲一讲，你是怎么成功培育1号军的？用了什么办法诱导他进化？讲一遍过程和思路的话，可能要花很长时间。愣着干什么？搬椅子来，给宋河同学倒水。我最早是受 Nature 上一个大肠杆菌进化实验的启发。密歇根州立大学有个教授 Richard E. Linsko， 从1988年起搞了个伏系研究，把一株大肠杆菌分为12组，在低葡萄糖的柠檬酸脱氧机里培养，天天传代。到了2016年，终于观察到大肠杆菌变异出一种突变蛋白。我就想，如果我把培养环境的变化扰动的激烈一些，但又不至于让菌类死光，是否有几率加速这一过程？其实有赌的成分。赌细菌面临生死危机时，进化的概率更大。想要加速进化，最好顺应趋势。1号菌很活跃，致命问题是吃得太大把自己胀破，所以更坚韧的细胞壁就是合适的方向。离谱！高中生给教授讲科研，要不是亲眼见到，这场面谁敢信？确实强到变态了，做梦也很难信，这他妈是高1！咱们有点搞笑了，竟然妄想在实验室击败宋河，根本不是一个段位。宋河尊贵铂金，咱们顶多绝强青铜。别抬高自己，咱们撑死算个黑铁，没啥意义了。第1名妥妥的宋河。哎呦，使不得，您太客气了，您是长辈，我是晚辈。原来是客，而且我这杯茶也是向贵公司赔礼道歉。研发不顺利，取得了一定进展，工程军有了几种备选，但并不理想。不过过几天马教授参加学术会议回来，会亲自挂帅。马教授要回来了，那就好。当初公司选择和京海大学合作，很大程度上便是奔着马教授的名声。是实验室的电话，可能有大事，一般不给我打电话的，请接。好，我这就过去看看。庄总，喜讯，工程军改良有重大突破，有没有兴趣同去看一看？荣幸之至。庄夏，这个难伺候的金主怎么来了？庄家派这个唱红脸的来，看来是对进度很不满啊。庄总，楼院长，昌教授，正好，老昌一起去看看新研发的工程军。刚打电话说突破不小。及时雨是谁的团队完成的突破？吕承恩、季子宁还是陶妙春？不知道，电话里没说，去看看就知道了。人呢？刚取得突破，不应该全员庆祝吗？在那边。其实能合成出木质素更好，但暂时很难做到，所以我寄希望于半千烷素和钛焦氧混合来增强1号军的细胞壁。半千烷素也有很多选择，最终我做成功的是聚半苦糖套精米素类。这声音听着很年轻，是谁？院长好，庄总好，昌教授好。这是范陶同学，发过好几篇 SAI， 听说工程军取得突破了。我手里就是，正要去确认军种。原来是吕承恩教授团队完成的，确实是康熙人。老吕工作勤恳，也不意外。看来今年评先进，老吕大有希望了。多亏了他救场。其实这次工程军突破不是吕教授的功劳。对啊，刚才听讲话是个年轻人，是吕教授的徒弟。不是咱们实验室的人。
是一个金海四中过来学习的高中生宋和，他完成了工程军的改良。谁？金海四中的高中生宋和。怎么会是他？那个数学天才，现在连生物工程军也能改良，这还是人吗？我先去做 PIR 验证，20分钟出初步结果。我有点不放心。您可以用显微镜观察一下。宋和改良的军体型巨大，自然界没有这种尺寸的大藏弓军，基本可以排除杂军。厉害，属实厉害，确实是重大突破，能做到这么大。教授们都很激动，这成果甚至可能发顶刊。高中生发顶刊？我猜的。暂时能讲的就这些，接下来我想完成一项工作，总共有40种废掉的工程军，我想把剩下39种都改良了，看看能成功几个。工作量很大，我需要一个团队，谁愿意来给我打工？虽然没工资，但论文可以挂名。有人愿意来给我免费打工吗？我，老吕，你举什么手？你还要研发抗生素？工程军不就是为了抗生素造的吗？老纪，你放下，你还要带学生，带学生正好，把学生弄过来帮忙。我的学生是人才，比你手下那些刷试管都不利索的强。你俩都放下，这项目有我一个教授足够了。我不负责抗生素，时间最充裕。老陶，你变了，平时事事无所谓，今天怎么这么积极？上次乳酸菌项目你抢了，这次你必须退出。教授组想背着我上我就行了，你别不快。怎么了？我只是想白嫖几个研究生，怎么教授们也来求白嫖？宋和同学，我带了9个研究生，人手最充足。宋和同学，我时间最富裕，每天帮你盯2个小时实验。别信这俩老东西，他们只想蹭论文。宋和，为师有钱。我的科研经费多到花不完，你想搞什么项目，费用我包。你看上了什么尖端仪器，我都给你弄来。我虽然时间不多，但每天一定来帮你解决问题。而且论文我亲自帮你写，想发大刊物，数据要硬，包装也要好，这方面我经验最足。这家伙是个超级辅助啊！我不会像某些无良导师那样抢你的第一作者。这个项目做成，一作绝对是你，将来申基金评职称都算你的硬通货。那您老的要求是？只有1个通讯作者。毕竟我提供经费和指导，还要负责投稿通讯。如果你同意，我希望能挂这个名。摆明条件，利益分配清晰，这比那些含糊其辞、事后抢功的老板靠谱多了。而且众目睽睽，他赖不掉。咱们像后妈养的，他才是亲儿子。恭喜吕教授收徒啊！看来得给宋和办张旁听卡了。我就知道你必成大器，没想到这么快。娄院长好，娄院长好，昌老师好，我是庄夏，这个项目的投资人。百闻不如一见，宋同学一表人才。庄总好。眉眼和庄启言很像，果然是他哥哥。现在忙吗？不忙的话，找个会议室一叙，谈谈报价。好的。我妹妹在家提起过你，我父母好像对你很警惕，你懂吧？令尊令堂误会了，我和庄启燕只是同学，不必解释，我不管这事儿。我这人读了个海外水硕，肚子里没墨水，全靠爹妈有钱。所以我最佩服真才实学的人，特别是你这样的年轻人才。这是合同模板，金额一栏我没填，请宋兄自己填一个数，算个见面礼。不着急，拿回去慢慢看。京海市有任何需要，随时联系我。钱难挣，屎难吃，这条款看得头疼。改良的工程军像盖好的地基，还没盖楼，这地基到底该填多少钱？这是何意？河神，我们服了。来赔礼道歉，顺便拜码头。刚去书店挑的，一点心意。明天工程军培养，求河神带带我们。太客气了，都是同学，互帮互助，正好缺人手，明天劳烦几位老兄帮忙。唉，男生宿舍我们就不进了。宋和，给你的小礼物。宋哥，明天拜托啦。好说好说，感谢捧场，明天保证大家不失业。辛苦，往里放。你要的化学课本、讲义都在这儿了。喝水，挪挪屁股，我验货。这箱子少说40斤，累得我真的快不行了。你本科修化学的？双学位，大1到大4全程年级第1。保研的时候，老师们差点为我打起来，就像今天教授们抢我一样。我拼了4年才被抢，他才来几天。这就是天才和凡人的差距吗？吃糖，你低血糖了，别晕在我这儿了。求你件事儿，改良工程军的项目带我一个好不好？学姐，这不是你的风格啊！
你不是走高冷路线吗？别小看我了，哥哥，我错了，以后不高冷了。看情况吧，如果人手不够，就分你一种军。这么晚了，肯定没人来了吧？宋河你好，我是吕教授的学生左高明，带了些书过来，你可能会喜欢。大师兄，快请进。我也是来送书的。哦，明白。宋兄，实验完成后打算投什么期刊？我对学术圈不太懂，还请师兄指点。学术期刊好比做裤子，最顶级的大牛像爱因斯坦是设计出第一条裤子，诺奖得主是在裤子上设计了口袋，吕教授这种级别是发现左边也能缝口袋。至于普通博士是在裤裆上乱缝口袋，水硕是在论文里讨论口袋必须朝上，而伪货本科生只会讨论口袋是粉色还是黑色。宋兄，你的实验属于哪种？我改良了1号菌，算是知道可以缝口袋。等剩下39种改良完，我就能推测出口袋该缝在哪。你想投顶刊的大子刊？对，要么顶刊，要么大子刊。野心勃勃，但其实登上小子刊就很可怕了，大子刊太激进。是啊，别以为小子刊是大白菜，发一篇做梦都要笑赢。大子刊那是导师都要供起来的级别。我不喜欢小的，我喜欢大的。吕教授帮忙，加上这么多人力，如果只搞个小子刊，就像请客吃泡面。对不起大家，必须冲大子刊，甚至顶刊。我争取期末考试前完成。那我们先回了，明天还要跟你干活。带我一个，我干活麻利，狠狠用我就行。太吓人了，高中生发大子刊，敢笑皇朝不丈夫啊！能跟他混一篇小子刊，我就感激的要磕头了。大子刊，我想都不敢想。不行，我得跟老师汇报一下。老师，我去见宋河了，他目标很吓人，这次想发大子刊。年轻人敢想敢干，很好。我觉得希望渺茫吧。如果剩下的39种菌能成功9种以上，大子刊能摸一摸。这么晚别讨论它了，让我兴奋的睡不着。我看你是想让我折寿。手机关机了。脑子不够用了，这题怎么这么难？你好卷，都快卷成麻花了。因为宋河，他才是卷王。我跟他做同桌，不学习都有种罪恶感，想趁他不在拼命学，等他回来秀他一眼。没错，人活一口气，他老仇富我笨蛋，我要把分数拉上去打他的脸。那个，我刚刚在厕所听到一个关于宋河的重场八卦，能炸翻学校那种。我在犹豫要不要告诉你。卖什么关子啊？快说快说！我怕打击你自信心。没什么好怕的，我自信心早被宋河碾成饼了。宋河成功改良了一种工程菌。就这？工程菌是什么？改良一下很牛吗？具体难度我不清楚，但在实验室引发了轰动。教授和研究生们把他团团包围，向他求取真经。还没完，庄周科技公司的2少爷恰好探班，提出重金购买宋河改良的工程菌，合同已经到宋河手上了。宋河挣钱了？这么快？能卖多少钱？估计18000肯定有，说不定好几万。好几万？上万块？能去食堂吃鸡腿吃到毕业？贫穷已经很可悲了，同桌的暴富更让人揪心。还有，宋河明天要带领实验室的人搞项目，权威老教授挂帅指导，带研究生帮他干活，准备冲击期刊论文。这是高中生能干的事儿？暂时就这些。这是我上厕所偷听生物竞赛队学姐说的。完了，他回来还是能骂我笨蛋，这下永世不得翻身了。别难过，在宋河眼里，咱们都是笨蛋，被他骂不丢人。不想学了。宋河搞出大新闻了，在生物实验室。什么新闻？他改良了一种工程菌，惊动了教授。接下来要带团队做实验，争取发论文。我猜过他能搞出名堂，没想到是搞出新闻，强的骇人听闻。这成就能写入京海四中校史了吧？恐怖，宋河实力越来越恐怖了，我输得不亏。宋河专攻生物，未来一段时间，他的时间耗在实验室，数学肯定会落下。龙哥，未必。未必。当初我和宁墨也是这么想的，以为他会战略放弃一颗，但他证明了他2颗可以同时独孤求败。你们被吓怕了，选入竞赛队不难，大考才是鬼门关。到了顶尖竞争，他无法兼顾。没错，他想在实验室杀出个黎明，数学必然舍掉。臭小子，
真给老师长脸。可我也没教过你这些啊。天才不需要条条框框，只是如果你将来在学术圈叱咤风红，是否还会记得多年前的高中生物老师呢？宋河，什么时候用第一实验室？直接来。好嘞，教授，我土法科研，暂时用不着高端设备。有空我帮你看看，你先干着，加油。拿纸笔来，我写培养基配方。每个人严格按要求做，争取今天初步改良3、4个菌。我会全程打分，分数高的论文署名靠前。一天改良3、4个，这也太快了吧！细菌突变是偶然的，这实验起码得几个月。来吧，领任务。接种轮烧到红热，想污染培养期吗？范桃，乱七八糟的东西收拾干净，枪头盒、血清批判器归位。杜来，口罩戴好，口腔支原体万一污染细胞，整个培养瓶都得扔。那个水雾锅清洗一下，加点抑菌剂，别加双抗，加2%硫酸。范桃去干卫生，培养箱用0.1%的新布栏木洗一下。第一个培养瓶加1倍葡萄糖，记下时间和剂量。是。数据大过天，必须详细记录，这可是寻找进化时机的关键。杂菌污染了，我重新养一瓶。暂时不动，让他们杀，看看你的菌能不能把杂菌养料抢光。下一轮杂菌要是多了再换。第2瓶加微量乳糖，第4瓶上调 pH 值到7.2。有什么好紧张的？这帮高中生就算了，怎么范桃、易春晓这种研究生也吓成这样？我搓手干嘛？我可是吕教授的大徒弟，闭着眼做实验都万无一失，我紧张个屁呀！这种压迫感是怎么回事？清醒点，左高明，他就是个高中生。别抖，手你给我争气点儿，跟吕教授做实验都没抖过。左兄，不必惊慌，时间不急。他看了，他正在审判我的操作。不错，4号瓶放恒温箱，20度。居然吓出汗了，宋河这家伙的气场到底是怎么练出来的？宋河有点东西，一上午养出这么多菌罗，比咱们自己养快2倍。但是按资料说，下午会有密集死亡，就看他能不能力挽狂澜了。怎么我这还没进化？看起来毫无动静啊！急什么？细菌进化又不是换衣服，1星期突变1个就算神速了。每个人40分钟吃饭，错峰轮休，一半人先去，另一半人盯着。唉，实验进入关键时刻了，下午3点左右会有一波密集进化，争取今天搞出3、4个种种，饿的先走。徐霆锋，回来给我带份咖喱鸡。我看宋河今天忙起来了，老吕，他有目标了吗？大子刊，宋河想发一篇大子刊。大子刊太激进了吧？有高中生发这级别的先例吗？大2发顶刊 Cell 的天才，好几年才出一个，高中生闻所未闻。确实前无古人。吕教授，你也觉得你这小徒弟太激进了吧？这不是激进，是心浮气躁。这种孩子最气人。老吕，你年纪大了，别气出心脏病，不如把宋河给我带，我帮你摆平。老纪，你算盘打得太响了，想抢宋河，除非你在我饭里下炭疽菌。那不是左高明吗？叫来问问。高明，老师们好，坐，聊聊天。宋河的实验怎么样了？上午很顺利。宋河指导之后，我们养菌速度很快，比我亲手养至少快1倍。比你养还快1倍？你是吕教授手下最快的学生吧？高明养菌确实比我还快一点，青出于蓝。宋河养菌有什么诀窍吗？他用肉眼观察，看一眼显微镜里的状态，立刻下令添加什么成分。我觉得挺不可思议的，仿佛他是个细菌大夫。中医讲究望闻问切，他只需要望，
一眼就能给细菌开方抓药。给人看病只凭肉眼都容易走眼，给细菌看病，一眼就能对症下药，厉害！宋河是奇人异人啊！下午开完议会，我有空去实验室瞧瞧。还有，来吃饭前宋河说了，下午3点左右会有一波密集的进化，他想今天初步改良几种工程菌。什么？精确到3点钟？怎么能如此精确？一口气3、4种，太快了！我以为至少得几10天，今天就能进化。年轻人是真敢想啊！我们干活的同学私下也觉得可能性不大，但宋河宣布的时候很有信心。有意思，真有意思。下午3点是吧？例会如果结束的早，我必须赶过去看看。pH 7.7，双倍乳糖，传代。上午还挺悠闲，怎么下午突然变成打仗了？宋河是不是快出结果了？看上去变忙了，可能在抢救变差的菌。听君一席话，如听一席话。老吕，我手头项目3点忙完，休息半个小时就过去看他。既希望他成功见证奇迹，又希望他失败。左高明这家伙运气真好，又能蹭论文了。准备，准备！氯化钛和双抗加1点，然后吐2口唾液。唾液！快，没时间了！搅匀，10摄氏度恒温培养10分钟，快！呼，10分钟后大部分菌会死，别慌，继续养。之后记录所有指标。为什么要加唾液？唾液含唾液腺激素，能促进细胞分裂。准备，尿酸、尿素、葡萄糖，统统加进去，微量。只有尿素和葡萄糖，没尿酸啊！咱们这儿没有糖尿病人吧？杜来兄，速去厕所尿一个试管底，再加点葡萄糖，直接往培养基里加尿。没错，童子尿。宋老师，这波又是什么操作？大肠杆菌吃尿素分解胺，尿酸刺激，葡萄糖供能。接下来会死很多菌，注意观察。我准备好了，要眼泪还是汗颜？都不要。精氨酸，你在想些什么？氯化钠、乳糖、柠檬酸，加完了放进恒温箱，37摄氏度养半小时。明白，马上办。吓死我了！还好我的配方不像前面那俩变态，听起来蛮正常的。3种菌都卡在窗口期上完成了。范桃的是长寿菌，杜来的是激素菌，左高明的是巨大菌。不知道能不能多签几份合同，感觉离暴富不远了。哎呦，院长好，吕教授好，你们走路没声啊？我们来看看工作有什么难处。很顺利，已经完成了3种菌的进化，正在培养。3种，一口气，能看看吗？能是能，就是比较麻烦。范桃，显微镜。这全死了，一个个皮开肉绽的。宋河，让你创造生灵，没让你给阎王冲授意啊！进化是少数幸运儿的天命，几万个里面活1个就算烧高香。现在只能肉眼在尸体堆里找活的，万一没活的呢？找，我和老吕帮你找。这3种菌都用了什么诱导手段？范桃的加了唾液、氯化钠、双抗。唾液干什么用的？提供硫锌离子和唾液腺激素。杜来的菌加了尿液和葡萄糖。啊，尿液？对，杜来同学新鲜的童子尿。这哪是科研，这分明是炼丹。古代术士才这么搞，胡乱添加，最后炼出一堆毒药。这宋河
路子太野了吧？那氯换价乳糖凝王酸，不过时间没到，还不能看。合着最靠谱的那道菜没熟，只能先啃这2道黑暗料理。刚才又看到几个窗口，可惜全是垃圾进化，根本没条件。唉，当个人类真不容易，感谢祖先不杀之恩。老腰快断了，万一宋河这炼丹术不靠谱，我在这苦熬1下午图什么？要不找个学生替我？有了！有了，真有了！我看看，成了，体态没变化，是内在进化，寿命、觅食能力都提升了。我这也有了，外形变了，2根长鞭毛。几年前我在医院化粪池见过这种突变体，看来尿液成分能促进鞭毛生长，这可以做一个课题，探讨尿素番胺对大肠弓菌家族突变的影响。出一篇 SI 轻轻松松。是的，保底3层 SI。我上一篇 SCI 用了500只小白鼠才成功，他这随手一搓就有了。怎么样，要不要做？我教你流程，几个月后你就是 SCI 作者了。没意思，这破课题谁爱做谁做吧。3区 SCI 没啥研究必要。宋河，好课题很珍贵，你想冲大子刊不稳，但这篇 SCI 10拿9稳，哪怕评个市级3好学也用得上啊。浪费时间啊，老师，我能做拓扑题了，为什么还要花时间正三角形相似？这课题送给师哥师姐吧，给我充张饭卡就行。我来冲！我充1000、2000、3000。行了，课题给我，我安排人做。这是我的教职工饭卡，去教职工餐厅随便刷，报销额度你吃不完。院长，这太贵重了。看似恩赐，实则圈套。教职工餐厅难赐的要命，清汤寡水，也是为了省经费。我们平时都去学生食堂，偶尔也是有硬菜的。没事，清淡点健康。感谢院长。宋河，听说你的菌进化了，来人，请陶教授欣赏。哇，我是不是该收门票？沾沾喜气，你是生物实验室的吉祥物吗？啥玩意儿？沾沾喜气，沾沾喜气。别摸，这是另外的价钱。你们搞什么封建迷信？有了这张御膳房卡，带同学们白吃白喝，岂不痛快？这哪是同班同学？高3的怎么也来蹭饭？楚龙，你好意思吗？堂堂数学神徒大老远跑来就为骗个肉夹馍？你们怎么来？这么多人，包大巴吗？行，早点来，带你们逛逛京海大学，能玩1天。这帮人是有什么大病吗？加2组苯避孕酸。好的，宋哥，马上加。那就是养菌大师，好帅啊！楚龙和冷向文来者不善，数学绝对不能露怯。谁啊？大懒虫，是不是在睡懒觉？同桌？送你的猪桥，家里自己卤的，正好给你补补猪脑。谢谢。不过我如果是猪脑，你的脑袋是什么？头打！你是怎么摸到这儿的？我找到的。依依，你为了早2步见帅哥，连东西都不帮我提，见色忘友，瞎说什么？我是来惩罚他睡懒觉的。想多了，宋河不用睡觉，他是通宵战神。给数学家的自传，本来想送习题，但怕你做完了，就送这个吧。多谢多谢，正合我意。快请进，随便坐，我给你们泡茶。我靠，宋河你开书店啊？同学和学长学姐送的，我也愁怎么带回去，打算走之前全啃完捐了。又吹牛，竞赛队恨不得剥了你的皮，还送你书。不信你翻翻扉页。我现在这可是生物实验室的一方主主。我靠！陆来、许听风，这都是高年级的大神啊！他们叫你老师。喝茶，这是从教授办公室顺来的茶叶。依依，那是宋河的床。宋兄，渊兄，你手里那是？稍安勿躁，帮你看看宿舍风水。
辟邪的。这楼离校湖太近，恐有水煞，晚上容易招阴气，靠谱。你说那女鬼她漂亮吗？送你的冬枣，吃香蕉补香蕉。香蕉加冬枣，你俩是想让我尝尝吃粑粑的味道？咦，你居然知道？少来这套，喝茶。既然没骗到你吃粑粑，那就讲题吧。全班凑的高含金量错题，特来西天取经。你们怎么来了？去年竞赛前的知识点总结，你看完给宁墨就行。谢了，这礼物贵重。来者不善啊，这是要当面切磋数学进度。走吧，看你们都带着家伙，咱们找个自习室，放马过来。我先讲生物，再讲数学，雨露均沾。这种遗传题是给高中生做的，你也好意思拿来？基因分离定律算分子概率，显性基因、阴性基因，看清楚表现型和畸形的对应关系。这种速分题，级数收敛性，莱布维斯判电法不满足。用泰勒公式展开。别愣神！我操，你在干什么？这题很简单，不满足莱布维斯判电法，直接上泰勒公式展开到第二项，再用比较衬先法就出来了。搞定。下一题，我和楚龙半小时才做出来的题，他3分钟，还是心算。冷象文的题太浅，看看我的。我操，楚亲自向宋河问题，这怎么可能？龙哥，你这是难为我啊！你都不会的题，我能会？我不是万能的，有些方面你比我强。半小时够吗？10分钟足矣。我先给老丁讲完生物，心算出结果，再给你写过程。宋兄居然还为了先给我讲题，让楚神在一边干等，这牛逼我可以吹1年。这道题有3种解法，想听几种？自然3种都想听。好，先讲最简单的，这是曲顶柱体，先通过坐标面投影区域逆推高度。我好像悟了，后面几道同类型的我自己试着做，你先帮别人的。行吧。3种解法，随随便便就把楚龙讲悟了。我想跳楼，可惜这是1楼。走吧，12点了，请你们吃饭，吃饱了再学。宋兄，咱们这是去哪儿？教职工餐厅，这规格太高了吧？咱们随便吃个肉夹棉就行，没必要破费。格局小了，我有院长饭卡，随便刷，扶墙进，扶墙出。真的假的？哇，生物学院院长楼鹏烨。别管哪来的，进去随便挑。进去坐下说，看你俩这架势是有什么秘密任务？谁先？我先。我和妍妍不用回避，我要送你的礼物，她大概猜到了。别叫我妍妍，恶心。我们冷家是商业家族，长辈有忧患意识，成立了冷氏创业投资基金，这是给你的投资意向书。你们家要投资我？我是个高中生啊。投资要趁早，你是破天荒第一个被列入投资对象的高中生。为什么？因为你在实验室改良了28种工程菌。你现在没想过创业，但你有没有想过，你今天能改良细菌，明天就能改良药物？有效的新药，利润是天文数字。没错，诺和诺德靠2款己方药，市值干到了4180亿美金，富可敌国。庄启言家里是做药的，他最清楚。宋河，你年轻的令人发指，又展现出极强的科研天赋，你早晚要走上研发这条路。与其以后寄人篱下，不如现在拿冷家的钱，未来自己做药企。除了资金支持，还可以给你提供法律顾问，提供管理人才，提供科研人手，凡是你需要的帮助，我的家族会慷慨支援你，是真金白银的承诺。非常感谢你的家族，也非常感谢你。这礼物的贵重超乎我想象，将来若有需要，我会考虑。万一将来真搞个生物科技公司呢？背靠系统，总不能去开发减肥药，说不定能试试攻克糖尿病、攻克艾滋、攻克癌症。你改良的工程菌，庄夏哥给你开多少钱？对啊，我二哥开价多少？他给我合同让我自己写价钱，我还没想好写多少。狠狠往上写，我哥有钱，敲就行了。确实，大胆点写就行。老庄啊，那是你亲哥，你鼓励我从你亲哥手里捞钱，真的合适吗？有什么不合适的？这位公子哥都发动家里人，成百上千万收买你了。你不是改了28种工程菌吗？打包卖，1种1万，卖他28万，1种1万太狠了吧！我只干了1星期，有时候一下午改好几种。公子哥不懂行情，
一种5万没问题，28个打包卖140万。140万，疯了吧？我干了1星期，你说能挣一套房？咱能给点靠谱的建议吗？一个教授带10个研究生的研发团队，想弄出这些工程军，得忙8个月。教授1个月开3万，研究生1个月开8000，你算算8个月是多少钱？88万，这只是工资，还没算材料和仪器设备。我缓缓。老庄，你的礼物是啥？我本来以为我是大礼，结果被臭冷像文比下去了。账号密码，你可以卖题了。不过好像来迟了，你在实验室随便搞搞，挣的比卖题多。不迟，多谢，这礼物非常棒。下周你还在实验室吧？继续改工程军吗？不，我想去第一实验室学抗生素研发。教授们和我关系不错，不知道他们会不会答应我。肯定没问题。话说你们家要研发什么类型的抗生素？大环内酯类、氨基糖苷类、贝塔内酰胺类？你说专业名词我听不懂，我只知道是针对超级细菌的抗生素。现在很多 ICU 里养出一些超级细菌，万古霉素、美罗佩胺同时用都杀不死。万古霉素是抗生素界最后一道防线，毒性极大。现在最后一道防线都破了口子，情况得多严重？我们打完饭了，走，请你们干饭。不要看了，越看越难受。老赵快瞎了，也看不见你。马教授，老赵到底怎么搞成这样的？你答应留下来帮忙，试着救救老赵，签保密协议，我再告诉你。心理素质好吗？怕看死人吗？没问题。回去拿取样瓶，10分钟后发车带你去老赵出事故的现场，做好心理准备。防化服别脱。老赵是感染生化战剂的多种致命菌，各种抗生素用过了，万古霉素、美罗佩胺之类的全部管用，暂时没有能治的抗生素。上半年你做的新炸药很厉害，我看到内部喜报了，比全氮阴离子盐炸药强20%，什么时候量产？量产尚早，威力上来了但不稳定，不方便往火箭弹和炮弹里装。制造了一批3000斤航空炸弹样品，在戈壁坡每天扔几颗测数据。喜报给你的批语是：发明火药的民族再次重新定义了火药。写喜报的笔杆子太浮夸了，哪有这么夸张？不夸张，下个月你奖金就批下来了，8位数，期待一下吧。远邦马同城口令：兴安岭。前面还有几道岗，每道岗会告诉你们新口令，千万别错。那几道岗是新调来的同志，不认识你们，口令对不上，车一动，他们马上开枪。下一道岗的口令：蓝玉。最后一道岗了，同志稍等，工作队的人马上通过。往前还得走200米。教授，这到底是什么地方？抗战时期东瀛人开掘的秘密基地，刚发现没多久，初步确认是一个生化武器的研发基地，里面找到了大量细菌战文件，还有实验室、毒气室、万人坑。从柏油路消失的地方算起，这么深的地下工程，当年得累死多少劳工？东瀛人没把这地方毁掉吗？很多细菌战遗址，他们怕战后清算，走之前都会掩盖。掩盖了，从地面到这个位置，路全炸塌了，用上百吨水泥灌死。我们花了很久才打通，但从收集的文件看，这地方不是因战败正常撤离，很可能是突发事故紧急撤离。事故？基地记录截止到1943年8月，那时候他们在战场上打不赢，正需要在鲁西和济南投放虎列拉。8月正是需要这里开工的时候，但基地突然停了，人全撤了，库房物资没搬，私人物品、家信、照片都没拿，厨房锅里还有米粥，军官桌上有吃了一半的肉饼和写了一半的实验进度，就像发生了什么事情，让他们什么也顾不上，一窝蜂逃命。有几十个逃得慢的，被自己人用水泥合灌死在半路了，死状极惨。那些东瀛人杀了咱们多少人啊？光头谷就收捡2000多个了，附近保守估计还有上万，这只是冰山一角。往前左拐就到了，去取点样本回来，带回实验室。老赵是在这儿出事故的，外面几10年积湿地，墙上写了积水部队，老赵肯定穿了防化服，
怎么还会中招？刚发现这个仓库时，闸门是封死的，拧开之后炸了。东瀛人留了炸药？不是，单纯气压高，像高压锅猛地掀盖，有个兵当场牺牲。老赵的防化服面罩被炸破了，仓库喷出来的毒剂直接浇在头上。仓库为什么会气压高？保存生化战剂的仓库不该是负压吗？好几十年了，仓库原料桶全是翻倒的，积了2米厚的生化油液，开门全喷出来了。这是个存放废菌的仓库，400多种废菌囤在里面，就像个养蛊的巨型罐子。过去几十年，里面的菌疯狂彼此吞吃，代谢出海量气体，积攒了几十年的毒气和毒菌。我们初步分析了提取出来的菌，变异菌多得数不清。老赵身上也全是杂菌，抗生素用下去，教授，老赵的情况到底怎么样？刚才首长给的命令是斩钉截铁的2个字：救活。能救活吗？刚开始好转，很快又不行了。各种治疗手段用过了，没用。心脏动了2次手术，感染减掉了不少，肾也呛上里，吊着命。全身严重沾染，就算靠伊斯莫续命，又能续多久？器官可以等移植，但感染必须解决，否则移植上了也会烂掉。对，老赵能不能活，关键在抗生素。国内外目前研发新抗生素的只有10来家，进度都不明朗。我们的几支研发小组紧急调来了，正在通宵达旦赶进度。把你调来，就是实在缺人手。你主攻化学，生物底子也好，去实验室帮帮忙。只要有效的新抗生素出现，老赵就有活路。现在进度如何了？我尽力而为。我这2天要离开，回京海大学，他们团队在忙着研发新抗生素，我回去帮帮忙。京海大学他们的团队死马当活马医了，万一有奇迹呢？老赵在病床上受苦，有一线希望我也得抓住。教授，我一直有个疑问，这废弃基地埋得如此隐蔽，到底是怎么被发现的？不是几10年前就封死了吗？谁和你说这基地废弃了？什么意思啊？几个月前，有4个东瀛地质协会的学者借学术交流的名义入境，会议在南方，他们却偷偷跑到北方。我们的人查出他们是间谍，就放长线钓大鱼。这帮间谍带着探测仪器，深更半夜跑到这里测绘，抓捕后审了整整10个小时才招供，说是回来找这处基地的，想看看里面的情况。别的不用你想，你我的任务是造抗生素。明白，抗生素。既然你不回学校，下周我继续用你饭卡啦。用吧用吧，小饭桶。我刚刚算了一卦，你下周会有大喜事。当真？借半仙吉言。等你下周回来，晚上同去厕所学习，还是咱们俩踹墙开灯比较默契。楚龙和冷向文没节奏感。好，回头咱们组个厕所乐团。下次数学考试切磋一下。不行啊，龙哥，你满级 boss 了，我还是战五渣。你是战五渣，那我算什么？加油，好好吃饭，学习别太拼，身体最重要。休息结束了，新的战斗该打响了。老吕，你小徒弟来了。小宋，进来坐，进来坐。老师，我想学做抗生素。学做抗生素？你现在还太小，可以试试。稍等，我忙完这组测速，给你好好讲讲。你先找季教授学学流式细胞仪。松河啊，看看你找的什么烂师傅，居然不亲自带你，把你打发过来。老吕明明就是不看重你，他不要你，我看重你啊！不妨改投我门下，我手把手教你当生物家。我快弄完了，小宋你回来吧。我不知道你对抗生素了解多少，有什么问题尽管提。老师，我想知道现在的抗生素都是怎么研发的？是学到某种程度的知识后就知道该怎么做了吗？知识当然有用，但知识只能帮你做一件事：猜、还有试。这是目前人类造抗生素的2种手段。虽然我们现在有一堆昂贵先进的仪器，但研发新抗生素的过程依旧非常原始。有多原始？季教授年轻的时候在惠氏制药公司上过班，他那时候的工作就是挖土，挖了整整1年的土。当时我买了辆2手面包车，里面配了水槽、煤气灯和取样工具。我女朋友在前面开车，我在后面东瞧西望，时不时喊一声停车，然后我就冲下去挖1布袋的土。如果是在海边，就挖1袋白沙，就随机挖土，从土里找合适的菌造抗生素。没错，
我有些同事来自辉泰诺卡摩克这些制药巨头，和我干一样的活，只不过我挖土前拜佛，他们挖土前划十字。制药巨头们花几十亿美金建实验室，但所谓科学论证和精心规划，在找新菌种这块根本没卵用。抗生素研发一直就是这个路上，挖点土带回实验室分析，一直挖挖挖，我们天天灰头土脸，在婚恋市场卖相极差。我当时那个小富婆女友，就是因为我天天痴迷挖土，感觉被冷落，含泪跟我分手了。我老纪好歹也是名门之后，祖传染色体，怎好教育番人？那年我挖土200多天，成功搞出了一种兽用抗生素，这可是造福人类的功绩。女人又算什么？季教授竟然是传说中的西格玛男人，真汉子！言归正传，你也听到了，抗生素研发的主要办法就是试错，比如链霉素，是瓦克斯纳带着50多个学生筛选了1万多个土壤菌株找到的。平阳霉素、密云素、红霉素，全都是从各地的土壤样品里分离出来的。历史上有名的抗生素基本都是依靠发掘土壤，大量实验试错，最后碰运气碰出来的。一方水土产一方抗生素，知道背后的原理吗？土壤里细菌真菌多，生态位近似。抗生素是不是菌类用于互相战争的化学武器？一种菌分泌出抗生素，把其他菌活活毒死，就能占据生存空间。聪明。只能挖土碰运气吗？就没有能在实验室里运用知识搞出来的抗生素？有，刚刚给你讲了试，接下来就是猜。以万古霉素为例，有人曾在 C 端引入3级铵，增强了活性，后人就琢磨多引入几个是不是更强。这就好比造车，给独轮车加3个轮子变4轮，速度快了，于是有人想加100个轮子让车逼近光速，结果发现不行。但是再稍微改一下，引入4级铵，成了活性最高，拉升了1000倍。感觉就像古代医生尝百草一样，归根结底就是边猜边试。比如今天尝了细长的白毫银针，觉得好喝，明天遇见细长的太平猴魁，就猜也能喝，拿热水泡了试一试。没错，幸运的话遇到好茶叶，不幸运的话可能把松针仙人掌刺泡了喝，难喝的要命。总之，猜占1成，运气占9成以上。搞了半天，今天药物研发和古代胡乱尝药是一个路数，科研的本质是炼丹，也是有区别的。去云南吃过荒山里的野菌子吗？有些野菌子很诡异，同样的品种长在这座山上有毒，种到另一座山上就无毒了。古代医生只能困惑，但现代科学能提取成分，发现是因为2座山土壤成分不同，导致内部形成的化合物不同。古代尝杂草，现代尝百种化合物。对，尝了这么多年化合物，就没有一些大概的规律吗？比如粪坑里的东西绝对不能吃，有这种能减少工作量的规律吗？有，辉瑞的化学家提出过口服药物的5条规律，比如分子量小于500，氢键给体数目小于5等等。中医也有药物预测的5条原则，比如相反为治，用辛热的吴茱萸炮制苦寒的黄连缓解寒性；相味为治，用生姜制约半夏的毒性。老师您好牛，还懂中医，博古通今，学贯中西啊！哈哈哈哈，我最早就是学中医的，后来好奇为什么药材混起来能治病，想打破砂锅问到底，才半道改学了生物和化学。别听老吕吹得冠冕堂皇，他是中医没学明白，被迫改行的。他拿自己炼针灸，几针把自己扎瘫了，像僵尸一样只能颤抖。学校一堆老中医以为出了教学事故，吓得心脏病都要发作了，扎了他几十针才勉强救过来。之后就劝他改行，说他再学下去，老师阳寿无多。老师，我大概懂了，咱们实验室目前工作也是挖土分析吗？这么多，可能明天就能找到新抗生素，也可能10年也找不到。你想学抗生素研发，可以学，但出成果不现实。你在菌类培养方面有特长，我建议你往这个方向发展。精通养菌这门手艺，将来会有许多研发团队抢着要你。我明白了，但我还是想试一试抗生素。来吧，教你具体操作。仪器蛮复杂的，你范桃学姐和左高明学长都花了1星期才掌握。你资质好，试试3天能不能学会。第2组做完了。老师，有哪里不对吗？都对，那我再做1组。好。这孩子是天生的实验室人吗？娘胎里生下来就会刷试管？老吕，重点培养啊！
你如果耽误了这孩子，我为你喝硫酸。这么好的苗子，我怎么没抢到？我当然重点培养，只可惜这孩子顶多在咱们这一段时间，京海大学他以后肯定是看不上的。废话，资质这么好的孩子，以后绝对是前10院校一群老师抢着要。他很有可能是将来能写在咱们履历里的学生。你出去说你是吕恩恩，别人没听过；你说你是宋和的老师，别人马上对你肃而起敬。到了咱们手里，咱们就倾囊相授。至于他以后能飞多高，就看他自己的造化了。或许这神奇的孩子真的能在老赵身上创造出奇迹。拼了一晚上，一个人当5个人用，看了那么多军，竟然一个顶用的都没有。看来我没有随便买彩票就中100万的运气。好久没系统抽奖了，我可是博啊，怎么能当有挂不用的铁头云？系统调出面板，搞科研太费钱了，从未如此吃瘪。10连抽启动，将你想要发明的黑科技要求列出，精准描述，系统将自动生成蓝图，引导你一步步手敲黑科技。注意，蓝图失效前未研发成功，将受到残酷惩罚。手搓黑科技，长生不老药2项箔戴森球，我直接引领人类文明进程，3体人看了都得跑路。果然没这么容易，还有奖惩措施。抗生素的技术含量应该不算高，试试看。强效广府抗生素蓝图已除成，普通解锁1万怨念，高级解锁800万怨念。玩氪金游戏套路是吧？简直礼崩乐坏。本蓝图时效7天，研发失败，系统锁死3个月，并扣除期间所有怨念值。我还没兑换呢，怎么就开始倒计时了？系统干爹，7天无理由退货啊！麻了，被系统坑得连底裤都不剩了。时间紧迫，必须尽快凑齐8万怨念。对不起了，同学们，我不能输，苦一苦你们。审核真松，解析冷嘲热讽居然不管。继续，贾承周心态崩溃，怨念值加200；陈云云差点气哭，怨念值加400；谭成夜半嚎叫被父母混合勾打，怨念值加800；乔学义恨不得自车双目，怨念值加700。速度很快了，1小时进1万点，但时间太紧，明天一早必须凑够8万。人不行别怪路不平，我现在去秒了宋老师的题，10分钟后回来晒截图。爷8分钟速通，百强名师把我图变了，酒放这儿，关某去就回。打脸了！8分钟做了3道题，全错。宋和是黄冈还是衡水的？求求千万别去出高考卷，葛军在他面前都是弟弟，生理不适，恶心坏了。存心搞学生心态，师德呢？什么情况？这长得也太离谱了！简直礼崩乐坏！这帮学生做不出题，竟然私信我，看来还是作业太少了。怨念值突破8万点，解锁成功。下一步挖土。自然界存在大量潜力菌种，请根据潜力菌土壤地图寻找样本。没铲子，铁勺也凑合了。找到了，居然就在小湖边。老子是来搞科研的，不是来给你们送夜宵的。回头非研发个灭虫药，把你们全灭掉！小孩儿，干嘛呢？您哪位？大半夜跑这儿干啥？湖边空气养肺，不伤身体。你呢？挖土，据说这里有宝藏。喂，派出所吗？别，开玩笑呢！大爷，你一点幽默感都没有。不说实话，我真报警了。挖土搞科研，抗生素懂吗？青霉素那种，很多菌种都在土里，我这是正经事儿，您别声张。唉。一个乳臭未干的小孩儿，在人工湖边用铁勺子挖新抗生素，荒唐，简直荒唐！臭老头，少瞧不起人！等我这抗生素问世，保准轰动世界！傻小孩儿！臭老头，
下次见到我，希望你还能叫我臭老头。进度上涨6%、7%。找到了，就是这张图。接着。哎呦，尊敬的老人家，太感谢了！回头请您吃饭，我有教职工食堂卡。傻小孩儿。进度9%了，得赶紧弄完逃离案发现场，被保安逮住非打死不可。我靠，宋河，你在盗墓吗？你在说什么？你根本没看到我在挖草坪。哎呦，我怎么突然失明了？什么都看不见了。辛苦你办俩任务：第一，弄点早饭；第二，搞把铲子来，快点，我马上要出校。收到，马上来。幸亏是自己人，不过这学姐身材是真好啊。进度条10%，湖畔潜力军已全部采集。下一步目标寻找新区域。你哪来这么大的铁锹？女厕所拿的，不知道谁放的，看他不顺眼很久了，刚才在湖里顺便洗干净了。给你包子。我要打车出校的，这铁锹出租车后备箱根本塞不下呀。你一个女学生开这狂野的车，富婆啊！我爹的车，他去阿联出差，我开2天过过瘾。喏，你开。我没驾照。为什么不考？姐姐，我未满18岁，考不了。靠，我忘你是高中生了。这几天在实验室看你指挥教授的样子，潜意识把你当资深学长了。拍马屁拍歪了，你应该把我当教授。往海边开。说你胖，你还喘上了。你低头盯什么呢？看我的腿啊？没有，发呆。你挖土到底为了什么？造抗生素？实验室有1000多份教授们辛辛苦苦挖来的土壤样本，不够你用的。实验室那些不顶用，我挖的土才能出成果。你今天不白跑，等新抗生素出来，我分你几个相关课题，水几篇2区 SCI， 你读博就稳了。好大的口气！从湖边挖点土就能做出新抗生素？弟弟，你是不是被蚊子咬傻了？停吗？这附近的土应该挺复杂。不停，一直看。我说停，再停。张嘴。你这人怎么这么霸道？还没到吗？再开要出金海市了，随便找个树林挖2斤不行吗？停。你到底在干嘛？宋河甄选，随便一铲子就行了，挑来挑去有区别吗？进度条上涨11%、15%、20%，挖土阶段完成。走吧，回校。唉，可算折腾够了。这工程军的指标不错啊。老师，这是上周刚突破的1号工程军，各项数据都很稳定。我们还有20多种备选军种。这么多，看来你们几个最近也没有完全虚度光阴，总算干了点真成绩出来。老师，其实这些工程军不是我们做的。不是你们做的，买的？不是买的，是一个来咱们这儿学习的高中生做出来的。短短1周时间，改良了28种工程军，简直是个奇才。高中生哪个？快点叫过来我看看。您稍等，这就来了。宋河，过来一下。完了，这不是昨晚我在湖边闲爱树骂他臭老头的那个大爷吗？他竟然是生物学院的泰斗。宋河，快叫马教授好。马教授可是咱们生物学院的老泰山，连娄院长当年都是他的学生。马教授好。不必如此客气，我只不过是个半夜不睡觉的臭老头罢了。马教授，您放过我吧，我要早知道您这么牛，借我10个胆子我也不敢啊。你们认识？有过一面之缘。听说你养军有一手？不敢，在您老面前哪敢关公门前耍大刀。少油嘴滑舌！我问你，是不是很会养军？是。好，那我倒要见识见识。你挖的土呢？下一步准备干什么？土在这儿。下一步是培养土里的菌，通过大量分组培养，
筛出能分泌物质杀死其他杂菌的强势菌种，也就是能产抗生素的潜在菌。吕教授、陶教授、左高明，你们3个加上宋河，现在开始筛选这土里的菌，谁率先养出3种强势菌，我下个大项目就带谁。开始吧。马教授的大项目，只要拿到名额，以后前途无量，绝对不能输给一个高中生。马教授真是大好人啊！一句话就给我找了3个根底顶级免费劳动力，这下筛出抗生素潜力菌的概率翻倍了。这小子的操作规范和速度，竟然比做了几十年实验的老教授还要干净利落。出菌了！老师，这算吗？出现肉眼可见的菌笼，说明一种强势菌已经击败了周围的杂菌，占领了生存空间。算。听到没？肉眼可见就算，我马上就能凑齐3个了。只要肉眼可见就算赢，不需要养到整个培养盆那么大。废话，你到底懂不懂常识？那这样的话，我已经赢了，你们自己过来看吧。10几种杂菌在同一个培养盆里爆发生长，这不可能！你是菌神吗？这怎么做到的？一个培养盆里居然能出10几种强势菌？咱们取的是同一个袋子里的土，这养出来的效果怎么差这么多？嘿嘿，这可是菌类速生喷剂的功劳，趁他们还没来得及互相残杀，先全员催熟，接下来才是真正的地狱大混战。螺丝壳里做道场啊，用刺激性配方诱导爆发生长，提前形成多菌落共存。这需要对原生环境了如指掌，还得有极精准的配给直觉。这种野路子天才，我这辈子只见过3个，你是第4个。谢谢马教。养菌只是基本功，基本功扎实是好事，但不要得意忘形。是。下一步，你打算怎么找能分泌抗生素的菌？显微镜观察，观察它们的活动状况，筛选出靠化学杀伤取胜的品种。小菜一碟。显微镜，这里有上千种强势菌，你长了几张视网膜？打算后半辈子都盯在面镜上？强势菌的胜利途径有几种？2种，一种是靠抢食把对手饿死，一种是靠分泌物质把对手毒死。我懂了，引入竞争菌，把土壤杂菌和进食速度最快的菌放在一起。如果它只会抢食，就会被竞争菌反杀。只有能分泌抗生素的菌，才能在竞争菌的包围下逆风翻盘。反应还算快，竞争菌选谁？18号工程菌，我改良过的18号，进食繁殖速度比普通大产菌快10倍，它是筛选抗生素的最强磨刀石。很好，具体怎么操作？在培养品2端分别引入，竞争菌会像潮水一样杀向另一端，如果没有抗生素抵挡，它就会独霸培养圃。开工吧，左高明，你去给宋河当助手。是。好了，实验室现在分成2队，宋河队只有他和左高明，学院队包括剩下的所有教授和学生，比比看哪队先有进展。加油，左兄，争取周末前赢下来。你真想赢？咱俩1打10，你当咱俩是叶问。今天周一，周末晚上前必须见到新抗生素。下周我得回学校复习期末考试，年级排名不能掉。为了期末考试去研发新抗生素，行，这族谱要是能单开1页，我陪你疯。400号到500号弄好了，辛苦了，你回去睡觉吧，剩下的我来。我感觉胳膊已经不是我的了。宋兄，这实验室被你搞得像电影里造丧尸的基地，我撑不住了，先撤了。宋兄，你不回宿舍？今晚通宵。我扔下你一个人不太仗义吧？要不我陪你？不用，我通宵当饭吃，你歇着吧。那一刻我意识到，学神之所以是学神，不仅是因为他脑子快，还因为他根本就不是人类。在这些菌看来，我是主宰一切的神，他们疯狂杀戮，只想占领领地繁衍后代。可生命的意义到底是什么？睡1小时，回来正好决出胜负。
马教授，您还没走？2点多了，还不回去？离不开人，每小时都有一批培养基出结果，我得盯着。高手做派一般都是饭吃饱，觉睡足，少通宵，别拿自己身体不当回事儿。明白，但我这会儿真走不开。随你吧，年轻人不吃点亏，不知道回头，看你明天还能不能站得住。马教授，您……我是臭老头，瞌睡少。又是竞争军，不能直接扔，万一有长得像的杂军被漏掉了呢？没接种，左高明这不靠谱的。哎，这是我亲手接种的那组。找到了！恭喜获得未知抗生素潜力军，请注明。就叫宋军吧。脾气挺冲，宁可透支也要开火，够霸道。可惜是个绝后的性子，小东西，算你运气好，落到我手里了。守了半夜，找到什么了？老师，您看这个，这形状像青霉菌，但骨架不对。测过基因了吗？还没，等养出菌落就测。我直觉它是新种，暂时病名宋菌。如果真是新抗生素菌，这命名权你当之无愧。它现在生存能力太差，我得改良它，让它变得能吃能生。改不出来也没关系，后续可以基因编辑。年轻真行，连熬2晚，我真是老了。宋河，你还没走，孩子，科研是持久战，不能指望一朝一夕。陶教授早，我刚找到一种分泌抗生素的真菌。没关系，找不……你说什么？命名为宋菌的真菌可能是新种。样片呢？快！天哪，是真的！这爆发力……陶教授平时挺端庄的，怎么现在像个孩子？基因测序呢？比对过库了吗？还没来得及。我帮你做。马教授回来后一直神神秘秘的，听说宋河那孩子也跟着他在搞。是啊，昨天还专门跑出去挖土了。这种认真的苗子，怎么就落在吕老头手里了？恨得我牙痒痒。认命吧，反正他就在我这儿待2周，他难道还能在2周内搞出新抗生素不成？什么？老天爷，你确定？好，马上到。实验室传来了好消息。那不是娄院长吗？出啥大事了？化科又炸了！别瞎说，那是生科院的方向，变异小白鼠吃人了。老吕，慢点，20年没跑过了，该叫个车的。这校区太大了。娄院长，你们这是出什么重大事故了？哎，老邱，快开门！快送我们去生物实验室！快！到底怎么了？需要我联系救护车吗？你们笑什么？老裘啊，说出来怕你嫉妒，我们要不要告诉你呢？不说我掉头了啊！你们下去跑马拉松。别，给你透个底儿，我们实验室可能诞生了能上新闻联播的成果。几个意思？合着就不告诉我呗？小刘，你不是想调到化院吗？去打听一下生物院那个实验室到底出了什么成果。明白，邱院长。如果是年轻人出的成果，私下接触一下，待我传话。化院最重英雄，真金白银，绝不比生物院少。哎呦，死了，全炸了！那边还有一个活的，杀呀！别留活口。好，漂亮，这才是抗生素该有的样子。宋河，你怎么没个笑脸？年轻人，这会儿你应该狂喜。意义很大吗？不就是一种新的抗生素菌吗？肤浅。宋河，这发现有3种结果。愿闻其详。下等结果，它成分已知，但能让你发一篇自然或细胞的顶刊论文。中等结果，它是目前市场的有效补充，蕴含巨大商业潜力，能养活一大堆科研民工。你的石像能立在学院门口，让学弟学妹考试前拜你。拜我听着像要送走我。那上等结果呢？上等结果，它能灭杀超级细菌，你能凭空缔造一家上市公司，甚至改变全球生物研究的版图。有这功夫幻想，
不如先去确定它的核心指标。别高兴太早，我已经联系了市医院，上午10点他们会送一批耐受几十种抗生素的鲍曼、童兰、克雷宝超菌过来。我靠，玩这么大，就在这儿测超级细菌安全吗？第2实验室不行，去第1实验室。学生不准操作，教授们上手。没问题，我和陶教授、季教授负责。老师，那东西真不会传染出来吗？放心吧，超菌在 ICU 是霸王，那是欺负重症病人没免疫力。到了外界，他们因为携带太多冗余基因，进食慢，繁殖差，分分钟被普通杂菌干死。所以它只对虚弱的人致命。没错，所以新抗生素才重要。它是重症病人的最后一根草，也是他们的生还希望。看来得买点增强免疫力的补品了，这双贵手可不能出事。我真该死啊！早知道昨晚就陪你通宵了。睡觉不香吗？哪有见证历史时刻香？将来生物书上写，著名生物家宋和和助手左高明深夜发现宋菌。现在好了，我昨晚去睡了，书上肯定没我名字了。左兄，你想多了，书上顶多提我，助手连背景板都算不上。别灰心，我还在找，争取再找一个让你当第2个见证人。怎么可能？那种潜力菌又不是大白菜，超小概率事件不可能连续发生2次。左兄，刚才这几把游戏你会终生难忘。怎么，嫌我输得太惨？因为你玩游戏的时候错过了发现新抗生素的机会。不能吧，连续2次。这个海草型的真菌比宋菌弱很多，但繁殖力极强。核菌是吗？是抗生素菌吗？是，我命名为核菌。我要做全世界第2个看见核菌的人。我看看，让我看看。成何体统？造型独特，确实是新菌。虽然抗生素效果远不如宋菌，但1天之内连出2种新菌。宋和，你的土样到底是从哪儿弄来的？学校人工湖斑1份，海边松树林1份。就咱们学校那个湖，拿上取样器，跟我走。实验室筛了几千份海边土样都没结果，宋和，你真是天选之子。运气也得靠实力。你的养菌技术保住了这些脆弱的菌种，下一步你打算怎么做？我打算将宋菌和核菌混合培养，促进它们形成共生体。马教授，真菌和真菌可以形成共生关系吗？有，但极为稀少。你想让宋菌和核菌共生，这有什么意义？我想试一试。黑科技蓝图的任务，硬着头皮也得冲。真菌通常是排他的，宋菌繁殖慢，核菌增殖极快。一旦混养，核菌会迅速统治培养基，把宋菌挤得毫无立锥之地。我知道难度大，但我还是想试试。与其做这种概率极低的尝试，不如跟我学基因编辑，如何提取宋菌的抗生素基因，如何移植到工程菌里，这才是正道。教授，这些我也想学，但混合培养我也想坚持。就1周，这周不出成果，我立刻放弃。第一，我认为混合培养没有意义。第二，即便没意义，我也支持你去做。谢谢教授。那能不能给我调拨一点人手？想不想发顶刊论文？想。上周帮我养工程菌的同学挂名已经稳了，这周新发现的宋菌和核菌潜力巨大，你们的机会又来了。能发多少篇 SSI 取决于你们的工作能力，听我的，干好了开张吃3年。今天的任务，混合培养宋菌和核菌，难点在于它们会争夺养分，我们要通过调整环境让它们通婚联姻，形成紧密共生。你们不觉得任务地狱级难度吗？难啊，养活就够呛，共生简直要命。那你们乐什么？因为你肯定有办法啊，跟着河神混，顶刊岂不是稳如泰山？不要过度依赖我，谁能靠自己的办法比我更快养出共生菌？这篇论文我让出一座。我到了，要多少赶紧拿。试剂种类、含量、培养产品容量、计算损耗、推演配比、传代周期。
他的配方全是微调过的，说明他脑子里有具体的推演模型。他到底背了多少种培养基成分？想学吗？很简单，背够1500份生物论文的培养基数据，从中找规律，就像老中医抓药，背多了就有感觉了。1500份，他管这叫简单？河神对简单2个字是有什么误解吗？提醒一下，除了我给的配方，你们可以额外自创，谁先养出共生菌，谁就是一座。公平竞争，开始吧。你加的是什么？尿，听说是某种邪门灵感，想试试酸碱度和养分。东施效颦。第一批废了，所有人去吃饭，回来养第2批。宋河，你抢来的确实更香。嚯，这什么情况？院长好，马教授好，大家为了节省时间，就在这儿凑合了。平时怎么不见你们这么拼命？宋河说了，谁能先养出2种菌的共生状态，谁就是一座。身体是革命本钱，别太累着。知道了。就在这儿吧。安邦，马教授，老赵的心脏全剪了，半小时前上了叶克膜，感染还在加重，抗生素研发没进展。我这边出了2种新菌，但对超级细菌无效。您都研发不出来，我们更难了，时间太赶。不是我做的，是京海4中的一个高中生，叫宋河。宋河？是他？你认识？他用的学习手机是我当年的那部，网上聊过2句。世界真小，要派人保护他吗？暂时不必，他现在的成果价值还不够。但他是个天才，我当年的才华顶多算肥肉，引来的是狼，这孩子是唐僧肉，引来的会是真正的妖魔。再等等吧，等他真的做出灭杀超级细菌的药物。他还是个孩子，让他多看几年地上的阳光，别太早看地下的死参。这一批废了，准备下一批。瞧瞧，高中生都萎了，你们研究生倒是稳。哥们儿，我们是在实验室被毒打出来的，连着1个月没进展是日常。都打起精神来，共生菌做成了，我请大家撸串儿。宋总大气，干了干了！霸气啊，宋河兄，我们出去撸串庆祝都是 AA 的，你居然请客。真做成了，我估计能赚一堆钱，抽出一点点就够请你们撸串了，我不至于那么小气。那行，哪天你快出成果了，提前说一声，我那天开始就不吃饭了，饿扁肚子等你，狠狠吃你一顿。那你现在就绝食吧。现在绝食？想活活饿死我，剩下人的串是吧？不会，这2天就能出成果。怎么可能？身为实验室老鸟，真菌共生有多困难我一清二楚。2月有进展都算祖坟冒青烟了。经过宋河精心控制的多次诱导进化，宋菌食欲大增，河菌繁殖速度下降，双向奔赴，此消彼长。但离真正的共生还差关键一步。保护同类，绞杀异类，这是基因里携带的敌意。该如何消除他们之间的敌意？宋兄，顶不住了。时间不早了，大家回去休息吧。你醒了，回宿舍睡吧，别在这儿熬了。不行，我要拼一座。左兄，回去睡觉了。我怎么睡着了？有进展吗？没。果然，别太拼，细水长流。我先回去睡了。你怎么还不走？拼一座。做梦呢！你感觉你拼得过宋河？今晚又出不了成果，干熬什么？嫌命长吗？敌人的敌人是朋友。对啊，多么朴实的真理。你怎么了？身体顶得住吗？我看到你发抖了。我没事，但左高明可能要有事了。他怎么了？他没福气啊，又错过一次见证历史的机会。成功了，瞧瞧吧，我将其命名为宋河菌共生体。居然这么快就成了？凭什么到你手里他们俩就乖乖共生了？我们一堆人累死累活都不行。等天亮吧，
大家来了，我统一解释。其实是很简单的一句话给了我灵感。我们是不是彻底失去基座机会了？机会给过你们了，你们没抓住，但还有下一次机会。什么？宋和菌共生体的研究价值很大，你们可以研究它们共生的机制，诱导其他菌类共生，稍微做一做，论文就像写小说一样，一篇篇就出来了。论文像写小说？以这家伙出成果的速度，3、2天一篇顶刊，这简直是科研大牲口。你还忙什么？不是已经成功共生了吗？共生的还不够紧密，我继续培养。试试能共生到什么程度？那我回去睡了，要不要把喜讯告诉大家？给左高明说一声吧。你真是一肚子坏水。虚麻了，搞科研真折寿啊。宋和成功诱导共生，命名为宋和菌共生体。遗憾你没在现场，多留一会儿就能看到了。不，为什么？为什么命运如此对我？咋了？出啥大事了？宋和做出大成果了，就在几小时前，我干嘛非得回来睡觉？共生成功了？不能吧？低于难度的实验，消息可靠吗？范桃发的消息，他昨晚一直跟宋和在实验室。不行，眼见为实，我要去做全世界第3个看到这东西的人。我也去，我做第4个。完了，这成果能冲顶刊，小宋，你是怎么做到的？当培养基里只有宋菌和何菌时，矛盾不可调和。但当出现了来势汹汹的第3种强悍竞争菌，局面就逆转了。敌人的敌人就是朋友。何菌进食快但防御弱，宋菌防御强但进食慢。生死关头，他们形成了互补。何菌出钱提供养料，宋菌出兵打抗生素。这足以发表在《细胞 Cell》杂志上。宋和，下一步你打算研究多久？我争取这周内做完。这周内？这课题你打算只做几天？我们4中要期末考试了，下周我得回去复习。期末考试很重要。你才高1，你已经做出世界级成果了，心里还惦记期末考试？陶妙春3观正派，怨念值加600；鲍妖阳强烈自卑，怨念值加700。生物界的霍去病啊！小宋，格局打开，只要你愿意，我可以写推荐信，国内外顶级学府随你挑。感谢马教授的美意，但是我还是想回去参加期中考试。年轻人，你知道有多少人求我一封推荐信而不得吗？教授，我不是为了考试而考试，我太年轻，还没确定未来的终极方向。我想把高中的理科主科都吃透，再用考试检验实力。生物很不错，但数理化也令人着迷。我想把地基打牢，说不定以后我在数理化上也能有所造诣。荒唐！你生物天赋最高，就该扬长避短，专攻生物。教授，其实我数学比生物强。疯了吧？生物都成神了，数学居然更强。这样吧，你回去速通高中课程，有空勤来京海大学。以后高中老师教不了你的深度知识，你直接来生院和术院找教授，往深了学。物理化学也一样，等你吃透高中的，大学老师随你挑。您的意思是我挂个高中的名，实际来大学深造？没错，学习之余必须经常来实验室转转。我也想来，但是别的学院老师能收我吗？娄院长打几通电话的事儿，等你这2天新抗生素的新闻一上，你在京海大学完全可以横着走。好，学生感谢各位老师栽培，我一定速通高中课程，周末准时报到。同学们，今天还要叫外卖吗？是啊，院长。我喊了本科的学弟学妹帮忙带饭，饭卡放门口，想吃什么直接写本上。给，补充点体力。谢谢。蓝图进度55%，检测到较强的初级共生状态。出现了，1株宋菌搭配2株何菌，共生体进化了，准备传代培养。大家回去睡吧，没必要啊。不行，今晚我宁可死这儿也绝不回去。宋兄，出成果了吗？没呢，哪能天天晚上出成果？吓死我了！既然醒了，帮我买早点去吧，要煎饼果子。不行，万一我买早点的时候出成果怎么办？最多半小时，哪有那么巧？快去吧。哎呀！进展如何？老师早，
进展不大。这叫进展不大，都出现蜂窝状结构了，面貌大改啊！漂亮的蜂窝结构，这标志着稳定的共生体，绝对是新突破。宋河，你太谦虚了。好看，蜂窝还在形成，范围越来越大了。蜂窝结构哪儿有？奇怪，竟然真的自动重组了。终极共生体出现，宋军、何军团结为蜂窝结构，牢牢占据领地，关系亲密，犹如夫妻。遗传，这意味着诞生了新物种，黄金45级了。果然，我还是飘了。马教授，大师段位，难怪大家都对他这么尊敬。各位教授，我先去吃个饭。为什么？到底为什么？我就离开了20分钟啊！老吕，你这徒弟怎么了？不知道啊。干活干活！今天任务艰巨，大规模养殖共生体。哇，又进化了，牛，又进化了。河神，最后打算做出什么成果？别问，听话干活，见证奇迹。所有人注意，加入双倍竞争军。简直是死线，防御力太强了。怎么样？下一步你打算怎么做？教授，我能要点超级宪军吗？你想用超军做对抗？是，必须找更强的竞争军。骗力一次，准了。耐药暴蛮不动杆菌，手别抖，胆子比鸡还小，深呼吸。来了。如何？凉了。下一步怎么做？再试。第2轮失败，第3轮换培养基，第4轮。造黑洞还内战换神呢！灭活疫苗，把病毒杀死，注入体内，让免疫系统产生记忆。如果我给共生体喂鲍曼的尸体呢？不够，量还不够。我要给他们制造一场阴阶入侵。宋河军共生体遭受无法战胜之敌，被迫开启终极形态，互换基因完成，强效广仿抗正度产生概率1%，请入名。当然叫宋河素。最后30%的诱导进化，上周我就练到炉火纯青了。除了 MRIC 杀不死，几乎全灭。这不是抗生素，这是医疗史的神迹。宋兄，你高兴发疯还是怒极反喜？宋老师，出什么事儿了？产生新抗生素，可灭脓鲍曼，命名宋河素。什么？真的假的？苍天无眼！宋河成功了，新抗生素能杀鲍曼，我正往实验室赶。做出能杀鲍曼的抗生素了，快！浓度还不够，但受抑制的效果非常明显。好，好！宋河，老吕，你先出去，坐，谈谈这抗生素的名字。宋河素。我有个同事，炸药天才，立过大功，现在就在鬼门关，他等不到你在这儿慢慢诱导进化了。明白，我加紧智取。不，你得跟我走，去一个保密的地方，连夜走。等救活了人，我会给你派保镖。保镖？宋河素一旦问世，神神鬼鬼都会盯着你，你走不走？救功臣，管饭就成。那个教授，赶不上飞机的，打车去机场要40分钟。飞机可以等，你只管想怎么救人。下车，上飞机再补票。
宋河呢？新抗生素是真的吗？别喊了，马教授把人和样品全拐跑了。岂有此理！马教授带走我校学生，连个招呼都不打。院长，宋河是京海4中的，不是咱学校的。老吕，你看了实验效果没？看了，鲍曼被压得死死的。各位，我们要见证历史了。消息要通报庄周公司吗？他们投了不少钱。暂时别，宋河不是咱们团队的，我不能替他做主。况且，庄家要是知道咱们这群老家伙被个孩子拔了头筹，后续投资怕是悬了。那可未必，只要拿到宋河的研究授权，出几篇顶刊，咱们实验室就是世界顶尖。到时候求着咱们签合同的人能排到校门口。你们看我干什么？我虽然是他名义上的老师，可现在哪敢摆架子？谁让你摆架子了？你这身粉红熊睡衣，这尾巴还没塞回去呢。只要你卖个萌，求求情，宋河朕答应。吕教授，你也不想全校新生都知道你的童心吧？拉拢宋河的任务非你莫属。你们这群斯文败类！给家里报个平安，就说跟教授去省外参加学术活动。妈，是我，放心吧，是京海大学的甄教授，不是骗子。哎呀，您想哪儿去了？真不是去缅北，行李都带了，放心吧。女士们、先生们，由于天气原因，本次航班将备降江东市，为您教授带来不便。备降会不会耽误救人？天气很好，我们要换架飞机，那上面有生化实验室。你登机后马上开始培养军种。宋河，这是梁安。梁，这架势救的到底是什么人？怎么样？还没来得及进化，我多养了几瓶，活性不错。收拾东西吧，全带走。套我吗？难道套我啊？要去的地方高度保密，你还不是内部人员，不能看位置。委屈一下，套上吧。教授，我感觉自己好像被绑匪劫持的人质。怎么会有这种感觉？我一直蒙着头啊，电影里都这么演。棒棒糖是不是好多了？好多了。教授，我什么时候能成为你们自己人？我们还没吸纳过高中生，你先念大学再说。你才华横溢，将来有什么打算？打算提前高考。我指的不是这种小事，是终生规划，比如开公司当教授，或者进保密部门。能全选吗？可以，但很难。所以这里属于保密部门，我怎样才能来学习？主要研究什么？我困了。0177，你的房间，里面衣服、洗漱用品都有。N1点餐，N2找洗衣机器人，N3人工转接。谢谢教授。现在不必进去，房卡收好，直奔实验室。对你有一个要求，不要和这里的科研人员搭话。明白。这是为你好，免得你听到机密要签一堆保密协议。少说多做。没时间惊讶了。生死一线的病人在等你的抗生素，马上会过来2个小组，一组是你的帮手，听你指挥；2组是你的竞争对手，拼抢制备速度。你不是想来这工作吗？先亮个招式，证明你的实力。宋河同志对吧？有幸合作，分我一半共生体。非常荣幸，大哥怎么称呼？抱歉，我不该问。叫他2组长，你是1组长。目标尽快日取100万单位宋河素，会有医生随时来取。最快的小组有奖，组长3000贡献点，组员1000。所有机器你们都会用吧？会。我负责养共生体，你们负责分离。流水线作业，先把这瓶制出来。浓度拉满了，才1000单位，占比只有1%。照这个速度，100万单位得要1星期，病人根本等不及。组长。您真要把宝扎在进化上？目前生产率只有1%，不进化，我们永远追不上病人的死神。时间不等人，我们不赌运气，我们要压榨，用刺激法把潜能榨出来，铺好附着棉，让他们搬进高楼，加入灭活大厂杆菌，逼他们为了保命疯狂分泌宋河素。玉安帮的策略是刺激，像榨油一样拼命压榨宋河素，常规但保险。病人正等着用药。至于宋河，如果是别人搞这种等进化的策略，我早骂街了。但这小子似乎对菌类进化有某种直觉。
能成吗？第一瓶10万单位综合素出来了。什么？第二组已经率先提取出来了吗？我拿去病房，我去看看疗效。组长，2组领先了，咱们要不要抄作业？是啊，组长，2组的办法很快的，咱们要是加入一起干，4、5天估计就能凑足100万单位综合素了。进化需要大运气的，不可强求啊。准备，我说加什么试剂就马上加。方向1，暴血，加入微量月存聚皮硫酸支钠磷酸二氢钾。月磷醇聚乙硫酸支钠磷酸二氢钾有没有？月磷醇有，磷酸二氢钾有。前3支培养瓶微量加入，快！方向2，减肥瘦身，加入微量椰油酰酸丙己变酸皮硫翁金。椰油酰酸丙己变扫酰皮硫翁金，微量加入中间3支培养瓶，找到了，加进去了。最后4支培养瓶，把我刚刚说的4种料全部微量混合加入。概率再低我也要赌一把，我要赌这最后4支瓶子里能有共生体同时进化出暴血和减肥瘦身。组长，共生体都死了。完蛋，死干净了，团灭！组长让加的东西太离谱了，我才想起来月桂醇是洗发水的原料啊，怎么能用来养菌？幸亏咱们提前分出了1半共生体给2组，不然这一波直接物种灭绝了。老弟，你这全军覆没了，这是进化的阵痛，不死掉99.9%的庸才，换不来1/1000的天才。你怎么保证一定有幸存者？万一真死绝了呢？等死灰复燃。我那边缺人手，你要不要带人过来？我得守着这10个瓶子。你们去帮2组吧，等进化军出来了，我喊你们。啊，彻底翻车了，大神也有走眼的时候。走吧，趁革命火种还在2组，赶紧干活救命。嘿呦，老李同志，来投诚了。什么投诚？这叫战场起义。宋河大神这波翻车了，一顿操作猛如虎，差点把宋河军干灭绝了。老刘同志啊，当初分组你可是抢着去宋河那组的，现在是不是很后悔？有什么后悔的？翻车的大神也是大神，跟大神混一会儿不亏。老公，你们那边宋河军真全死了？但凡有活口，谁跑来投奔你们啊？幸亏你们这儿保留了革命火种，不然宋河军就此灭绝。一用抗生素，刚有点亮光又熄灭了。宋河素有效，但剂量不够，尽快制出100万单位。胡闹！1组的人怎么跑2组去了？我让他们过去的，我的军在诱导进化，得等到晚上才出结果，先借调给2组帮忙。好，那我正式宣布好消息，我刚从老赵的病房回来，第1针10万单位的宋河素用下去，感染明显遏制。医生做了微量实验，证实宋河素对于多重耐药爆难、多重耐药结合都有直接灭杀作用。虽然对其他超级细濒临的效果有待验证，但毫无疑问，宋河素缓解了世界抗生素的燃眉之急。我们终于可以喘口气了。当然，老赵也有救了。庆功宴之后再开，救人要紧，抓紧干活。老赵2脚还在溃烂，需要尽快注射足够的宋河素才能保住。教授，有把握吗？前6瓶有把握，后4瓶纯属赌。有把握和赌分别指什么？宋河素的出产速度能翻大概10倍，这是有把握的前6瓶。至于赌，我也猜不到会发生什么，可能生产速度翻20倍，可能翻更多，也可能能发生其他变异，也有可能死光。是的，加油吧，臭小子。你的晚餐我叫人送来了，放在走廊窗口，去吃吧。谢谢教授，我这就去。前6瓶最稳的都没动静，这后4瓶瞎赌的更不可能有结果了。居然是最没把握的赌注瓶最先出火菌，这形态进化出了减肥瘦身特质，体型变大，移动迟缓，但寿命延长了200%。如果寿命增加，那他一生中分泌抗生素的时间占比就大幅拉长了，简直不可思议！营养充足的情况下，这共生体的宋河素生产率能飙升到70%，隔壁2组用的原菌主才1%的生产率，70倍的差距。1组回来干活！啊！进化菌出现了！奇迹，真有宋河活了！纠正一下，那叫宋河菌共生体，
看外形好像没什么变化，就是感觉移速慢了很多，虚了巴西不愿意动的样子。这是往好方向进化吗？别是给进化淹了吧？制一瓶看看能出多少单位，不就知道成没成功了？附着棉灭活大强杆菌，营养监测3%， K 值分屏。二组用的什么培育手段？我们全盘照抄，快！取液提纯，取上层3成液体提纯。组长，就3成，隔壁可是几十瓶在取液啊！咱们这点儿……放心，足够吊打二组了。赶紧的，去吧，弄完我得赶紧去扒拉2口饭，我都快饿迷糊了都。第4瓶，40万单位达成。医生留步，我们马上也要出1瓶。一下出来2瓶，怎么可能？宋河只让取了1支瓶里的3成液，疯了吗？这得多高的浓度？3成副物液顶咱们几十瓶的量，看来共生体真进化了，浓度暴涨。啊！到底能出多少瓶？不知道，8瓶以上吧。这次够多了，病人的感染应该能停住了。谢谢。但愿他早日康复。小个瓶养液，一口气造出90万单位宋河素，这是什么逆天的产量？明明我们前半场一直领先，怎么突然就被绝杀了？进化后的宋河菌产量高了不少，高了60-70倍吧。啊！我有点饿了，教授，我先出去吃个饭。饭凉了，你现在是功臣，想吃什么尽管要，应有尽有。应有尽有，有比较稀有的食材吗？稀有食材多的是，你回宿舍等着吧，正好我有要紧事和你聊。果然是臭老头那天夜里扔给我的同款3无产品，上面还印着内部特供。这老头的身份到底有多吓人？这是漱口汤，稀有食材在后对吧？就是淀粉煮水吧？对喽，淀粉煮水。但你喝的是世界上第1份空气合成淀粉浓汤。空气合成淀粉？吨级实验已经在做了，从空气里提取二氧化碳制淀粉，这不是什么秘密，上网一搜就有。目前的技术，1立方米大小的生物反应器能合成的淀粉量和5亩玉米相当，1-2天就能合成一批。划时代的黑科技，解决食物危机，无视核污染农田，甚至是星际探索的完美补给。这碗汤的价值简直无法估量。震撼吗？震撼，震撼到姥姥家了，这简直比龙肝凤水还珍贵。其实你的宋河素也能给全世界带来一样的震撼。差远了，宋河素顶多撑几年，很快会有耐药菌出现。空气合成淀粉可是利在千秋的技术，虽然会有耐药菌，但宋河素也会用很多年。万古霉素早就有一大堆耐药菌了，但这几十年下来，它还是最后一道防线，用量越来越大。所以宋河素的收入绝对够你吃一辈子。所以你想好怎么处理这笔巨大的财富了吗？教授，说老实话，我有点害怕，钱太多了。给我1万块，我欣喜若狂；给我100万，我喜出望外；但给我1000万，我就觉得烫手了。宋河素能给我多少？1个亿？10个亿？这种天文数字对我来说已经失去概念了，只剩下茫然。太空西红柿，上个月刚成熟的太空育种，效果不太好，总共就100斤收成，都在食堂了。钱多了，首先要保证你和你家人的人身安全。2种办法，第1种，隐姓埋名不现实，已经有很多人知道你了，但你的父母可以，我可以安排一下，把他们的信息加密，让别有用心的人难以查到，再安排搬个家，住进安保严密的富人区别墅，基本就安全了。教授您神通广大，我们一家老小的小命就靠您荫蔽了。那你自己呢？我暂时不想太高调，希望新闻上不要出现我的脸，这能行吗？没问题，未经你允许，媒体不能随意把你的照片发到网上，公众暂时不会把你当明星，但你的威胁来自业内，各大药企巨头、医药研究所会千方百计从你手里拿到宋河素的利益，所以你必须尽快想好利益分配，时间紧迫。教授，您有建议吗？背靠大树好乘凉，不如我上交国家。我给你一个全盘的建议，宋河素的研究权利你可以分给国内的高校，比如京海大学。我估计老楼老吕他们会抱着你大腿求你。好，京海大学的教授们人不错，学长学姐也熟，把权限给他们，生物学院也能红火一波。至于利润，我建议分摊给几家国内药企，授权生产，或者你自己办公司，邀请其他药企入股。明白，大家共同发财才能减少冲突。我打算只允许国内药企生产，
国外想用必须进口，吸全世界的钱给国内药企当底牌，增加就业岗位。很好，具体授权哪些药企想好了吗？庄启言、冷向文，庄家本身有药企，还资助了实验室，得给他们分一份。冷家财力雄厚，我和冷公子虽然有过，但能化敌为友。至于其他药企，我都不说。我可以安排人带你出面和各大药企谈，给冷家分利。冷向文恐怕会想叫你爷爷，最多叫我爸爸。教授，等我拿到钱，先好好孝敬您。免了，我钱多的花不完。除了这些，你还有什么打算？如果真赚了大钱，我想干点格局大的事情，利国利民的，比如投资个我自己的豪华实验室。野心不小，但可行。不过搞尖端研究是吞金巨兽，光靠宋核素的利润未必够。再说吧，我还得先回去学完高中课程。脚踏实地，不错。别忘了，高中知识学通了，去大学戒毒深造，实验室常去转转。明白。头一次知道飞机上还有果盘吃，居然不要钱还能免费续盘，这都第3盘了，快撑死了。马教授神神秘秘的没跟来，保镖也没影，看来我暂时还是安全的。媒体是狗鼻子吗？我人还没回京海呢。居然完全没提我是高中生，报道重点全在药物上市流程上，这消息到底是谁放出去的？看来一般人对此类新闻不感兴趣。如果媒体都这样报道，我顶多在医学界和生物学界出过名，不会变成什么公众明星。咱们老宋家真是祖坟冒青烟了，出了个大医学家。回头修族谱，宋河的名字必须字体加粗。大伯，我不是医学家，顶多算个新手微生物学家。听见没？多向你宋河哥哥看齐，好好学习，给家族争妻。哎，宋河现在这么出息，有没有喜欢的姑娘？局长家那闺女漂亮，就是缺了点文化。李老师那外甥女是博士，但长得有点磕碜。漂亮才华都无所谓，关键得找个会心疼儿子的。现在年轻人观念不一样，单身也挺好。那怎么行？我认识个老总，光孩子就能凑支运动队。叔叔婶婶，我才高1啊，现在谈恋爱太早了吧？咱们四中建校这么多年，真正有本事扬名世界的学生不过一手之数。宋河，你绝对是这个。校长您过誉了，我才疏学浅，还是得多谢领导和老师们的关爱，特别是刘璐老师，您的生物课教得太好了，是我研发抗生素的基础。你上高中才多久啊？我又教了你什么？这完全是你自己勤奋自学的结果。宋河啊，下一步你有什么打算？是直接去大学，还是继续在高中读？我觉得还是得在高中打一段时间的基础。好，明天我就把全校各科最好的老师全调到你们班去。宋河，这是之前工程军论文的初稿，你看看有什么需要修改的，我会尽快把最终稿敲定。太谢谢吕教授了，我对写论文实在经验不足，全靠您费心了。有恩师亲自执笔，顶刊绝对十拿9问了，我也省得在斟酌词、调整规章这种琐事上浪费时间。宋河，关于宋河军共生体，你觉得接下来哪个方向更容易出成果？我直觉上认为这几个切入点的潜力比较大。既然方向是你指出的，后续研究中含金量高的论文，我们都给你挂上作者名。使不得，使不得！我不出力的论文绝不挂名。我还这么年轻，可不敢当什么学阀。宋河啊，京海大学已经开会决定了，尽快成立宋河军研究中心。另外，每个月给你发6000块钱的人才津贴，钱不多，全当是学校的一份心意。院长，将来你上了大学，随时欢迎回京海大学当教授。要是你发展太好，看不上我们这座小庙，来挂个荣誉教授的头衔也行。马教授在国内外挂了10几个荣誉教授，没人嫌多嘛。宋河啊，听说你跟我们家启言在学校互助互爱，这丫头脾气倔，多亏你包容。是啊，向文那小子以前不懂事，现在跟着你可算走上正道了，以后你们就是一辈子的好兄弟。居然一句都不谈宋核素的授权生意，全在打感情牌，这些老狐狸真是精明。结束了，这顿饭吃完，红尘琐事总算可以暂时放一放，接下来可以专心沉浸在学习中了。学习才是最让人愉悦的事。我去，粪坑炸了吗？老宋回来了，快快快，这边有新鲜空气！我去，酷刑啊！今天这到底啥情况？冲水的水管子坏了，各个坑位都堆成小山了。外面进风的时候赶紧喘气，风向一变赶紧闭气，适应适应就好了。这学习条件也太艰苦了吧！凿壁偷光、囊萤硬烧，跟这儿比起来算个屁呀！不行，我得给学校打个电话，要一间不断电的宿舍，
当咱们的夜间自习室？怎么可能？四中规矩严得很，根本没特权。是啊，想晚上不断电，还想要单间，完全没戏。向文刚入学那会儿，想弄个单间宿舍，家里给校领导塞钱，都被退回来了，是不是？别人不行，但如果是现在的宋河开口，校方还真不一定敢拒绝。不管了，我试试吧。妥了，校长答应把404宿舍批给咱们，通宵不断电。谁去舍管阿姨那儿拿钥匙？我去。真不断电，宋兄，你面子也太大了。去年我申请不熄灯宿舍被无情否决，果然学霸在学校是可以为所欲为的。如果不行，说明学的还不够好。满级神装，你也看这本？后天数学队的小考，记得吧？用来定市级3好学生人选的。当然记得，这书不就是考试范围吗？我打算这2天学完，后天争取拿个高分。其实你不用着急学，你在实验室搞出的成果太吓人，人选肯定是你的。考试也就是走个过场。考试不只是为了名额，我想冲一把，试试自己的数学水平。上考场前，我一定要把这本书啃完。还剩2天，速通这本书，不现实，很难。楚龙去年就学过，今年复习1个星期才看了一半。数学队其他人根本不敢碰这本。丁石孙这版带数学引论，通篇全是干货，据说是给老师备课用的，只有北大的那些学长才会拿来自学。我试试吧，艺多不压身。阿姨好。这么刻苦啊，别熬太晚，早点睡。这是校长派人送来护肝片，说是熬夜吃这个好，上面全是洋文，我也看不懂，你们行吗？能看懂，阿姨。1日1片，不能跟茶一起吃，得用清水送。这么多密密麻麻的小字，他一眼就能翻译出来。冷向文这英语水平，等数学考完我也得把英语提上来了。行，你们留着吃吧。还是进口保健品，校长思虑真周到啊。宋河面子真大，这玩意儿一看就很贵。我跟校长说了，你们陪我一起自习，既然是熬夜用的，大家分着吃。我宿舍有水，我去拿。上个厕所，我也去。等我一下，一起。咱们肾功能挺同步啊，同时喝水，同时上厕所。我跟楚龙的略强一些。怎么样？不妙，他这1个小时做了30多页，速度快得吓人，而且连星号题都全做了。星号题你没做？支棱起来啊，龙哥！你是数学神，神位不能丢。现在变成他会的你不会了，搞反了。宋河刚给你们家一份大单，你居然希望我击败他？生意是生意，学习是学习，他成就够高了，不需要数学状元锦上添花。但你一旦输了，你将一无所有。放心，这次考试他还没法打败我。你们能看懂？看看你跟他差多少，你要不要也来看看？有什么好看的？我学我的。楚龙比你菜，他星号题都没做。生物逆天，数学也逆天。宋河，你到底是什么品种？后天考试，你试着把楚龙干趴下。要试试吗？干啊！你再斩了楚龙，整个高1都得为你欢呼，高2、高3的都得跪下叫霸主。太夸张了！楚龙领先你快1本书，2天能追上吗？进度不是问题。行，那我豁出去了，为咱们高1争口气。作为你的手下败将，我希望你越强越好。只有干巴楚龙，我才能放心大胆去学其他科目。进度还是太慢，这书通天干货太抽象了。思路顺畅多了，今天必须把同态和正规子固啃下来。你再看第20章，环的同态与理想，你学这么深了？深吗？刚进入数学深渊的边缘吧，还没往下掉呢。别告诉我，你将来打算钻研数学。老师，我将来确实打算钻研数学。逆徒，你是天生的生物学家，研究别的都是歪门邪道，老老实实泡实验室，以后拿个诺贝尔奖不香吗？数理化生我都想深造，这也是我回高中的原因。如果只研究生物，我就留在大学了。啊！别愣了，错了一堆题，想考鸭蛋。别给你同桌说答案，
那是害他。放心吧，老师。又被针对了。这题你帮我看看，我们体育组昨晚整了1节课没整明白。题不难，方向导数最大值是梯度的模，求出 f 之后做拉格朗日函数，注意约束条件。加油，同学们！跑太慢了，这样下去会不及格的。你要多少成绩？1000米满分是3分40吧？3分50如何？行。数学竞赛队的卷子出好了吗？选示3伙学生那张，前面的题早出完了，就是最后得挑一个猜想放上去。数学组挑了2天还没定下来。猜想什么意思？宋和不是搞出个大成果吗？名额肯定归他了。但这样一来，数学队这场考试就成了走过场。为了表面上看着公平，叶副校长出了个主意。什么主意？找一个全世界暂未证明的简单猜想，放在试卷最后当压轴题，大家都做不出来，分数拉不开，面子上好看。我去，玩阴的！叶良寒，你有没有节操？把未证明的猜想印在试卷上让我们印证，把我们当大冤种吗？这不是存心刁难学生吗？叶副校长自为其说，他说宋和在生物队有世界级成果，数学队的同学想争名额，必须也得出世界级成果，因此找一个全世界未证明的猜想放在试卷后面。世界未解难题听起来很有趣吗？逻辑居然很对，但学生们怎么可能证得出来？所以叶副校长还补充了，不能找千禧难题这种恶心人的当题目，只能找一些数学领域很边缘的、角落里的、没多少人在意的简单小猜想，最好能贴近学生们学过的内容，有一线证出的可能。怪不得数学组找了2天，这太难了。谁知道哪些未证明的小猜想是简单的？再说了，能称为世界级的猜想，就算是边缘角落的小猜想，也不可能简单啊！让高中生去证，根本不可能吧？对啊，但谁让老叶是副校长呢？叶良寒真是个逻辑鬼才，这操作真骚。本来还想试试拿个满分，现在看来是不可能了，只能争取前面的题全对，正确率拉满，应该也能干垮楚龙。前提是楚龙不碰最后的猜想题，但万一这小子在考场上开窍，来个神之一手呢？你在干嘛？吸星大法，把你的智力都吸给我，让你变笨蛋！其实我以为你蹲在这拉屎，鬼鬼祟祟躲草丛里，你在干嘛？偷听老师聊天来着，关于试卷最后一道猜想题的情报。叹什么气？这对你们是好事。数学队的人都证不出来，试3好不就稳稳是你的？短短不到1天，学了接近30章，这速度怎么可能这么恐怖？不可能，绝对不可能！他肯定是改变了学习策略，只学基础部分，难题和星号题全部跳过，只为了考试前把知识面大致覆盖，一定是这样。检测到数学进步，由黄金04级升至黄金05级。楚龙因你的做题速度深感焦虑，怨厌值加500。楚龙确认你对他构成威胁，怨厌值加600。楚龙对你无穷无尽的精力感到困惑，怨厌值加700。就算他学得再快，我今晚还是领先了他30多章。稳住，稳住，稳住！叫咱们来考啥试啊？代数学引论那是人能学的知识，咱们能会做几道题，岂不浪费时间干瞪眼？别妄自菲薄，满分150的卷子，咱们拿个50分还是有希望的。争名额，这次试3号名额妥妥是宋和的，不是宋和说明有超级大黑幕。这次考试纯属走个过场，要是宋和这数学试卷也考个第1名，那可精彩了。不可能，楚龙会出手的。宋和呢？没来考试吗？来了！累死我了！怎么来晚了？刚把代数学引论突击学完，这2天眼都要学瞎了，可算赶上了。竟然真的让他2天突击完了。论总实力我还能称王，但如果是特定范围，之前盗户学他就技高一筹。他把书学完了，结果不可预测了。这场考试绝不能输。楚龙能站到最后不意外，宋和竟然也能跟到最后。宋和本来就很强啊，他给咱们讲滔普题你忘了？楚龙也甘拜下风，但这次是带状学引论，完全不同的领域，说明宋和这科也很强。聪明人学什么都快，我有预感，这波宋和要赢，楚龙要挂。你预感错了，你看楚龙率先翻页了，老楚还领先着呢。这题的计算量简直离谱。
伍尔夫宫猜想，前年刚提出的小众猜想，如果不是事先听到风声，真不知道这是一道吃人的题。做完了可以交卷。你们俩交卷吗？不交。写完了，你俩把卷子交数学组吧。贤远放前面强台也行，我有事先去忙。这两个尖子生早就跳出分数的范畴了，只是单纯在享受做题的乐趣。更何况这最后一题，目前世界上根本还没有猜可答案。我左你右。宿舍11点半关门熄灯，做到11点20分。如果没有进展，就必须放弃。什么情况？你俩还没做完，做这么久？最后一题，伍尔夫宫猜想。对，11点了，还有半小时关宿舍楼，你俩别忘了时间。有事儿？我放学路过，结果就看到礼堂灯还亮着，你俩还在这儿写。哎，你俩是各自证各自的，还是在合作证明？你有思路吗？有一点。你呢？也有一点。要不一起试试？上白板。我写你写，我先吧。珊珊，你也来看看。我的思路是这样：群 G1 与子群 N1 的每个陪衬都是一个等价倍，通过陪衬实现元素分类，把 G1 的元素映射到这里。等等，有没有考虑过把具有相同性质的子雄生掉？这样用 N2 陪结是不是能代表性质相同的全体元素？我试过了，但解下来会出现问题。如果你只考虑分类，后面用到的同态基本定理，老楚，你误入歧途了。其实用很简单的数离结合就能把这里理清。我把这里的陪集们当成某个曲链子群的复制，就像 DNA 分裂一样，母链的子群成为一个正规子群，陪集分解就能做成性质好许多的商群。毕竟我们的目的就是分解大群，对吧？所以你刚刚写的这一步到这一步，其实完全可以简略掉。这里我讲的对吗？有没有问题？你的办法更快一些，但往后该怎么办？珊珊，你觉得有问题吗？没问题，我们就往下走。我没跟上，猜想题我直接没看，感觉不是我会做的。快点看看，仇灵山同志，咱们是竞赛生，精锐中的精锐，怎能知难而退？给你2分钟看题，3分钟理解我们俩刚刚讲的这些，快！行吧，我再给你从头讲一遍，这次跟上。刚刚我又想到了2条往下的路径，你们看哪条行得通？第2条路走不通。为何？如果把数0也算作自然数，把佩安娜公里的元素 E 具体决定为0，定义这一步的加法、乘法和大小关系全都要调整。初始数论里提了一嘴，代数学引论最前面也专门讲过。对，我把这茬给忘了。第1条路估计也走不通吧？你看题干里群 C 是未知量，但是前面通过映射已经解决了。11点半，宿舍楼关门了，完蛋，要挨处分了！你们俩有毒！我就是路过来看看，非得拽着我做题。你们俩傻站着干啥？不回宿舍？刚来感觉，回宿舍就打断思路了，留在这儿继续解吧。你想回你就先回，我俩留下。你别回了，刚刚你这里的思路挺有启发的，我们俩可能完不成这个猜想，你留下来帮帮忙吧。你俩有毒吧？难道在这留一夜吗？现在跑回去给舍管阿姨求情，说不定没有处分。磨到半夜1、2点再回去，处分肯定跑不了。这么大的地方，哪里不能睡觉？温度也刚好合适，不用担心着凉，找个干净桌子一躺就睡了。在礼堂睡觉？你快点做决定，再耽误下去我思路没了。我真的服了。从这里开始是循环群，拉格朗日定理把所有生成元一找，正整数 U 中 P 因子的个数知道了。到这一步可以用希罗定理。我现在思路还很兴奋，但脑子确实困了，我得睡1个小时再起来正。我也睡3个小时起来正。我也睡3个小时，我兜里还有包咖啡粉，等会儿咱们睡醒了吃掉，应该足够撑到把这个猜想正完。睡觉。睡了一觉，脑子彻底清醒了。之前就像在山脚下找路，现在简直是从云端俯瞰整座山脉。
校长，我找到他了，正在礼堂做题，人没事。校长您放心。好的，好的。宋河，你在这儿干什么？大半夜不回宿舍？别打断我。谁让你们在这儿睡的？校规关纪还放不放在眼里？叶校长好。好个屁！校规关纪还放不放在眼里？对不起，叶校长，我们解题忘时间了，没赶上宿舍楼关门时间，干脆继续留下来正猜想。宋河写了好多，是不是快正出来了？你们3个现在统统给我回宿舍睡觉。试卷最后一道猜想根本正不出来，你们不需要在这儿浪费时间。这次考试你们3个成绩取消。根本正不出来。叶校长，您什么意思？伍尔夫宫猜想目前还没有证明，是一个全世界未解决的数学猜想。我的错，这题是我让数学组出的，现在我大半夜跑来找你们，我简直自食其果。宋河，不用白费力气了，这猜想没人正出来过，回去睡觉吧，咱们让出题老师摆了一道。宋河，别写了，赶紧回去睡觉。叶校长，稍安勿躁，他好像快正出来了。啊！怎么可能？这猜想虽然新，但也足足2年，没有任何人能证明出来，不可能被一个高中生证明出来啊！完工！综上所述，证明伍尔夫宫猜题成立。我歇一歇，再检查几遍，大框架和思路应该没问题，可能还得补一些说明。老楚同志、仇灵山同志，咱们可以合著发论文了。这猜想其实挺简单，估计发不到什么大刊物上去。不过既然辛辛苦苦挣出来的，还是发表了吧。真正出来了吗？我睡了一觉就挣出来了。这论文是你的，绝大部分工作是你做的。叶校长，麻烦您找数学组的老师审核一下证明过程。如果礼堂要用的话，擦掉就行。我给您发一份照片。不擦。如果你真确定证出来了，礼堂任何活动暂时停办，直到确认你写的证明过程正确。宋河呢？曲老师。我们数学组现在去审伍尔夫宫猜想的界面，班老师也去。这节课班老师让你给同学们讲昨天数学作业的试卷就行，不耽误你时间吧？我讲，不耽误不耽误。伍尔夫宫3想的证明过程，你有把握吗？8成把握吧，辛苦老师们了。伍尔克宫猜想，河神又搞出什么大新闻了？选择题我只讲最后3道，填空题讲最后2道，大题讲每道题最后1文。你们班数学老师今天来了吗？没有啊，课代表说请假了。不对，我们班数学老师也不见了，整个年级的数学老师好像都人间蒸发了。昨天作业难点就这些，剩下的大家应该都会。还有什么问题吗？我课间听到传闻，说昨天夜里你和宋河、裘灵山没回宿舍，在礼堂通宵证出了一个世界级猜想。课间有人去看了，礼堂现在全是数学老师，已经待1上午了，就是在验证你们的证明过程。龙哥牛逼啊！龙哥讲讲吧，到底怎么回事？世界级猜想，哥德伯格猜想那个级别的吗？太残暴了吧！咱们在睡觉，楚龙在推动人类数学进步。昨夜，楚龙再入数学神仙境界。澄清一下传言，昨天晚上我、宋河、裘灵沙确实在礼堂试图攻克伍尔夫宫猜想，但起到主要作用的是宋河，他以一己之力完成了至少4/5的工作量，我和裘灵沙加起来只做了不到1/5。另外，伍尔夫宫猜想确实之前没人证出来，但称为世界级猜想过于浮夸，它只是一个刚问世2年的边缘小猜想，主要是名气太小，未引起关注。现在数学老师们确实在审核证明过程，如果证明成功，我们可能会领荣誉；如果证明失败，我们应该会被一个夜不归宿的处分。真的假的？宋河数学也这么猛吗？我太阳，这哪是高一新生，这是个神仙啊！数学老师们审核1上午了，这算好消息还是坏消息？这么久还不能确定正确，证明步骤很可能是错的。错，好消息，如果错的很明显，用不了多久就审核完了。大爷，我们想进去看看。大爷，通融一下吧。我们老师在里面，找老师有事儿。礼堂暂停使用，不要再挤了。不行，谁都不能进，没得通说。校长在里面，你们闯进去挨了处分，我可不管。往前挤什么？不准进，不准进。我是宋河，里面审核的证明结果一多半是我写的。宋河过来了，快进来，快进来。叶校长，审核完了吗？有没有问题？还没有，数学组的老师们水平有限。老师们这水平真的能看懂吗？
宋河来了，审核还需要一段时间，你可以先去忙你的，等有什么问题再派老师找你。校长，有没有考虑找个京海大学的数学教授来审核？你觉得四中师资不行？老师们甚至还在翻课本，这哪里能看出来行？放心吧，知道四中的老师不中用，早就联系京海大学了，找了一个权威数学教授帮你审核，但他这个时间还在上课，等他下课回办公室就能给你审了。王教授，你又提前下课了。这可不行啊！学校规定得打铃才能下课。讲完了，多讲点别的嘛。一教室的学生等你授课，你每次讲半小时就跑路，岂不辜负学生期待？该讲的都讲完了，在教室耗着干嘛呢？上课真累啊！本科生期待我多讲，学生们只会嫌我烦。我早早下课，他们会爱戴我，我也省力。数院的本科生有几个想潜心研究数学的？不都是调剂过来的？一个个急着改专业，他们最大的愿望是应付学分，早日跑路。老王，你不愧是京海大学第一懒鬼，还找起冠冕堂皇的借口了。下次再提前下课，奖金扣光。光就光吧，我这把老骨头不能累着。汪教授，上周您布置的沃尔特公猜想，我们挣了一半了。您看看我们证明的这一半，有没有什么问题？速度挺快啊，我看看。这个伍尔夫公猜想，你们如果顺利证出来，发篇论文就可以提前休假了，我也省心。什么猜想？老汪，你刚刚说什么猜想？伍尔夫公猜想，我从角落里扒出来的一个小猜想，难度还凑合，给学生们当期末作业，有什么问题吗？巧了，这不巧了吗？老汪，给你个活儿，这活儿简直是老天爷注定了让你干的。老蔡，你过分了，哪次不是你给我派活干，还假借老天爷的名义？你也不怕下雨天遭雷劈？少来，我最近忙得很，没有闲工夫加班。京海四中任校长刚给我发消息，他们学校3个孩子证明了伍尔夫公猜想。四中老师水平不足，请咱们京海大学数院的老师审核一下，这活儿就给你干了。什么？京海四中的3个学生，高中生吗？蔡院长，您是开玩笑吗？高中生怎么可能证明数学猜想？有什么不可能？四中还出了个抗生素老王呢，搁之前谁敢信？喏，证明过程的照片发来了。这有意思，看上去有戏。汪肥猪，我可是数院的院长，你对我有一点尊重吗？尊敬的蔡院长，我一向非常尊敬您的。你们那张纸呢？看第6步，是不是不一样？是不一样。高中生错了？是你们错了，丢人！你们将来毕业了，可千万别出去说是我的学生。6个硕士生写的证明过程还不如3个高中星。我有种直觉，京海四中这份证明可能是对的。你们几个可能没机会了，重新再去找个猜想当期末作业吧。不能吧，我们辛苦做了一半的猜想，被高中生抢先证完了，离谱！高中生还能截胡咱们？京海四中风水这么好吗？天天出奇才。安静，我要审核。纸。人才，人才！前面还有另外2个人的笔记，后面几块白板全是一个人的笔记。只是看着推导过程，我都能感受到这孩子绝顶的聪慧。瞧瞧，多么缜密的步骤，一步一步匀速推导，看起来多么顺眼哟！巧啊，这办法太巧了，漂亮，字漂亮，思路也漂亮，应该没问题。这份证明可行，伍尔夫公猜想解决了，还真证出来了。不单单证出来了，还证得很漂亮。老蔡，赶紧问问四中校长，证这猜想的孩子是谁？如此好苗子，窝在高中刷题简直是暴殄天物，应该来我的课堂上学。好主意，让证明猜想的孩子来数院盲听，顺便做点数学工作。上周开例会，生物学院楼院长嘚瑟的恨不得用鼻孔看人，无非就是四中的那个抗生素大王在他们实验室学习，有什么了不起？四中教学质量真是突飞猛进，现在又出了数学天才，等把这天才弄来咱们数院，下周例会我也得好好嘚瑟一下。老任啊，睡完午觉了吧？咱们直奔正题，我等1中午了，证明过程你们数院审完了吗？有一点无伤大雅的小问题，你先告诉我，证明过程是哪3个学生写的？主要起作用的是哪个学生？我再告诉你小问题是什么。楚龙数学国奖，裘灵山数学省奖，还有一个没得奖的新生。所以主要是楚龙完成的工作？不是，主要靠没得奖的新生完成证明。你先告诉我小问题是什么，我再告诉我名字。
小问题是行仙距太大。我就知道你来这一套。宋河，听说过吗？是搞抗生素那个学生？就是他。没想到吧？怎么着？你要挖人？把我们4中辛苦培养的好苗子挖去你书院干活？开条件吧，发我手机上，你只有1次机会。哦，对了，忘了告诉你，这3个孩子证明伍尔夫公猜想只用了不到1夜时间。你们证伍尔夫公猜想用了多久？8天，没证完，进度大概一半。2个吓人的消息：第一，证明伍尔夫公猜想的主将是宋河，搞出抗生素的同一人。看来不是京海市第4中学的教学水平突飞猛进，单纯是宋河这孩子天赋异禀。这下麻烦了，想把宋河弄来学数学，岂不是要找生物学院那帮人虎口夺食？生物学院出了新成果，正是如日中天的时候，咱们数院萎靡不振，很难抢人啊。第2个吓人消息是什么？他们证伍尔夫公猜想只用了不到1夜，比你手把手教的这帮笨学生快32倍。辛辛苦苦做的成果被高中生抢先插旗，还是1夜证明？难道我真是废物？键盘不够用啊！这些数学符号怎么打？手机都能触屏了，电脑就没有触屏的吗？我用手划一划，直接把符号写上去多方便。行了，这一部分我写完了，你俩笑得挺开心，过来打字。英文语法真麻烦啊！秦始皇什么时候投胎？再把文字统一一下。统一文字太难了，想用中文写论文投顶刊的话，有2个简单办法。什么办法？说简单，其实也难得要死。什么办法？第一种是办影响力巨大的中文期刊，要求全球投稿者必须用普通话稿件。办顶级期刊需要大钱，需要大影响力。办，等我钱多了就办，笼络一些世界顶尖的科学家，最前沿的成果都发我的期刊上，只有中文稿，谁看得懂谁学。但是我现在钱还不够。第2种呢？第2种就是做出世界最尖端的，能引起某个领域疯狂的成果，各大顶刊求着你发，别说用普通话写稿，哪怕你用文言文写稿，顶刊也抢着要。比如你把千禧难题证出来了，你手握这种顶级成果的论文，想用什么语言就用什么语言，但是伍尔夫公猜想的级别不够，所以这次就别想了，将来有机会再说吧。伍尔兹公猜想级别不够，但宋河素的绝对够啊！那可是震动世界医学界的抗生素。你们先写，我去打个电话。这一段表述太干巴了，生动一点，一步步推进，不要跳，把过程详细写出来。看过电视剧吗？电视剧能一下播大结局吗？不得一集集吊胃口。把冠冕堂皇的大话移到最后面，你放在中间会打断审稿编辑们的兴致，刚吊起来的胃口一下就没了。最后升华的时候，你再喊口号。吕教授，这风格真的好吗？我感觉不像是正经论文，像是讲故事。顶级成果讲究的就是引人入胜。继续写。啊！平时让你多看顶刊论文，没认真看吧？我也看过很多。背景冲突、人物、情节、主题、写故事需要这5条，写论文也需要这5条。好的论文尤其要注重的就是讲故事。背景是什么？相关研究概况。比如咱们这篇世界抗生素危机，超级细菌越来越强，抗生素越来越弱。编辑看到这，是不是期待强效抗生素问世？看过玄幻小说吧？开局魔族兴盛，人族衰败，期待绝世强者反攻魔族，对吧？绝世强者是谁？宋河素啊。冲突就是研究的创新之处，人物是研究对象，必须足够强，是你用什么方法克服困难的研究过程。主题是结论和展望，抒发新抗生素出现的喜悦。教授，听您这说法，怎么顶刊论文有种网络小说的风格？本质上都是故事，胜搞的是人，是人就喜欢故事。90%的论文都是讲故事，你要讲的绘声绘色，让专家编辑误以为自己懂了，并产生价值感。国外有专门收费高昂的润色团队，干的就是添加故事性的活，好好学，将来省大钱。继续写，牢记故事性。宋河啊，说曹操到，我和你师哥师姐正帮你写论文呢。巧了，教授，我也是有论文的事找您。我想把宋河素的论文用中文版投稿顶刊。中文投稿？你师哥师姐英文水平可以的，不会有问题。我知道，但我只是想发中文论文，我想尽点微薄之力，争夺中文论文在世界学术界的话语权。格局大了，但这事儿很难啊。顶刊有中文先例，我看过18年自然的论文，出现了仙和晶晶2个汉字。这次我想搞大一点，通篇中文。宋河素这种重磅成果，顶刊们肯定争夺，谁答应用全中文就发给谁。怎么样，教授要不要试试？可以试试，但提前说好。第一，老外读不懂，海外名声会延后，你可能会被海外学术圈抱怨甚至孤立。第二，国内媒体肯定会热炒你。
全世界老外集体刷怨念，这波岂不是一夜暴富赚翻了？只是太火了，有点麻烦。火就火吧，能争夺话语权，值得豁出去一把。不过我得考虑雇1-2个保镖了。雇保镖？马教授不是给你派保镖了吗？啊？哪有啊？他提过，可能忘了。他派了。马教授明确说过，已经派了精锐保镖。你不知道的话，估计是暗中保护，怕打扰你生活。重写。宋河准备投稿中文版论文。教授，中文论文投顶刊的话，格式是什么？格式，这问题挺重要。万一咱们成功了，以后顶刊的中文论文可能都会照着这个格式发。先写内容，写完调整，看看哪种美观大气，最后让宋河拍板决定。书院汪教授邀请你闲暇时去听课，愿意一起做数学工作最好。帮我回话，下次一定。3篇论文全部采用中文版，目标自然、科学、细胞3大顶刊3齐发，只要有1篇全中文论文登上，就是极大的胜利。顶刊的事儿听天由命，现在我得面对更现实的劫难了。4大弱点科目：语文、英语、化学、物理。给大家一个惊喜，本学期的期中考试迎来千载难逢的双考，明后天考1场，10天后再考1场。明天的考试，本校老师出卷算热身，10天后的考试是京海市6校联考，4中、1中、2中、3中，加上商河、红岭6大顶尖强校参战，各校精英混合命题，题目会奇难无比。6校联考之后，召开家长会，试卷成绩单直接发给家长带回家。当然有奖励，高3考试排名前100的，获市级优秀学生称号，奖金8000，记入档案。经学校研究决定，从高1、高2挑选尖子，选入6校联考的高3考场，冲刺6校100强。其中高1只选了1人，宋河。老师，6校联考是算总成绩吧？我数学学生物能满分，别的科我菜啊。6个学校高3生得有4000多人吧？我真没本事冲前100。5000人，校长钦点的任务，要求你从5000名高3生里杀进前100。校长钦点？我是特长生，不是全能神啊！努力吧，反正明天期中考试发给你的也是高3卷子，尽量考高一点。数学不过如此。Abandon。这道题的题干有瑕疵，应该是选 B。这太假了吧！语文88，数学150，英语65，物理27，化学65，生物100，总分495，在全年级820名考生中位列第410名，击败了50%的同学。英语和物理考成这鬼样，居然还能排到高3中游，是老生们太菜，还是我太强？还有9天，每2天自学1科，最后1天总复习。少年，你渴望力量吗？燃烧吧，脑细胞！检测到物理进步，由青铜02级升青铜03级；检测到物理进步，由青铜03级升日青铜05级；物理体评4级升日青铜10级。这就对了。咦，宋河你怎么学物理了？数生大帝要变成物数生大帝，不押韵啊。期末考试按总分排名啊，我得突击弱科，数学生物再好也就满分，没法拉开差距。高2火箭班选了一批突击队，6校联考考高3卷子争100强，不会有你吧？宋河才高1，突击队都是高2火箭生。是，高1破例选了我一个，不知道校长怎么想的，对我过于有信心了。放轻松，你就算排名倒数，谁敢轻视你？能研发抗生素的就你一个。不行，岂能躺在功劳簿上睡大觉？既来之则安之，剩下9天，我拼一把，能冲多高是多高。困得脑子不转了，我回去睡觉。我也撤。他进步速度太可怕，我能清晰感觉到他物理水平在飞涨，一晚上没停过。你感觉他能进100强吗？指咱们学校考轻轻松松，但6校联考，我感觉希望不大。当然，他的潜力有多猛，谁也说不准。
你怎么学物理了？不当达尔文，想当牛顿了？偏科不补不行。你有没做过的高3物理卷吗？借我一张试试。我倒要看看有多难。上周我们班多发的火箭班作业卷，可能有点难。难好啊，6校联考不就是难题？你做完了吗？做了个大概70分的水平，答案我记着，你做完我可以给你改改。那我尽快，你慢点吃，细嚼慢咽对胃好。你想吃饭这一会儿做完，怎么可能？你今天做完，明天我给你改。很快，很快。做完了，仇老师帮忙批改一下吧。这么快？你是魔鬼吗？期中物理才考了27分，这怎么可能？选择填空居然只错了2道，这是物理学杀？这解题步骤……前几天期中考试，你考物理的时候睡觉了？没啊，我全力一搏，搏出27分。不信，你肯定扮猪吃虎。80分，分数比我还高。真没扮猪吃虎，这2天我努力学，略有进步。这2天我高3了，弟弟，我比你多学2年，你告诉我你2天就能追上来？你肯定之前努力学过物理。现实是残酷的，仇灵山同志。检测到语文进步，由青铜50级升至青铜51级，由青铜51级升至青铜52级。升级是挺快，但这些文章华丽有余，真东西不足，像木头渣子一样，毫无营养，甚至能看出作者强行圆回来的套路。在背作文。任校长，坐。看你愁眉不展，作文不会写。我当过几年语文老师，哪里有困难，我给你答疑解惑。校长啊，困难是您给我制造的，我是高1新生，怎么能让我和高3们一起考试？我也不想给你太大压力，是马教授特地授意的。马教授指示让你和高3学生同场考试，等你各科成绩拔尖了，便可以去更高平台深造，而不是在小小4中蹉跎时间。我当时问马教授，此等学习压力对高1新生来说是不是太残酷了？对啊，我现在像牲口一样学习，马教授怎么说？他答复我，对高1新生来说的确苛刻，但对天才来说只是适当施肥。施肥？言归正传，赶紧和我说说你作文哪里有问题？我觉得这些文章全是应试套路，读起来像嚼木渣。你应该是语感达到一定层次了，满分作文选确实算不上真正的语文。想真正领略语文之美，去读点名著吧，4大名著前4史，李杜诗词，读书破万卷，下笔如有神啊！全是教辅和理工科，连本李白诗集都没有，得去外面找。简直不敢相信，是语文水平太高了，还是这书本身就是超级经验包？这种感觉就像电流打过全身，竟然比任何事都要爽。礼物胶囊，这魔力太惊人了！如果能发售全世界，所有的诗集都会脱销吧？倒霉，这时候下雨。宋先生，我是伟瑞制药的维罗妮卡。我们伟瑞制药对您的抗生素研究非常感兴趣。作为世界500强，我们非常有诚意。这是我的名片，您可以随时联系我，我24小时为您服务。先擦擦。吓死我了，是个杨妹，伟瑞制药的，她肯定跟踪我了。我现在觉得书店里每个人都在盯我的校。以后不要单独出校了。我没和他说话，压根没理他。宋先生，我花很大代价才换来和您见一面，却热脸贴了您冷屁股。刚刚有人警告我不能再私自见您，我只好打电话了。您是专家，肯定知道抗生素危机的原因是无限制滥用，全世界医院都在滥用，宋核素不加节制，迟早也会出现耐药菌。我们伟瑞制药的解决办法是独家生产，严格限制产量，严格审批使用者。严格审批，怕不是用钞票厚度来审批？垄断救命药，这帮人是在和阎王合伙做买卖。我们希望能获得宋核素专利和全球独家生产权、股份、买断、分成，您随便挑。另外，我们计划和全球医院签合同，建立长寿者会员制。我们将引进众多独家特效药，只有每年花钱续订的会员才能在医院使用，非会员绝不能用，这能有效避免滥用。连吃药都要开会员分3、6、9等，这帮奸商真敢想！你们不怕反垄断调查？全世界能调查我们的人都会获赠最高等级的会员，谁坚持调查，就取消他和他家属的资格。我
我们在西方是著名的旋转门企业，和退休的公共部门官员合作是十分融洽。透露个机密，对长寿者会员制感兴趣的不止我们一家，目前占据世界医药半壁江山的10多家巨头，从前年起就在秘密开会推进此事了。只要您授权，您可以分走海量利润。我做抗生素是给全人类用的，你们想垄断献给权贵专用，绝不可能。宋先生看过亚当·斯密的《国富论》吗？商人的利润来自解决社会问题，权贵是推动社会发展的引擎。超市收银员和您这样的科学家，谁贡献大？让精英优先用好药，确保人类精英不流失，有问题吗？社会资源理应优先确保您这样的精英。西方贵族论骗别人可以，骗我，你也不看看我是哪里人，别跟我白费口舌了。宋和素的专利和商业权限根本不在我手里，我早一股脑交出去了。不在您手里，在谁那儿？你们情报网不是很厉害吗？这种事还问我？我立功了，那我能去那个秘密科研基丁工作吗？不能破格录取一下？科研圈气简单粗暴，谁成果高，谁辈分大。要成果还不简单，只要知识储备够了，黑科技蓝图一铺就行。教授，世界医药巨头大多是海外公司，如果他们真搞出长寿者会员，会不会对我们不利？有一定威胁，所以我们必须比敌人更强。我们已有一些尖端医疗技术在研发中，比如人造器官、基因治疗、抗癌药、抗衰老药。马教授，我能参加吗？想参加，期中考试先拿个100强吧。进100强说明你基础打牢了，可以脱离高中去更高平台，这可是你自己说的。马教授，我才高1啊，冲高3的6校百强是不是过于地狱难度了？想搞尖端科研，哪个项目不是地狱难度？你不入地狱，谁入地狱？宋兄，你怎么转到文学领域了？今明2天干语文，必须干到130分以上。领悟胶囊起效了，这文字节奏太绝了，大战时短促如战鼓，奇文异物又绵长浪漫。老宋，你身体还好吧？好。宋兄，你这状态不太正常啊，你不会吃了什么野菌子吧？出现幻觉属于中毒，得赶紧去医院。没有，这书写的太好了，我有点不能自控。怎么又开始猛攻语文了？他这2天看了一堆古书，摞起来能到人胸口那么高。宋和现在是文言文专家，咱们随便挑一句古文，他都能给你翻译出来。语文考试大部分是白话文啊，就算精通文言文，又能多拿几分？尤其作文怎么写，总不能用文言文写议论文吧？短短2天，这高3语文卷子做起来，手感完全不一样了。读了太多古书，满脑子都是文言文，现在用白话文写，反而手感奇怪了。等等，为什么不用文言文写？这是传说中的文言文作文。我靠，这人怎么啥都会啊？什么鬼？辛辛苦苦学了2天，怎么才考这点分？原来如此 ，AI 不懂文言文啊！逆天，你这作文我都看不懂。江湖传闻，听说那些顶级语文大佬会写文言文作文，只要写得对，很容易挪满分。你这作文如盖满分50分，总分就是143了，放眼全校也是相当厉害的分数了。我感觉语文考143比数学考150都难。宋和，你到底哪一科比较菜啊？没有你不会的科目是吗？我英语菜啊，今天该学英语了，希望2天以后英语能到120分以上吧。你上次英语考多少来着？65分。2天提升55分，你疯啦？有可能。宋和过目不忘，高中3500个单词背完，分数上120没问题。2天时间对他来说足够了。高中3500词，每个词5秒钟，4.86小时，一上午搞定。不可能，绝对不可能！中午你还来图书馆吧？我拿单词整来提问你，敢不敢赌？随意。仇灵山啊，仇灵山，你对记忆胶囊的力量一无所知。区不到400页的小单词，分分钟拿捏。不行了，虽然胶囊能加强记忆，但大脑疲惫扛不住，得放空一下，再猛背下去非吐了不可。背单词啊。刘璐老师，您来改生物竞赛题本？对，等你们6校联考结束，该发新一期题本了。你再冲刺6校中考。
如果6校中考你各科考得不错，是不是要离开4中了？如果能进100强，我没必要留在高中了，肯定去大学提前金造。以后你肯定走学术道路吧？将来去大学当教授？等大学课程读完，单凭宋和素一项研究就足以当教授了，更别说以后还有无数黑科技。这职位对别人难如登天，对我来说真是探囊取物。可能吧，当个大学教授挺好的。那你到时候能不能收我当研究生？啊？4中的规矩，想升副校长或校长，学历上有硬性要求。等过几年我能摸到副校长位置了，我肯定得去读个研。到时候如果你当教授了，收我当你的研究生吧。天底下哪有这种事？高中老师催学生快去当教授，当了教授再把老师收为研究生。刘老师这脑洞确实是搞科研的料。老师啊，您这想法是不是过于……我也是突发奇想，以后的事谁说得准呢？行，一言为定。如果很多年后我当了教授，您恰好想考研，面试我绝对帮您过。对了，老师，到时候咱俩这关系怎么称呼啊？我是你学生还是你老师？各律各的吧，我叫你老师，你也叫我老师，三人行必有我师嘛。这些词根像基因链一样，每个词的形状都在呼应，不再是野兽，而是温顺的假期。检测到英语进步，由青铜34级升为青铜56级。暴饮暴食，脑细胞要炸了。虚了，我就说一上午背完是不可能的，背单词很累吧？虚是真的，但背完也是真的。来，放马过来。吹牛吧，我看看小册子。Brochure 208页。Rigid 严格的、死板的、刚硬的、僵硬的。按年代顺序排序。Chronological 348页，下面5个词分别是 cognitive、compassion、concise。我靠，你简直是变态啊！太离谱了！你这脑子到底怎么长的？该把你切片研究。这种感觉太顺滑了。以前看这些像看天书，现在看这些简直像在做小学语文。搞定，背单词确实管用。不算作文和听力，总共才扣了10分，已经是120分以上的水平了。听力拿分，逼近140没问题。天哪，大屏幕开了，播新闻呢，肯定出大事了，快去看！到底出什么事了？这大屏幕800年不开一次，今天居然开了。我印象里这玩意儿只有毕业典礼亮个 PPT， 今天什么情况？我国载人航天工程办公室宣布，正式开启月球城市计划。初步方案中，月球城市计划分为3步走：选址勘探、月球基地、月球城市。第1步选址勘探将于年内启动，投送首批机器人施工团队登月。第2步，月球基地将于5年内启动。第3步，计划本世纪内建成可常住万人的月球城市群。牛呀！太科幻了！月球城市，复活万岁！有生之年能上月球旅游了，活久见啊！我们的征途是星辰大海，航天人牛逼！航天牛逼！招我！但竞争激烈，不止你想来，想来的人能拉几十火车，筛选很残酷的，百里挑一，千里挑一，你得做好打硬仗的准备。没问题，我什么仗都能打。别着急，一步步来，先拿期末考试的100强吧，然后我告诉你之后该怎么做。衬衫的价格是9磅15便士。怪不得突然宣布计划，原来偷偷憋了这么多黑科技，不知道那座地下绝密基地里还藏着多少东西。用脚趾头想都知道，这帮人会集成什么画风。热闹，真的太热闹了！人真应该活得长寿一点。这世界太有意思，每天吃瓜都能吃饱。你过来就站在这儿，也不说话，是想让我给你画肖像吗？你会画画？我画技生动传神，稍等片刻。你真该死！不闹了，有事说事，没事的话我冲刺复习了。我就是来打你的，明年的今天就是你的世所以不成者，乃欲以生皆止。
我来问问你，你是不是要离开高中了6校联考进100强我就走，有科研项目等我去解决。？100强？你进100强不是轻轻松松，以后不回4中了？应该不回了。你想和我做同桌？习惯了。万一给我换一个差劲的同桌，我该怎么办？好好学习吧，你考到全班第1，想坐哪里就坐哪，学霸真能为所欲为。我能不能跟你考一所大学？你去哪儿上大学？不知道啊，以我的成绩，国内的院校随便挑，国外大部分院校应该也能随便挑。你卖命学吧，有朝一日等你深入学术圈之后，有机会见到我，届时我已是学术圈的泰山北斗老资历了，我可以罩你。难过，以后不能跟你做同桌了。我也很难过，但你总有一天要独立，爸爸不可能永远陪伴闺女。逆子，我才是你爸爸！还有事吗？没了，你学习吧，我就坐在这儿安安静静玩一会儿，最后跟你当一节课同桌。不要搞得那么多愁善感，人生还长，见面机会很多，说不定你将来还会到我公司应聘打工呢，到时候你会骂我死老板也说不定。小树林里的甜蜜2人世界，期末后的全校电影、运动会、跳蚤市场，这些普通高中生的乐趣，我这辈子恐怕很难见到了。选择了一条天才的道路，注定要失去很多。人生啊，寂寞如雪。今天考试了，简直是要被拉去刑场打靶的。你居然在发呆，没学习？我又不是学习机器。元兄，大战将至，算一卦吉凶。行啊，想算什么？考试答案能算出来吗？难，很麻烦，需要好几天，而且只能算选择题。那算算我这次考试稳不稳吧？稳，其实给你算这个多余，哪次考试你不稳？借你吉言，我去上战场了。我去，老子这次又要砸，我多余算这一下。试卷阅读理解、语言文字运用，全都是文言文和古白话，连最后的作文都是《资治通鉴》的晦涩段落。这是一场带着古代科举气息的残酷。天助我也！巧了，这不是我语文专强，恰好点在古文上。老师，交卷。安静，安静！题难，所有人都难，都自己做自己的。很难吗？都是可爱的基础题，好吧？下面是听力试音时间，你有5秒钟的时间看试卷上的第1题，你将听到以下内容。Excuse me, can you tell me how much the shirt is? 你将有5秒钟的时间将正确答案标在试卷上。衬衫的价格是9磅15片式，所以你选择 C 项。听力试音结束。念的什么玩意儿啊？有毒吧？这播音员苏格兰口音吗？能不能嘴里别含着东西念听力？我以为还有5道题没念呢。安静，在交头接耳的算作弊。居然难度这么地狱，连我都感到了一丝吃力。平时50分钟搞定，今天怕是要多花点时间了。最后一场综合考试，大家抓紧时间。是谁出的题啊？题目难度奇高，甚至有不少大学知识，风格像竞赛队的卷子，主打一个超纲啊！好在我提前学了一堆超纲知识，各科考试状态都不错。如果不出意外，这恐怕是我在静海4中最后一场考试了。老师，交卷。马教授，考得怎么样？放心，教授，求求你了，让我去参加月球城市计划吧，我干啥都行，便宜好用。不急，先办宋和素的事。您不急我急啊。你急也没用。股权董事会，这密密麻麻的条款简直跟范文一样晦涩。我家那羊肉罐的账本可比这简单多了。经过10多轮拉锯式的商业谈判，国内7家公司决定合资成立一家新公司。除了你指定的庄家和冷家的企业，剩下5家奇盟、海昏、寿庭、徐怀、贵朝都是常年排名前10的医药巨头，资金雄厚，能迅速把药厂铺向全国。确保各大医院用上宋和素。5个1000亿级的巨无霸，带着冷向文和庄启言加这2个几十亿的小企业玩，就像一群狮子分肉，混进来了2只小狗，而我就是那个能让狮子低头的牵狗人。教授，7家公司合资成立新公司，怎么这新公司连个名字都没有？废话，这公司是你的，你是最大股东，当然由你来命名。我占股40%，其余7家才各占8%多一点，我吃大头，这帮千亿巨头跟着喝汤。教授，我占股这么多，不用我掏钱投资吧？你这算技术入股，专利在你手里，相当于你开一家公司造宋和素，7家大公司想跟着赚点钱，于是捧个钱场把公司办起来，将来赚了钱大家一起分。可是我没精力管理公司啊，我还要好好学习搞科研呢。谁说需要你管理了？董事会是干嘛的？
董事会是干嘛的？你不懂？懂公司治理结构的3会议层吗？正好，你同学来了，让他们给你上上课吧。马教授好。你们俩给宋河讲讲3会议层。这小子马上要办大公司了，还稀里糊涂什么都不懂。3会议层就是股东会、董事会、监事会和高级管理层。宋河，你这么理解，股东会相当于皇帝，拥有这家公司；董事会相当于内阁大臣，替皇帝管理公司；监事会相当于锦衣卫，是股东用来监督董事会和公司其他人的，避免大臣架空皇帝，确保董事会老老实实听你这股东皇帝的话。至于高级管理层，就相当于各地的地方官员，负责接旨干活，指挥基层员工。哦，清晰，这意思够清晰，我完全明白了。为什么你的股份只占40%？为什么不是67%？这个数字有什么特殊说法吗？公司法规定，修改公司章程、增减注册产本以及公司合并分体解散，必须经代表2/3以上表决权的股东通过。所以67%是绝对控制点。如果你有67%的股份，这家公司就是你的一言堂。明白了，但我现在有40%，别人也无法绕过我拿到67%吧？没错，你在安全控制线34%以上，你拥有1票否决权。而且我们冷家的股份肯定和你站在一起，决策时你能有48%，已经接近51%的相对控制线了。股东大会决议，只要过半数就能通过。我们庄家的股份也肯定和你一头，加上我们，你手里攥着56%的表决权，已经超过相对控制链了。也就是说，开股东会的时候，我的意见至少代表了公司56%的意志。没错，我看不顺眼的事情可以1票否决，我顺眼的事情可以直接通过。郑姐，唯一麻烦的是合并或解散这种改变公司根本的大事，我没法直接决定，还得争取其他股东同意。对，那种情况需要2/3以上。只要不离婚分家，我就是这个大家庭里稳稳的一家之主。既然理顺了，想一个公司名称吧，宋河制药怎么样？用我的名字命名抗生素，是因为它能救人，但公司未来的发展很难说，万一以后有负面新闻，我不希望我的名字被贴上负标签，就叫城隍医药公司。城隍有什么典故？城隍是古代传说中的祥瑞之兽，《山海经》里说它像狐狸，鲍谷子说它像马。据说谁有幸骑一下城隍，可增寿2000岁。飞黄腾达里的飞黄就是城隍的别称。寓意不错，长知识了。寓意是好，但一般人恐怕听不懂。不懂没关系，等城隍医药成为巨头，自然有人去深挖背后的典故。大企业的名字全靠后天培养。那么宋老板，你是打算让城隍公司往攻坚长寿技术的方向发展？医药的本质就是让人活得更久，我希望城隍公司能让人类寿命再上一个台阶。那你可得快点儿，我还想再活500年呢。500年哪够？教授您放心，保证让您吃上长生药，活个1200年。那我不成千年王八了。董事长的人选已经定了一个，人已经飞来京海了，就在枫桥夜铺酒店。现在去见见。办事效率这么高，大臣都找好了。韦礼群，29岁，渔民家庭出身，人大国际政经硕士，本科创业赚了1000万，毕业后在辉馈、寿明、徐华药业都担任过高管。这履历简直强得离谱，年纪轻轻年薪310万，绝对的高级人才啊！韦礼群，我听说过他。我也听说过伪炸弹。马教授，您竟然找他当董事长？伪炸弹什么意思？他脾气很暴躁。他表面上是个非常随和的人，完全看不出脾气坏，但背地里非常残暴。怎么说？他大学时就创业发了家，当年去南美洲跑生意，在当地一家东营老板开的拉面店吃饭，老板一开始以为他是老乡，挺热情，发现他是华夏人后，马上变脸，态度极差，不仅多收2倍饭钱，还用方言骂了很多歧视性词汇。当天半夜，他离开那座城市，开着越野车路过已经打烊的拉面店，他直接砸破窗户，往店里甩了2颗手雷，接着拿冲锋枪摸黑往里打了一梭子，扬长而去。之后传闻就很多了，有人说只是店铺被炸烂，也有人说店主一家老小都住在店里，夫妻俩被炸没了。这事儿真的假的？谁知道呢？反正道上都这么传，所以叫他伪炸弹。传说未必是真。到了，你看门口等着的那位就是。宋老板久等了，我是韦礼群，能有幸跟宋河素的创造者见面，我激动的昨晚一夜没睡着。韦先生过誉了，我公司现在缺一个董事长，你有合适的人选推荐吗？董事长嘛，当然要挑董事的，董事就是要听话，我的工作就是听您的话，别的股东给您提建议，而您直接给我下命令。明知道他在拍马屁，但这套词听着是真的爽。宋总，接下来我们的工作分为3条线推进。第一，宋河素的临床前实验、1、2、3期临床实验以及药物注册审批，这块我会立刻打通关系，加快进度。第二，游说股东加大投资，完成公司注册，组建董事会。第三，办公楼选址，核心员工招募，
工厂选址以及先期的销售渠道建立。一桩桩一件件，他分析了1个多小时，井井有条。他工作时的认真和沉稳，透着一股不容置疑的老辣。这大臣太专业了，朕终于可以安心躺平了。宋总，时间紧迫，我今夜就开始推进注册和选址的事项，随时向您汇报。怎么样？给你找的这个董事长可还满意？满意，让他先干着吧，看看实际效果。宋兄，既然人选定了，过几天董事会就要正式组建，可否让我们冷家在董事会里占个席位？按照公司现在的体量，我们冷家很难直接把人塞进董事会，但如果是你开口，这事就简单了。我们庄家也想要个席位，我们可以在董事会里给你当打手，绝不让你被那几家巨头欺负。城隍医药背后站着那么多巨头，以后肯定会为了控制权大打出手。我能真正依靠的班底只有伟力群，还有冷家和庄家。放心吧，刚刚在隔壁和伟力群谈话的时候，我已经特意交代过这件事了，席位给你们留着。太感谢了，宋兄。谢谢宋老板。马教授，您要不要也拿一些股份？毕竟和各大公司谈判都是您在受累，伟力群这个董事长也是您辛苦找来的。我可没干什么，有专门的人在帮你办这些事儿，那些人是不收报酬的，只要你的公司能造福国家就行。小庄、小冷，时间不早了，让司机送你俩回学校吧，我和宋河再喝2口茶。好的，马教授。明白，谢谢马教授。宋兄，那我先回了，多保重。马教授再见。宋老板，我先走啦。突然感人，肯定是有机密钥匙相捎。给你讲讲跃成计划的人员选拔。好，总共3层选拔：初选、定选、中选。初选阶段主要是把明显水平不够的人刷掉，定选阶段集中培训，进行研发竞赛，确认最终能进入计划的人员名单。中选阶段分配项目级别。项目级别？对，跃成计划需要解决海量的项目，大到城市总体设计，小到火箭上一枚小零件的改进，都需要相应的人手。中选就是决定你是去搞大项目，还是去抠小零件。那现在是初选阶段吧？我得怎么过初选？下个月初选分为笔试和水平评估，笔试有一堆试卷要考，水平评估则是根据你的履历、论文、工作经历给出一个综合分数，两者相加，排名靠者通过。最刺激的是，水平评估的分数是每天更新的。每天更新？什么意思？你的账号已经帮你注册好了，账号名是你的名字，初始密码是生日，记得自己改。这个 app 带有一定的机密性质，你自己用，绝对不能给别人看。明白。接近13万人报名，哪来的这么多人？全国本科院校有1000多所，各个领域的教授、研究生，谁不想来试试？这才刚开始，报名人数还会继续往上涨。我们国家培养了全世界最多的理工人才，这世界第一工业国的王座，岂是随随便便就能坐稳的？除此之外，这次计划也给国外学者放了一点点名额，所以你还要面对大量外国精英的竞争。13万人报名，初选能通过多少人？1万。我去！这意思是我得干掉12万人才能过初选，而且这里面还有一大堆教授和研究生。刺激吗？刺激，太刺激了！先去京海大学吧，宿舍已经给你准备好了，今晚就搬过去。初选的笔试科目需要你从数学、物理、化学、生物里选择一个强项报名，记住，只考1科，只选1科。但我数学和生物都很强啊，哪科需要的人手多一点？数学需求量大，懂数学的人少。而上月球又需要方方面面的数学家。明白了，那我这个月拼命学数学。数学用来刷笔试成绩，你可以用生物去刷水平评估的分数。京海大学的生物实验室已经上马宋合素的相关研究，你这个月到实验室去忙一忙，多挂几篇论文作者，尽快把水平评估分拉高。任务明确了，死磕数学，狂刷生物论文。以前好歹有4中生物队的同学陪着住，现在孤身一人住一整栋大楼。这半夜的还真有点惊悚。这楼里还有别人。你好，你住这栋楼？我住102房间。我住101。你是京海大学的学生？哪里人啊？吓我一跳。秋凉时节用自来水洗头，这哥们儿够莽的。我是毛子，安德烈·谢尔盖耶维奇·普利马科夫，你可以叫我谢科夫。今天我刚通过面试，现在是京海大学数学院硕士。听说你们毛子数学很好，别人我不知道，但我数学很好。今天面试，数学院蔡教授亲自给我出了10道题，我全做出来了。教授们都被我的才华折服了，抢着收我当学生。但是研究生招生时间早就过去了吧？你怎么这时候才来？因为月球城市计划，我本科一直是数学系第3名，
上学期教授把我们前3回叫到办公室，说有个重大的国际项目可以试一试。他当时也不知道具体是什么，只说是保密的，但绝对是千载难逢的好机会。我就按照教授的指点，特意来考京海大学的数学系研究生。其实京大数学系没有我本科院校好，但考过来之后，我就能参加月球城市计划的初选。新闻你看了吧？多伟大的计划！你本科是在哪儿念的？圣彼得堡。圣彼得堡国立大学，那可是出了欧拉、切比雪夫、门捷列夫拿过3个菲尔茨奖的恐怖存在，能在那种怪物房里拿数学专业第3名，这家伙不可小觑。黄金85级，我的数学战力才黄金40级，差了快半个段位。兄弟，你是哪个院的研究生？我不是研究生，我是高中生，京海4中的。我在生物实验室有点成果，学校特批我住在这里，算是一点低调的特殊待遇吧。生物强者啊，高中生能来大学住，你很厉害。哪里，运气好而已。生物没有数学难，你这种数学强者才是真的强者。哎，你有你们那边的数学教辅书吗？我想借来看看。有，等我洗完头给你拿。我们毛子的数学教材，放眼全世界也是一绝。哇，你这里好多书，有点挤，随便坐。这是我大1学的参考书，全是俄文，你可以用手机拍照翻译。你现在就要学吗？要不要一起？不会的题目可以问我。好啊。黄金85级的高手主动1对1辅导，岂有拒绝之理？你为什么一直翻页？是看不懂吗？这本书对你来说是不是太难了？不是啊，这部分的几何太简单了，题型我都见过。你不要只看一眼图就觉得简单，如果你真的上手做一下，会发现很难的。我上大1的时候可没少因为这些题头疼，比如这道题，图很紧结，看似简单，但你绝对很难做出来。这题的精髓就是这3道辅助线。我大1时被这题折磨了半个多小时，最后放弃。第2天老师随手画出这3条线，我才恍然大悟，他居然几秒钟就画出来了，这怎么可能？啊！你骗我！没骗你啊，这3条线做出来，整道题不就很好解了吗？我不是说这道题，我是说你肯定是数学专业的大学生，你根本不可能是搞生物的高中生。哥们儿，我真是搞生物的高中生，我目前就是生物水平最高，但我数学方面也确实有一点特长。我要是数学很烂，怎么会问你借大学的数学书看？我不信，你就是骗我。宋河，你真回来了。怎么还有个老外？哦，谢科夫，住隔壁的，数学院新招的硕士，我正借他的数学书看呢。电脑放这儿吧。你们好。中文版的宋河素论文已经写了4万多字了，马上就能收尾。你看这段的数据走向，我们是这样处理的。这图、细胞结构、分歧式，居然真的是生物论文。这里第3组对照实验的数据推导有点啰嗦，删减200字，还有这个图表的图注不够精确。作为宋合素的特性描述，必须强调它的靶向性。这家伙在生物界的地位到底有多高？竟然有2个专人听他吩咐改论文。暂时就这些，你们辛苦一下，争取明天写完，后天之前给我过一遍就投稿。明白。对了，投稿的话，你打算投哪家？哪家快？细胞可能快一点，自然也挺快。那就先投细胞，争取这个月拿到审核结果。等等，你们说的是哪个细胞？世界顶刊 Cell 啊，跟自然科学并列的那本。谢科夫，这么大名鼎鼎的刊物你没听过？阅历不够啊。最权威的那本，经常出诺奖的那本。但你们的论文不是英文的。我打算先试试中文投稿，这波成果分量够，看顶刊能不能为我们妥协。实在不行，再出英文稿。你们到底出了什么成果？一种全新的抗生素，新闻报道过，你可以搜搜看。宋河同学，终于见面了，果然一表人才啊！我是数学院的蔡院长。蔡院长好，快请进。这位是汪太初教授，我们数院水平最高的泰斗。你的那篇论文写得太好了，才华横溢。我带了那么多研究生，看他们的论文我都捏鼻子，但看你的真是身心舒畅。汪教授您过奖了。什么情况？白天的面试，这2位领导看我时还高冷的要命，我就算答对所有题，蔡院长也只说了句不错。现在居然大半夜跑来握一个学生的手，还拼命夸奖。那个兄弟，你的论文不是生物论文吗？咦，小谢也在啊。介绍一下，这位是谢科夫，圣彼得国立大学的高材生，刚考来我们数院。这位是宋河，他刚刚完成了伍尔夫公猜想的证明，只用了1个晚上。伍尔夫公猜想虽然没听过，但只要是猜想，他不仅能发生物顶刊，数学还能正猜想，这到底是什么怪物？我们已经认识了，
他就住隔壁。我刚才还借了他的数学书在看。宋河对数学感兴趣，那来我们数院学习吧。没错，京海数院最好的教授就在这儿。宋河，你绝对是个好苗子，不培养成数学家，简直是全人类的损失。正好你和谢科夫同学熟悉了，小谢也是我新招的门生，你俩来当个同学，白天上课，晚上回来讨论数学题，岂不快哉？我可以经常1对1辅导你，你想学什么方向的数学，我都给你开小灶。这也太殷勤了吧！我在圣彼得堡都没见过这种阵仗。老蔡，你个为老不尊，大半夜跑来挖我们生物学院的墙角！宋河在生物上已经颇有造诣，之前也一直在我们生物学院。2位书院领导，请回吧。他在数学上也有造诣。邮件上说，伍尔夫公猜想的证明论文已确认正确，很有价值，将全文刊登在下一期。论文要刊登了，真是及时雨，水平评估的分数能涨不少。是 Algebra and Number Theory， 牛啊！我在圣彼得堡有几个成绩极好的学霸同学，投稿给这份参悟，全被拒稿了。你居然过了！此人绝辈凡夫俗子，绝对是个强劲对手。我大老远赶来，本以为能在京海大学数学纵横驰骋，轻松压制所有人。现在看来，接下来的日子会极具挑战性。如何？宋河如此有数学天华，年纪轻轻就在大刊物发数学论文，难道不该去我们数院深造一番？哼，大刊物，宋河的生物成果能投顶刊，自然细胞科学这个档次的，能比吗？各位领导教授消消气，这次回来学习计划我已有打算。宋河素还大有潜力可挖，我这个月希望多去实验室开展相关研究，抢发几篇论文。但是我这个月也想突击学习一下数学，接触一些更深更实用的数学知识。我上午去数学院听课，下午去生物实验室干活，晚上我回宿舍自习，这样行吗？时间不早了，那你早休息。明早8点，数学楼阶梯教室有一桩重大数学任务公布，期待你的加入。谢谢汪教授，我按时到。生物实验室全天为你敞开大门，师哥师姐们都很想你。这几天你不在，他们偷懒次数明显上升，天天在实验室摸鱼。你刚刚给我这本是大1的数学书，有没有大2的？稍等，这3本是我大2时期学的，难度较大，你看看适合你吗？很好，可否借我学2天？2天可不够，这3本书至少学2个月，每道题计算都很繁琐，你得准备7、8箱打草纸。当然，你也可以用计算器，能把学习时间缩短到1个月。老兄，我困了，先回去睡了，晚安，好梦。这小子来真的。面对劲敌，竞争之道就是关起门来偷偷凶猛学习。你那边怎么样了？面试成功了吗？成功了，面试很顺利，明天要去，你要不要来？我不去，京海大学太差了，去了连个对手都没有。我想试试更好的学校，我找了一份985学校名单。切，我遇到一个神人，应该很强。京海大学在世界排名上都看不到，能有什么优秀学生？你简直想象不到，是一个高中生宋河在京海大学戒毒，他证明了伍尔夫公猜想，论文已经被 Algebra Number Theory 确认下期刊登，他还手握生物论文，打算明天投3大顶刊。就在刚刚，数学院和生物学院的2位院长亲自来找他，希望他能去自家学院就读，2个院长差点吵起来。这么厉害，真的假的？我何时骗过你？你没骗过我吗？你说你不爱我，但其实你心里爱我。我没有，你别自作多情。你现在肯定一脸鲜红，但嘴巴还硬。你好好观察一下这个神人，会他，尽快把他击败。你去京海上学，代表咱们国家的年轻数学力量，你必须是最优秀的。如果你在这种地方做不到出类拔萃，我可要看不起你。我绝对能拿第1。我只是说宋河很强，但没说他能强过我。毛子的教材果然风格诡异，知识点嚼得太碎了，简直是手把手在喂。不过这课后题确实是缝合怪，一道题考7、8个知识点。这教材简直是个怪物，每一道题都在嘲笑我的狂妄。唉，好爽！黄金50级，一晚上连升10级，这本教材找对了。请进。他该不会是在嫌弃我吧？能带我去食堂吃饭吗？我不知道怎么打饭，怕闹笑话。没问题，我也饿了。你很喜欢穿红色，
今年是我的本命年，我在圣彼得堡学中文时，老师说本命年容易犯太岁，穿红衣服能辟邪消灾。其实穿红袜子、红内裤就可以了，没必要一身红。我穿了，全方位防御。你看，哎，走走走。怎么可能？一晚上一本书，课后题你做了吗？全做了。那这道题怎么做？先定义矢量空间 V 的对偶空间 Vi， 元素是 V 到 R 的线性映射，对偶矢量 W 的加法和数乘就好算了。再进行多重线性映射。第二问的外代数很简单，考虑完调量积空间后，生成 V 上的 2 次矢量空间，全体空间在相积下构成代数。这题蛮有意思，如果我出题，会用流行上的切空间和余切空间作为矢量空间，在流行 X 点的光滑函数牙集合上动动手脚，那才有趣。这家伙扫一眼就有思路，这真的是高中生。谢科夫，依你的讲解，产生轻微顿悟，数学级别连升3级，返还大量数学知识。靠，多嘴了，这哪是教同学，这分明是给对手送子弹啊！走吧，去数学院阶梯教育室，看看那个重大数学项目到底是什么。我打赌，绝对和月程计划有关。数院够寒酸的啊，这要是跟生物学院打起架来，人家那是人多势众，绝对碾压。钻研数学的聪明人毕竟是少数。先确认一下，在座同学都是报名了月程计划的吧？是。好，先给大家看个新鲜玩意儿——太空擦窗虫。顾名思义，负责在外太空擦窗户。它能吸附在光滑表面，清洁玻璃和飞船外壳，防止太空浮尘和泄漏物遮挡视线。硬件满分，智商感人，这运动协调能力也太烂了。大家看到了，它目前工作效率低下，这不是硬件缺陷，而是软件限制。它的运行程序不是常规编程原意，而是月程计划新开发的仿脑编程。编程？找数学的人干什么？我连 C 语言都不会啊！看好了，这是1维编程，点形成线；这是2维编程，形成面；3维编程，构建机会体；最后4维编程，你可以在内部进行多维叠加。在这个系统里，逻辑即几何，几何即指令。这就是仿脑编程的完整模板，每一个白点都是一个人工脑细胞，每一条数据聊都是一次思想的传递。这套程序由我国一位匿名脑科学天才开发，它的可能性是无穷的，其最终性能完全取决于它的数学结构。匿名，它的核心思想是数形结合。你们学过的每一条公式、每一个定理，都可以转化为几何结构来优化它的路径。数学知识就是它的性能上限。极致的数学可视化，这简直是为数学家量身定制的战场。现在的任务是利用仿脑编程提高太空擦窗虫的性能。来，领一下材料，U盘里是便利器。下载程序后，通过数据线接入，请各位务必小心，这一只虫子的造价就在10000元以上。10000元以上，有意思。动动脑子，想想怎么把那些枯燥的公式用几何的方式表达出来。今天的课就到这儿，回去慢慢摸索。明天早上带上你们的虫子回这里。顺便说一句，我也报名了月程计划，今晚我也要给我的擦窗虫做优化。也就是说，明天早上你们不但要和同龄人比，还得和我这个老头子比。下课。请进。宋，你看擦窗虫的原始程序了吗？还没，刚把编程功能摸清楚。这玩意儿简直是艺术品。你看这一片红色的点云，它对应的是电力分配。必须把红线均匀引导到全身，供电才能稳定。还有这片紫色的，控制的是关节，每一节的密度必须绝对均衡，动作才会顺滑。明白了，你这逻辑转得够快的。函数点阵、分布式计算、内嵌式回路，每一条逻辑线背后都是海量的算式。我去，你干了什么？快下载进去试试。不行啊，宋兄，你这程序直接让他抽风了。看我的！尴尬了，直接暴毙。看来我们还没摸到门槛儿。宋河来了！宋河素论文写完了。定稿，现在就投，速度越快越好，争取1个月内刊登成功。明白。这么急着1个月内刊登，你要冲于月程计划？没错，你也报了？
评估分规则让你吃亏了。你有大学水平，但没学位证，一下少了好几千分。不慌，我手里还有一堆论文能发，只要这个月审核出来，能再加几千上多分。我本来不想水论文的，但没办法，这个月我得从生物实验室狠狠水一批出来。虫类的基因是 DNA 和 RNA， 躯体是肉，人造擦窗虫的躯体是金属，那它的基因就是程序。如果程序就是基因，为什么不能借鉴大自然中 DNA 的双螺旋模式进行编程？成了，活了！乌啦！我领先了，我取得了一点点进展，提速0.5%。恭喜，宋河提速多少？不知道，他去生物实验室了，但他中午临走前还没成功，我绝对是领先的。等他回来问问，别高兴太早，万一他提速更多呢？不可能，绝对不可能。进展怎么样了？提速1%了。这破东西真够麻烦的，感觉还不如普通编程。是你老了，学不动新东西了吧？忙活一整天就提速1%，明天上课，学生们要是进度比你快，岂不让人笑掉大牙？你这老教授的师道尊严往哪搁？你想多了，姜还是老的辣。以我对这东西底层的了解，碾压学生轻轻松松。1%就敢说碾压学生了？你以为提速1%跟喝水一样简单？我敢打赌，明天上课没一个学生能提速0.5%。他们这星期能把点云的基本功能搞明白，就阿弥陀佛了。好，你厉害，老教授就是比学生强，不愧是老教授。要去吃饭，顺便帮我打一份回来。对了，教职工餐厅这2天有免费绿茶，说是生物学院自己种的茶树，你拿个纸杯帮我提一杯回来尝尝。你还想喝绿茶？我去路边绿化大给你捋一把树叶泡上，你喝那个就行。老王，叫老爹也没用，我忙活一天累散架了，吃完饭我就回家睡大觉，今晚绝不回来加班。汪教授，还在做擦窗虫编程啊？怎么样，有进展没？忙活一天了，没进展。这东西上手确实很难，一天没进展太正常了，别着急，慢慢来。不过我刚刚想到了一种新思路，在这个部分我大删大改了很多，快做完了，试试能不能有突破。太空擦窗虫的主体框架都写好了，你的工作是找边缘不顺畅的数据节点，把它理顺喽，就像活血坏一样，提高一点性能。你这样大删大改，相当于给它换了器官换了骨架，擦窗虫还能活吗？年轻人行事风格就是冒失，不过谁还没年轻过呢？活了，整整一天都是花式死亡，头一回能正常运转，几乎删光了一部分原有程序，按自己的理解重新建作竟然能跑通，说明程序基因的思路绝对可行。快，测测性能有没有上升。好，教授，成了，虽然提升不大，但好歹提升了一丁点。不错，明天上课你可以展示给同学们看看，我估计你的进度算是领先的。提升区1%就算领先吗？不行，我今晚回去还得再熬夜钻研钻研，争取明天上课前再突破一次。怎么又回来了？不是说回家睡大觉吗？睡不着了，我在食堂遇见了宋河。宋河？他怎么了？他的擦窗虫性能也提高了1%，就在我面前出的数据，这叫我怎么睡得着觉？明天上课，他擦窗虫速度和我一样快。接下来的课是我讲还是他讲？好小子，我现在算理解生物学院老楼的心情了。得到一株好苗子，比扩张10个庸学生还令人兴奋啊！你是兴奋了，我压力大了。如果宋河不在咱们院，我本来不用加班的。好，太好了，让这条小鲶鱼治治你的懒病。我这当院长的骂你，你都不勤快，宋河一顿饭就让你勤快起来了，真是一物降一物啊！丁，你的进度太快，让汪太初被迫加班，怨念执照300。汪太初想回家睡觉，因你无法入眠，怨念执照400。还有这种好事？汪教授因为我加班了？
说明擦窗虫综合性能提升1%，已经接近他的工作进度了，至少让他感受到威胁了，能和教授拼一拼，痛快。不知道谢科夫进度如何，1%能不能吊打他？你突破了？你突破到多少了？我今天突破了2次，但数值不高，综合性能上升0.8%。我突破了1次，运气好点，1%。很厉害啊！那我今晚得加班了。巧了，我晚上也打算通个宵。宋河不愧是劲敌，竟然超车了，好在差距不大，今夜必须狠狠超回来。谢科夫这毛子不愧是高材生，居然也突破了，就差0.2%，随便抖2下就追平了，绝不能懈。有消息了吗？宋河进度多少？傍晚我遇见他，当时我是0.8%，宋河1%。我说什么来着？不要高兴太早。现在呢？我苦攻半夜，刚提高到2%，现在困得不行。本地时间半夜1点了，不知道他那边进度如何，但应该没我快。去找他问问。不，这么晚他应该睡了，过去打扰不礼貌，而且显得我刻意攀比。不过我可以悄悄出去，看看他门缝有没有灯光露出来。老规矩，等竞争对手宿舍的灯熄了，再多学1小时，比对手多学1小时，才能确保不败。宋河居然还在熬，不愧是劲敌，熬就熬，奉陪到底。宋河宿舍门缝的灯光消失了，看来他是真睡了。好，再多干1小时，2点半睡觉。成功的秘诀是什么？就是等对手睡觉了，你比对手多干1小时。不会是宋河？宋河又醒了！我去，还来，只能硬着头皮继续熬了。距离发论文的10%还差很多，但进度也够快了。对仿脑编程的理解愈发深入，再研究下去，极有可能出现质的飞跃。没反应，难道老谢先去吃早饭了？我去，你啥情况？比赛熬夜彻底失败了。我看你宿舍一直亮灯忙，我也熬夜忙，还喝了不少8+1，坐在椅子上不慎睡着，吹了半夜凉风。熬夜够伤身体了，你不仅喝得多，还吹凉风，这是要把 buff 叠满吗？你们毛子太糟蹋身体了。你元气大伤，成果如何？成果意想不到，我在体力极限中顿悟到全新方法，效果突飞猛进。数值先不告诉你，到教室再揭晓。什么仿脑编程，简直烧脑编程，我脑子要烧成渣了。这破虫子到底行不行啊？发给咱们的不是盗版吧？服了，不能让宇航员拿着抹布出舱搞清洁吗？非得做这种机械虫子，好难！我要转专业。昨天都尝试自己编程了吧？是啊。一听这声音，没多少同学出成果啊。成功提高擦窗虫效率的同学举手。总共50人，只有5名同学首日成功，意料之中。剩下45名没进展的小笨蛋，今天的课要竖起耳朵好好听了。下面请取得进展的同学将太空擦窗虫带上来，给大家展示成果。从左往右开始吧。不错，再接再厉，下一位。好强！第一天就提速1%，能力逆天啊！膜拜了，我直接五体投地。很好，再接再厉，下一位。哼，没什么可笑的，你们能提速0.1吗？你们不能，还好意思笑？下一位。宋兄，看我震撼全场！看老谢这起死回生的得瑟劲儿，莫非他真有重大突破？啥？逆天？这毛子有点东西！什么编程大师？有点丢人，真成了外来和尚会念经了。没人能压一下这毛子吗？你看他嘴都快咧到耳朵根了。享受满教室惊为天人的目光吧！此刻的快感如此强烈，熬夜的痛苦完全忘掉了。出乎意料的成绩，
你先下去整理一下思路，稍后上来给同学们讲讲你的办法。明白。下一位，宋河为什么如此淡定？难道他的突破也很大？开始测速。新纪录，正好比毛子高0.2%，一线之差定胜运啊！我以为毛子同学够牛逼了，又上来个更牛逼的。宋河是真猛啊！先杀穿了生物学院，现在又要杀穿咱们数学院吗？杀穿数学院没那么容易，咱们还有最后一道防线，汪教授。学生里的第1名，稍后上来讲讲思路。好的，教授。不科学啊！这人不困吗？个别同学成绩很吓人，幸亏我昨晚加了加班，否则要被同学们超过了。好了，现在开始测试。一天把性能拉高8.1%，年老体衰的汪教授不可能像我们一样通宵，这实力强的不可思议。大家好好听讲，我分享提速秘诀。我的方法是榫卯法，同学们应该懂榫卯。古代木建筑飞檐斗拱，靠的大多是榫卯，它的特点是无需钉子，靠木料结构本身紧密连接。有些古建筑浑身上下没有一根钉，却能屹立不上数百年，体现的是古代工匠对力学和机械的极致理解。榫卯主要分3大类，第一类面与面结合，槽口榫、琴口榫、穿带榫、燕尾榫等等。我的编程结构中主要应用这一大类，大家请看演示。榫卯，这又是什么东方的异国魔法？完全听不懂。大家请看，这就是榫卯结构的魅力。第2类是点的结构，主要用于横竖材料的结合，包括隔间榫、双榫、双夹榫、勾挂榫等等。还真是榫卯，这居然也能榫。我没怎么用，不是因为它用途窄，而是它用途太广泛了，几乎到处都能用。但对于速度提升的幅度很小，可能用上几十处才能提高0.1%。我这人怕麻烦，同学们不嫌麻烦可以试试。第3类是3个构件的结合，托角榫、长短榫、抱吊榫、宗角榫等等，更为复杂，而且牵扯到繁琐的公式简化合并，同学们慎重使用。古代工匠里恐怕隐藏着无数数学天才，太妙了！许多榫卯结构除了力学原理，竟然还能完美套用到数学几何上，简直是巧夺天工！我的数学思维又突破了。我的经验分享完了，同学们慢慢学。课后可以去买一本我写的榫卯书，里面有各种榫卯结构的数学力学分析，20块一本，严重滞销，大家记得买正版，我好赚点书费。下面请谢科夫同学上台分享他的办法。昨天上午一起编程时，他还在沉迷修改边边角角，现在关键部分竟然进行了大刀阔斧的重写。老谢果然是强敌，思路转变如此灵活。同学们好，我的主要思路是拓扑，防脑程序无法直接拓扑，因为所有点位固定，但可以借助时间工具进行拓扑。大家看编程工具的35到40，这几个脑细胞点都和时间有关，有的是每隔一段时间生效，有的是连续生效后缓冲。我们可以把这些时间脑细胞点作为开关，比如太空擦窗虫失去平衡时，可以加强这个部分，使它更快恢复平衡，提高综合性能。巧了，拓扑恰好是我潜心猛可过的内容，是我的数学特长项。谢科根这番话简直让人醍醐灌顶。课间休息10分钟，下节课宋河同学上来分享经验。他在干什么？动作这么大胆，完全是烧成白地再重建啊！看他这么激动，难道顿悟了什么？能看懂一点，哪一点？宋河电脑挺贵的，不愧是有钱人啊！傻子也能看出来电脑贵。我问你能不能看懂程序，能不能看懂他在干啥？他莫非想趁课间再拉升一点性能？上节课他听课受启发了，神人啊！咱们听完课一头雾水，大佬都直接上手操作了。不过区一个课间，他能拉升多少性能？什么？要一心二用吗？一边改程序一边给咱们讲课？恐怖如斯！我左手画圆，右手画帮都画不利索。我承认他这一波装到了，前提是他讲得清楚，程序也真能改出成绩来。上节课汪教授和谢科夫同学给了我巨大灵感，灵感转瞬即逝，所以请同学们原谅我。一边改程序一边给大家讲思路，我的思路借鉴了生物领域的基因，把程序基因化。每个生物体内都有大量基因，但这些基因并不是全部表达的，而是有选择性表达。当环境改变时，一些原本不表达的基因会突然起效，体现在程序上，可以有效提高太空擦虫对身体各部位的控制权。当窗户灰尘情况不同时，擦窗虫将激活不同基因组，做出最优反应。多名同学因你的讲解产生灵感，返还大量数学知识。我感觉这只不一样了，没有机械虫子的僵硬感了，像树上爬的活虫子。不会吧？是你的心理作用吧？宋河上节课一边听讲一边改，顶多改了40分钟，40分钟能提高多少？提高1%顶天了，这么小的幅度，肉眼看不出来的。居然有17%，我原以为顶多提升到10%。
恐怖！宋河的学习能力太恐怖了，上节课听讲，这节课干爆全场，碾压性的记录啊，把汪教授都超了。河神，生物学院给的绰号是对的，河神啊！快讲讲你这数值是怎么做出来的？其实很简单，上节课您讲的榫卯法，谢科夫讲的拓扑，我都融合到我的基因程序法里了。您看这个部分就是非常典型的3种办法融合。你可以写论文了，但在写论文之前，先给同学们上课，详细讲讲你的做法。检测到数学进步由黄金53级升至54级、55级。看来大家吸收的很好。宋河讲的非常好，同学们回去用心琢磨。同样是听课，为什么宋河能当场融会贯通，你们却不能？好好反思。谢科夫留一下，其他同学可以去吃饭了。把你们俩留下来是商量一下论文。宋河把综合性能干到17%了，完全可以发论文。把咱们3人的方法在里面简单介绍即可。我建议宋河第一作者，谢科夫和我靠后，有没有问题？再给您挂个通讯作者吧。好，那论文谁写？我老眼昏花了，懒得动弹。要不然你们俩写，今天下午写出来，晚上我帮忙改格式投稿。太空擦窗虫不止咱们一家高校在做，万一被别的高校抢发论文就麻烦了。可是我下午得去生物实验室。我写吧，数学论文我写过不少，宋河讲的方法我全听懂了，保证下午完工。辛苦你了，我欠你个人情。你对生物论文感兴趣吗？要不要帮你挂个生物论文？别，我对生物一窍不通，别人问起来我就穿帮了。而且是你先将综合性能拉到10%以上的，没有你的工作，我那点成绩也不够发论文，哪有什么欠人情？深究起来，是我蹭了你一篇论文。不行，入乡随俗，我们这边人情世故和你们那边不一样，我欠你个人情，回头有需要忙的地方尽管找我。都是人类，人情世故哪有什么区别？好吧，下次有数学难题，我先找你帮忙。宋河，你还会俄语？还有什么是你不会的吗？想多了。手机翻译。在生物实验室怎么能看数学书？不该和我们一起其乐融融做实验吗？你们做吧，菌类培养方面有过不去的坎儿再找我，我帮你们解决。我数学遇到瓶颈了，近期得突击学一学。好吧。水生物论文的事情可能有点波折。什么波折？我们投稿了几篇文章到国内外的 SL 期刊，昨天夜里收到盛港编辑邮件，说对我们的文章非常感兴趣，非常看好。这不挺好的？波折在哪儿？但所有的期刊编辑都补充说，得等宋河素的大论文确认发表，他们才能发宋河素衍生小研究的论文。要么一口气发一堆论文，要么一篇都发不出去。对，时间太紧了。本指望水一罗火衍生论文冲月城计划的评估分，现在卡住了，只能祈祷3大顶刊尽快通过大论文。如果你着急，我们可以尽快写一份英文版宋河素论文，英文审核会更快，应该来得及冲初选。中文论文的话，很难说何时刊登，不改就定中文版论文。可是月城计划，我可以在别的方向努力。退一万步讲，哪怕这次错过了，它是长期计划，我还可以等1-2年。但宋河素这种大成果不好出，机会难得。中文论文的国际话语权和我个人的前程哪个重要？不可因小失大。上午讲课时我就预感到，太空擦窗虫的程序改写进入瓶颈了。3种方法结合，性能拉高17%已接近极限，天花板最多25%，依然笨拙迟缓，必须质变。必须涉猎更深的数学。检测到数学进步由黄金56级升至黄金58级。情况如何？宋河赢了还是你赢了？我正在写数学论文，所以你率先取得大突破了。不，我并非论文的第一作者宋河是。说实话，我深受打击。宋河当时就把3种方法融会贯通了，但我现在花了几个小时写论文，才慢慢理清思路。论学习领悟能力，我看不见他的车尾灯，让你失望了。语气这么沮丧，第一仗打输了就投降？如果你这样，我真看不起你。继续跟他拼，不吃不喝不睡觉也得超过他。你代表圣彼得堡母校，你输了京海大学的人会怎么想？看来圣彼得堡大学不过如此。给你1周时间，只要你击败宋河，我考虑去京海大学。好，我要调整战略。论熬夜我拼不过宋河，论数学底蕴我比他强。接下来我要规律作息，保证精力充沛。宋河的优势是他快速掌握了3个人的方法，但现在我也掌握了，他的优势荡然无存。接下来我有把握赢他。很好，这才是我认识的安德烈。祝你一往无前，打胜仗之后给我发捷报。在数学领域经历过那么多敌人，
果都击败了，宋河不过是下一个需要击败的敌人。宋河是神医啊，一下子把你懒病治好了。往常这时间你不都在睡觉吗？总不能真被学生超过去吧？晚上得点灯熬银了，我这把老骨头再拼一拼。少熬夜啊！你年龄大又肥胖三高，别把老命拼没了。人老了，脑筋没年轻人快，数学打不过年轻人也属正常，何必逞强？住嘴！我这条老命比你耐用，将来清明节一定是我给你上坟。你喜欢吃什么贡品？术科院若有重大新成果，捎一份给我吧。你怎么格局突然打开了？死了还惦记书院，对书院感情这么深？你误会了，王师北定中原日，家祭无忘告乃翁嘛。靠想象推演程序能节省时间，但这种1%或2%的小幅度提升意义不大，必须找到新方法，一下子提升3、4成综合性能，达成质变。请进。你在看书？没改程序？没，我打算突击学几天数学，知识储备够大了，再大刀阔斧重写程序。所以你的程序还是17%？没错，上午改完之后，我一个点都没动。我刚刚突破到21%了。刚刚我去办公室给汪教授送论文，汪教授更快，他25%了。你得加把劲儿啊！明早还有数学课呢，有突破的话还能上台展示。明天我就不上台展示了，听听你们讲课就好。什么情况？仗打得正激烈，别人忙着开枪放炮，他躲在一边事不关己的擦枪。还有事吗？没，我就是来跟你说一声，论文已经投稿了，那你慢慢学，我去睡了。晚安。正好你借我这本书，我刚学完，完璧归巢。这家伙到底是人是鬼？昨天宋河把综合效率拉到17%了，今天有没有同学刷新记录？你俩数值到多少了？21%、18%。宋河，不好意思，教授，我没进展。我的擦窗虫性能提到25%了，下面给同学们演示程序。31%、28%。33、31。同学们，一个不幸的消息，汪教授病倒了，腹泻发烧，在医院挂水。过去几天，汪教授夜夜加班，年龄大，身体虚，一不留神就病了。未来1周无法来上课，还望同学们谅解。我来主持今天的课程，大家谁有突破进展吗？谁有进展上来分享思路。谢科夫院长，我刚做到汪教授昨天的进度，提速33%。宋河，不好意思，院长，没进展。你，宋河啊，你第一天还积极编程，怎么后来撂挑子不干了？这种治学态度可不行啊！谢科夫起初还不如你，但他这几天紧紧跟着汪教授的脚步前进，已经远远超过你了。你年龄尚小，能有一点成绩实属不易，但这也恰恰证明你是天才。天才想一直天才下去，得不断突破自己，一旦松懈，结果就是伤正佑啊！河神这几天状态不对啊，河神怎么萎了？我以为他会天天杀穿全场呢，没想到就硬了一天。坏了，汪教授一倒，咱书院做太空擦窗虫的队伍群龙无首，只剩谢科夫扛旗了，丢人啊！被一个外来和尚扛旗，别的院岂不笑话我书院无人？宋河，支棱起来啊，清醒点，这是月城计划初选。对不起，院长，我这几天在刷数学题，我想再深入学习一下数学，说不定能找到让程序质变的方法。自变？何为自变？能一口气提速几十个点的方法，几个点提速太慢了，我想一劳永逸解决问题。这几天他频繁找我借书，几本圣彼得堡数学书快被他看完了。短短几天的沉寂，他的数学底蕴正在爆发生长。原来他打的算盘是寻找大幅破局的方式，真的有这种方式吗？不愧是河神，高瞻远瞩，河神飘了吧？汪教授上几个点稳扎稳打，他居然妄想一口吃个胖子。我感觉太空擦窗虫的性能到顶了，没法继续优化了。难道一个金属虫子还能成精？咱们以为河神在第2层，其实他在大气层。知道研究下去没意义，不如复习准备笔试。屁！我估计宋河江郎才尽了，与其再研究下去节节落后，不如急流远退，留个传说。有想法有胆魄是好事，但不要闭门造车。早点取得成绩吧。汪教授挂水的时候还念叨你，别让他失望。按汪教授的病榻嘱咐，下2个通知。第一个通知，个别同学落后太多，若想放弃做太空擦窗虫的研究的，可以现在将擦窗虫交上来，也可以回头交到院长办公室。错过此次机会别灰心，再过1、2周会有新的研究项目，届时再给大家下通知。第2个通知，明天开始大家不用每天来阶梯教室了，哪天谁取得了新突破，在群里提前说一声，如果再下通知来上课，
汪教授不会无缘无故下这种停课通知，果然进入瓶颈了吗？今后这节课暂停。我摸到擦床虫程序优化的天花板了。下课。闭关，刷题。我的脑子里现在除了公式什么都装不下，甚至连做梦都是满天飞舞的微积分和几何题。宋河最近沉迷刷题，这3好学生证书只能我先替他保管了。语文140，数学生物满分，英语140，物理化学扣30，发挥一般，总分700整，这分数够逆天了吧？700分连前50都没进，第1名740，这都哪来的一群妖孽？你们难道都是从清北退学回来复读的吗？宋先生，城黄医药公司董事会已经组建完毕，庄夏和冷向文的表哥各占一个席位，他们私下表态会帮您死死盯着公司，做您的暗桩。宋合素的临床前实验走绿色通道，审批奇快。另外，老赵也开始准备下一步治疗了。多亏了你的药，他很快就能离开机器活下去。总算抢救回一位科研功臣，值了。喜报，生物实验室高产4母猪，12篇 SCI 2区论文挂了你的名，还有18篇在赶工。最近其他高校都眼红来找我们合作。只要英文，想得美，转头自然，中文版。连刷几天踢海战术，才勉强升到黄金65级。谢科夫那家伙居然也升到了87级，差距还是太大了。在学习吗？我明天出院，得在家静养2天，想回去上课，但身子骨还虚，不宜多动。我问问你学习进度，有没有遇到需要我解决的难题？别搞太多，找几个关键的我看看。这个问题网上毫无资料，绝对是未解之谜，正好拿来考考汪教授。这题眼熟，我有个学生去斯坦福深造，拜师钟开来，那学生不敢问冷酷的钟开来，还特意打岳阳电话来问我。汪老教授不愧是数学圈老油条，经验太丰富了，肯定马上出解题步骤。具体解法我忘了，钟开来都去世好多年了。不过我依稀记得卡奇米日·库拉托夫斯基的一篇论文里有相关研究，你找找他的论文吧。这题我也眼熟，我有个学生去加大分校拜师，某次考试的时候遇见过同一类型的题。你去找保罗·爱多土的相关论文看，应该有启发，可能你得费一番功夫。汪教授，您是不是故意让我去扒这些人的论文，好促进我自主探索学习？但您每道题都能记住一个做相关研究的数学家。因为这帮人我大多认识啊，他们的信息就是八卦记得最清楚。世界数学圈子很小，翻来覆去就那一帮熟面孔。这哪是数学老师，明明是数学圈八卦大师。头好痛，脑子要缺氧爆开了。等等，缺氧，24小时药店，1升罐装氧，还有货。兄弟，你为啥大半夜买这么多氧气？有同学呼吸不畅吗？这得去医院啊！这种氧气都是爬山搞高反高化用的。确实呼吸不畅，但不是病，做题做的。做题做的？数学题做一整夜，不缺氧都不正常。老哥大半夜跑一趟不容易，稍后给你打赏。你们学生比我还难啊！大半夜做数学题做到要吸氧。妙啊，早就该买这玩意儿。这种沉浸式阅读，简直就像在和古往今来的数学巨匠们秉烛夜谈。知识底蕴确实增强了，但这些都和太空擦床虫的程序毫无关系，完全没用。令埋没为紧致的凯勒流行。卡拉比猜想的关键是，没有物质的真空里是否既可以空间弯曲，同时又理气平坦？太深奥了，以我现在的水平还看不懂。但是直觉告诉我，这篇论文绝对是太空擦床虫程序质变的关键。
史瓦西解决的是真空爱因斯坦方程的球对称解析键，里奇平坦的空间并不全平直，大质量天体扭曲时空，形成史瓦西空间，但天体可以不在其中，这他喵不就是黑洞吗？老师们说的对，数学和物理果然是相通的。检测到物理进步，由白银5级升至白银7级。真是说啥来啥，幸好昨晚买了氧气，不然这么高强度的思考，我早就晕厥过去了。刚才只是个开头，接下来才是重头戏。邱成桐的思路，没有能量动量的全局空间，可能是弯曲的吗？请进。你这是？做题太累了，吸点氧。我累了喝水，而你吸氧，看上去你的习惯更健康一些。这论文和卡拉比猜想有关，你能看懂吗？不懂，我慢慢学。你学过？我大二尝试自学过，难度大的令人想吐，只学懂皮毛。你不必浪费时间在过于困难的知识上，先学简单的，过2年再学这个。吃早饭吧。不饿。为什么你要额外学这些？你又学不懂，像个考场上进退两难的垫底差等生。我在找太空擦窗虫程序质变的方法，能学懂？有思路了？暂无，因为我还没学会。这2天我的程序修改已经触碰到了天花板，不管怎么改，性能都在下降。宋河这么拼命，绝对有原因，不能被他落下。这上面的5道题，如果能全做对，这篇论文差不多就吃透了。这么难的题，你从哪儿搞到的？搜论文资料时无意间搜到的，斯坦福一个代数几何学者布鲁斯本内特出的题目。此人是菲尔兹得主广中平游的徒弟，好强的信息查找能力，难怪他能靠自学走到这一步。谢谢，我不喝。你这……我爱数学。谢科夫，你这里算错了，结果应该是个2维流形，它每个局部都和欧几里得2维平面差不多。Z 是一个复数啊 ，x 加 yv 的形式。那么 fz 应该也是一个复数。你看，如果你把 x、y 轴分别设为实部虚部 ，z 轴设为 fz 的实数值，你画出来应该是一个黎曼体面的变形。对啊，黎曼体面是1维的负流体，一个复数维度对应2个实数维度，所以1维负流体是2维流体，黎曼里面是2维流体，这是基础知识啊。糊涂了，低级错误。你应该先从空间推导到拓扑流形，再推导到微分流形。停下来做相关微积分运算，最后再跳到黎曼流形。还有，空间的距离公式和度规之间的2次形关系你也搞错了，后面的黎曼流形向量乘积出问题，你搞成了欧几里的空间的向量乘积，二者长得非常像，你得注意啊。我才刚解决第1题，第2题就错误百出，差距太大了，不行，必须尽快追赶。有思路了，思路清晰，彻底乱了。整整1上午的追赶，还是被远远甩在后面，这是纯粹的脑力碾压。删这么多，你疯了！不破不立。这种写程序的速度，我连1半都不可能做到。它真的能再次拉高太空擦窗虫的性能吗？王太初，我刚刚给医院打电话，医院说你出院了，为什么不来上班？大病初愈需要静养，同事一场，你想让我累死在工作岗位吗？你好狠的心！拉个肚子算什么大病？如果你在别的学院，其他院长会让你打着吊瓶上课，我对你够忍耐了。太空擦窗虫的程序你还做不做？太空擦窗虫的程序本优化到极限了，再做下去顶多提高几个点儿，我懒得做了。几个点？金陵理工今天刚发新论文，他们把的性能提高了50%，50%！我打电话问了他们，他们正在攻关60%，据说很有把握。多少？论文发我？早发你了，看你半天没回复，老子一猜你就在睡觉。生前何必久睡，死后自会长眠。你立刻跑步回校给我上课，把队伍组织起来打攻坚战。60%这座城池，咱们必须比金陵理工先拿下。明白，我马上到。35%应该就是极限了，怎么可能直接飙到50%？奇迹啊！方脑编程还能这么用？完了，金陵理工有高人，这次要输。
完全看不懂，这结构也太复杂了吧！等等，这里怎么可能跑得通？突发噩耗，金陵理工大学领先了，他们把太空擦窗虫性能拉高了50%。今晚8点，汪教授准时在阶梯教室给大家上课，讲解金陵理工提速50%的方法，大家务必准时到场。谁能取得突破，数炫重重有赏。50%？怎么可能？这太丧心病狂了！唉，别忙了，兄弟，一切结束了。金陵理工的人把性能提高50%了。科研竞赛就是这么残酷，慢一步就错失一切。我去趟洗手间。什么情况？你还在写程序？清醒点儿！金陵理工已经终结比赛了。区50%也叫终结比赛。你来看这里，一模一样。金陵理工团队的核心程序结构，他今天上居然无师自通写出来了。我勒个去！你的程序不止这一处创新，对吧？冰山一角罢了。好了，不要打扰我，我得赶工，争取晚上去阶梯教室前写完。实不相瞒，这次写的程序，我有信心让太空擦窗虫的性能升高100%以上。同样一块玻璃，原先需要1小时，等我的程序完工，半小时内绝对搞定。我想放弃了，金陵理工太变态了，50%这数据怎么破？根本破不了。破不了也得破，咱们京海天骄怎能向金陵下跪认输？区50%，咱们干到70%。你好牛啊！你先破个30%试试，口嗨有啥用？我还说咱们能破100%呢，做梦就破了。唉，现在只能指望汪教授了，或者外援谢科夫运气好也能拼一把。还有宋河啊，宋河够呛，也就第一天惊艳了一下，之后就没了。你看这几天连个人影都没，说不定人家在大招蓄力呢。蓄力几天出来再惊艳全场。蓄力个屁！一鼓作气，再而衰，三而竭。你看谢科夫和汪教授都是天天冲，宋河早就凉透了。别说学生们没信心，看到50%的数据，连我这把老骨头都动摇了。宋河呢？报告，宋河在宿舍写程序，他说马上就写完了，写完立刻赶过来。老王，要不要等等宋河？不等了吧，以宋河的水平，金陵理工的论文他80%自己能看懂，我先给其他同学讲，他万一有不会的，回头我再给他开小灶。同学们，大家看论文的这张图，有没有似曾相识的感觉？金陵理工团队创造性的应用了一个数学概念——极小曲面。约瑟夫·普拉托曾断言，任何空间内的简单闭曲线都可以求出一个面积最小的极限平面。耳熟吗？这都是课本上的基础内容，但在座的各位，谁能把课本知识活学活用？就像把一个圆形的铁圈放进肥皂水里再拿出来，形成的水泡膜就是最小面，但这只是最初级的。金陵理工大量使用了恩内普尔曲面，大家看示意图，它的方程是……学生们做笔记固然积极，可我想起了宋河，那小子每次上课从不记笔记，却能当场理解所有内容，直接干出17%的壮举。这些学生狂写笔记，又能做出什么成果呢？唉，我怎么能这么想？不能再想了。宋河怎么还没来？要不要给他打电话问问？下节课再讲10分钟就结束了。别打电话，发个消息吧。他万一正忙着编程，一个电话打过去，把思路全打断了。成了！谁还有问题？刚刚讲的这些有不懂的吗？既然大家没问题了，咱们这节课……对不起，教授，我在路上，马上就到。我写了一个新程序，应该有突破。这节课改为自习，大家有不会的问题随时上来问我，也可以互相交流。直接上讲台吧，展示一下你的新程序。提速多少了？破50%了吗？我也不知道，刚写完还没来得及测速，看您消息就赶紧跑来了。哦，对了，来之前刚把程序下载进擦窗虫。擦窗虫跑上去了，要跑了，要跑了！坏了，让宋河买到正版了。咱们的擦窗虫都是盗版货。教授啊，爬太高了，没有梯子够不着，擦窗虫拿不下来，测速也没办法测。你看它的轨迹，是从大屏幕从左往右，
1厘米1厘米的向下擦。所以等它慢慢擦下来。对，它会下来的。你先讲程序，讲完了它也爬下来了，再捉起来测速。规模扩大了10几倍，一直以为程序越精简越快，他居然用繁复瑰丽的巨型程序提高了性能。这小子的创造力鬼斧神工。我的程序主要进行了一个工作：太空擦窗虫的姿态调整。原先的版本在平衡性和身体协调上太差，经常需要停顿稳住身体。我把姿态修改得更适合爬行，性能就完全激发了。具体的程序写法，我参考了很多数学问题，甚至包括卡拉比猜想。卡拉比猜想，研究生都未必吃透。他一个新生懂这个，这特是神仙吧？大家不要误会，我只是在攻读卡拉比猜想的过程中，理清一些小概念，获得了灵感。整个猜想我暂时还看不懂，需要以后慢慢来。到哪一步了？若狄利克雷问题，我试着用估值法做，但是过于困难。你可以试试逼近技巧牛顿法，求解实数值函数的零点。看懂若狄利克雷问题之后，学一学十蒙日安培方程，再试着套用负蒙日安培方程做3阶、2阶、1阶、0阶估计。攻克之后，中心问题就差不多了。忘了你年龄还小，这些内容对你来说太高深，别着急，花1年慢慢钻研。先学基础，别一上来就爬天梯。讲程序吧。好。同学们懂新流行吧？那我先讲讲新流行，大家听个皮毛就可以应用编程了。先回忆2重积分的换元公式，雅科比行列式。测速。到顶了！太空擦窗虫最完美的程序被你开发出来了，圆满超额完成上级任务。好，长脸！京海大学术院的功臣，金陵理工算什么？哈哈哈哈哈！这不可能！真是小刀拉屁股开眼了！原来擦窗虫的终极形态是这样！完犊子，咱们哼哧呵呵记了一晚上笔记，全都没用了。大神把能干的活都干完了，还剩一个重要任务，你今晚得赶做出来。我懂。只要这篇论文一刊登，金陵理工团队太空擦窗虫的工作就到此为止了。不知道他们会刷出多少怨念值。坏消息，自然编辑回邮件拒稿了，要求我们提供宋和素的英文稿件，否则不考虑刊登。难道给顶刊投中文论文真的这么难？细胞和自然都拒了，只剩科学。这么多年的惯例，真就破不了？帅哥睡了吗？这时候打电话有没有打扰你？很打扰，挂吧。喜讯喜讯，天大喜讯！刚刚细胞的编辑发邮件过来了，细胞编辑回心转意，希望我们停止投稿别家，投他们，可以刊登中文稿，但有条件。什么条件？第一个条件是稿件要以双语形式出现，一段中文，一段英文，加段翻译而已，双语对照，完全能接受。准奏。下一个条件呢？第二个条件，你今后如果有重磅成果，要优先投稿细胞。第三个条件，动员你认识的学术牛人多多投稿细胞，尽量别投自然和科学的。准了，论文给细胞，问问他们什么时候刊登。月底。好好好，替我回消息表达感谢。战况如何？宋和不是在研究卡拉比猜想吗？这么深奥的内容，他不自量力去尝试，现在该放弃了吧？太难了，杀神猜想动用了20多种方法，漏洞却越解越多。他的确没研究完卡拉比猜想，只学了一部分，但足够了。只学了一部分，但足够了，什么意思？宋还把擦窗虫的程序优化到了极致，成功提速310%，这项工作彻底结束了。对不起，卡特琳娜，让你失望了，我打了败仗。提速310%，竟然这么强势，看来宋和的数学实力不简单。怎么输的？我走错路了。死磕微调程序，宋和另寻他法，学了新东西套用。或许我的思维太僵化了。你得把厂子找回来，搬回一城。这周没机会了，下周据说还有任务，我会重整再战。既然你这周没活干了，跟我一起挣个猜想吧。你说？沙逊猜想，这猜想挣出来，我考虑去京海大学读研。
提速310的论文已经投稿，宋和素论文月底也登细胞，水平评估分肯定能冲进前1万名，初选稳了。你又通宵了？太空擦窗虫的工作不是结束了吗？你在忙什么？正杀符猜想，研究了1夜，毫无头绪。沙逊猜想，这可是数学猜想里的首关 BOSS 啊！对学生来说难于登天。上次欠他个人情，要不要帮帮他？还有15级差距，越级强杀太累，还是先去找点题本刷刷级，稳扎稳打再来帮他吧。教授，我们有认真学，但现代越来越难了。哪里难了？现代这么多年都是紫皮铜纪，不要睁着眼睛乱说。铜纪现代很简单的，我教了这么多年现代，它有多简单，我是最知道的一个老师。有时候找找自己原因，这么多年有没有好好听课？有没有认真写作业？行了行了，出去吧。进。哎呀，小宋来了，快进来，坐坐坐，想喝茶自己倒啊。哟，咱们数学院的功臣来了，小宋，给你申请的奖励过几天就批下来了，到时候通知你来领。谢谢蔡院长。汪教授，您有什么数学书推荐吗？正好，咱们京海大学数学院近2年在潜心编一套新教材，教授们为了这套教材，那是倾尽毕生所学，呕心沥血啊！不谦虚地说，新教材一旦问世，咱们书院的地位将更上一层楼。小宋，你要不要先睹为快？学院好几个教授连国家级项目都推了，只为做出这套书，可谓赌上了学术命运。不可，新教材尚未交付出版社，还是咱们学院的机密文件。宋和不是咱们学院的人，机密文件只能教授和副教授看，讲师和助顾教都不能看，怎能提前给学生？万一新教材提前泄露，别忘了你当初签的保密协议。反正教材最后也是给学生用的，先找宋和试读有何不可？原来京海大学数院还憋了此等大招，这套教材绝对是好东西。不合规矩，王太初，你私自把教材提前给学生，至少先问其他教授的意见。他们又不知道，他们有什么意见？天知地知，你我宋和知，咱们谁也别往外说。王胖猪良心呐！减肥扔了，下周上级还会委派新任务，他现在是数院顶梁柱，你竟然不让宋和抓紧进步。哎，蔡院长您放心，教材我只自己看，绝不走漏半点风声，我口风很紧。快跑！谢谢教授，谢谢院长。咱俩一把年纪了，还给学生演戏，万一演穿帮了，岂不晚节不保？为何晚节不保？别的老师会说蔡院长和汪教授老不正经，合伙给学生演戏，简直荒谬。教育工作博大精深，岂是上课讲讲题那么简单？你我这一表演，宋和如回去必然争分夺秒学习。那下次你来演反派，宋和这孩子我很喜欢，不想在他面前扮恶人。话说回来，谢科夫要不要也给一份教材？终归是外人。深奥，太深奥了，市面上根本找不到这种数学书，简直开天辟地级别的教材。虽然嚼得很碎，但还是咽不下去，太多前置知识没学透。罢了，一口气吃不成胖子，从头开始吧。我目前的工作到此为止，恩内佩尔曲面已经没有挖掘价值，大家把注意力转向其他方向，不要浪费时间。杰神，给个方向吧。方向我还不能确定，但有直觉。卡拉比定理套到擦窗虫程序上，能有更大幅度提升。坏消息！就在刚刚，京海大学数学系刊登论文《太空擦窗虫的性能》被他们提上310%，已逼近极限。上级刚下通知，收回所有太空擦窗虫，相关研究圆满结束。谁做出来的成果？论文名字是宋和，据说是高中生，因为学科竞赛去京海大学听课，结果搞出了名堂。宋和，此人究竟有几斤几两？喜欢吗？我们秘密连夜赶工的，送给你的庆祝礼物。太喜欢了，我能把它卷起来带走吗？当然可以，这就是送给你的。要是流传出去，我以后还怎么见人？还有一件事，等月底你那篇宋和素论文登上细胞了，学校会在千人礼堂举行讲座，你上去讲一场。我一个人开讲座吗？讲多久？不是你一个人，还会请几名专家，具体时间到时候再定。等讲座结束，你和专家们坐在一起聊聊天，就算结识了。专家？学校能请来重量级的大佬吗？马教授联系的专家级别很吓人的，校长见了都得点头哈腰那种。你好好表现。我该讲什么题材？什么题材都可以，自由发挥。简直深不见底，每一个被忽略的步骤背后都是绝妙的思路。欧拉庞尼莫一射还没学透，看来今夜又得通宵证明沙逊猜想了。沙远猜想我挣了个开头，巧了。下一步你有思路吗？卡半小时了，试了7、8条路都没走通。你不是在研究卡拉比丘成同定理吗？皮卡丘定理太难了，我一时半会儿啃不透，退而求其次研究个简单的。
没想到沙逊猜想根本不简单，是吧？喝点儿，找找灵感。酒精会麻痹大脑，降低思考速度，免了。旁间异射直接学难度太大了，我这点底子顶多用来蒙选择题，必须找个过渡知识点。居然是圣彼得堡数学学派的理论，谢科夫也是那个学校的，真是缘分。不过网上找不到系统的课程啊。汪教授，我想学一下里亚诺夫指数，你有没有适合初学者的相关论文？里亚利诺夫指数，你学到这种程度了，我帮你找找电子版，稍等。谢谢教授。宋海突然加入证明，进度竟然只落后我1小步。我尽力了，刚上手有点生疏，放心。在卡特琳娜睡醒前，必须向前推进1大步，没有退路。微分方程的解统称为流，流应该是互相交的，就像江河里每滴水只有一个楼向，太简单了。啊！里亚方诺夫指数拿下了！冲刺庞贝利熠射，设定内嵌于 n 维偶真空间的一个 n 干1位流体，超平面，沿着流再次交后形成一个新点，这就是庞贝利熠射。原本已逾越的墙壁，现在看来不过是个减速带。该死的沙勋，你研究数学就研究，瞎提什么猜想？搞不定留给后人，简直是折磨。我醒了，有进展了吗？完了，大半夜过去了，我只听进了一点点，连对错都不确定，怎么交代？算了，我先假装还没醒，再偷偷算几个小时。请进。我靠，老谢，你得注重养生啊！愁啊，没灵感喝一瓶，发现漏洞喝一瓶，不知不觉就喝多了。你就适合去应酬，能把全桌人喝趴下。对了，你进展怎么样？我向前推进了1大步。我抄一下，然后我验算验算。行，你抄吧，我验算过2遍了，有个小漏洞，无伤大雅，回头我补，或者你帮忙补上也行。我思路暂时卡住了，想来问问你接下来该往什么方向走。你还没到这一步？没，今晚状态太差。没事，你看看我的步骤，加速一下，然后接着我的继续整。后面的步骤你多出力，等沙妞猜想证出来了，论文你挂第一作者，我在后面就行。毕竟这次主要是给你帮忙。没问题，第一个小方程组，没问题，没问题，全都没问题，连他说的那个小漏洞我都找不出来。接下来该怎么办？我和卡特琳娜组队，现在却插进来一个宋和，两边还互不知情，这是学术界的大忌。要是告诉卡特琳娜这是宋和做的，她绝对会看不起我。可如果隐瞒，等论文署名的时候，一切还是会穿帮。自己证不出来，瞒着不行，坦白也不行，这是死路一条啊！普里马科夫，你个不靠谱的！别装死了，我知道你醒了，到底有没有进展？你让他加入，至少该事先和我说一声，万一他想要第一作者呢？对不起，我这2天喝酒喝懵了，他看到我正沙逊猜想，直接动手就证了，他不知道你的存在。蠢货，他已经开始证了，我不和他合作，他抢先发论文怎么办？你现在去找他谈合作，我必须是第一作者，在此基础上，怎么谈都行。好的，我马上处理。请进。啥情况？你这表情不对啊！我有个暗恋多年的女神卡特琳娜，表白被拒了，别慌，说不定有补救机会呢。就算无法补救，毛子儿女千千万，这个不行咱就换嘛。不是，他有一个重要任务，证明一个数学猜想，他必须是第一作者，这关系到他的前程命运。他找我帮忙，但我没进展，你突然有了进展。等等，不是你要证沙逊猜想，是他要证。那这下怎么办？我已经证出2页纸了，辛辛苦研究半天，我希望有始有终的证完。他也证了很多，进度比你略快。他想要论文的第一作者，他希望你要么退出，要么跟他合作。别愁了，兄弟，此事解决了。
他不就是担心我抢占第一作者吗？啊！我自始至终没想过当第一作者，我就是给你帮忙。原本打算你挂第一作者，我挂第二作者蹭篇论文，现在无非换成他去挂一作，我依旧第二，没区别啊。谢谢，好兄弟，谢谢你帮我。宋兄也不能让你吃亏，之后你摸鱼就了，让他主要负责证明，最后你挂个第二作者，也算没白忙，我也算忠孝两全了。忠孝两全不是这么用的，你可以说两头兼顾。两头兼顾听起来像个渣男，不过看在他这么感激的份上，就不拆穿他了。拿明星网图当头像吧，饱受数学折磨的人能长这么水灵？谢科夫都快熬成伏尔加河上的纤夫了。椭圆算子的关键特性在于它们可逆，仅流行上的椭圆算子，其和和余和都是有限维的。我的证明方向从此入手，难道不对吗？不对，并不是完全可逆，只是几乎可逆。你的证明过程恰好在几乎之外。胡扯，我的证明没漏洞。如果我的不行，你写一个可行的来看看。该死的宋河，骗子！你说我不对，你的方法是什么？你倒是说呀！你的方向一定是狗屎！不可能，我绝不相信我走的是死路。我要揪出你的漏洞，狠狠打你的7寸！你很可爱，我喜欢你的眼睛，看起来很有智慧。谢谢，我那是近视眼加重了，近视眼看人就是这种眼神。你也比我预想的漂亮。好了，说正事儿，我打算设 X 是 n 为紧灭无边微分形。红粉骷髅乱我学心，休想坏我道行。我的证明方向没问题吧？对，你的方向的确是对的。那你慢慢证明吧，明早咱们交换进度，再见。唉，毛妹确实比谢科夫强点儿，但想在数学上碾压我，还嫩了点儿。普里马科夫帮我复仇，我被宋河毒打了，我没找到他的错，却被他挑错了几10次。没问题，交给我。老汪，不知道的还以为宋河给你塞钱了呢。这彩虹屁夸得这么猛，通篇都在说他天资聪颖，灵性惊人。猛吗？好像确实有点，但没办法，事实就是如此。其他人连进度都跟不上，总不能硬夸吧？也是，不过过2天上面又要派发新任务了。不知道这孩子到时候还能不能一枝独秀。我对他有信心，这孩子总能干出点惊人之举。对了，你给宋河的那套数学猜想证明史教材，他能看懂吗？宋河学东西总是一如既往的快。有多快？5本教材，刨去最难的第5本，前4本我估计他1个月就能看完。老汪，你太迷信他了，1个月吃透1本就算神速了，你当他是1星期看1本啊？你在质疑我的判断？我是实事求是。汪教授，蔡院长，我来还书了。还书？对，前2本看完了，先交还组织，免得放我那儿夜长梦多。前2本？怎么了？都看完了？全吃透了？全记下来了。这教材真管用，昨天我正猜想，靠它斩获了不少灵感。谢谢教授。正猜想？你怎么突然跑去证明猜想了？嗨，是个乌龙。前段时间，小宋啊，有人的地方就有江湖，数学界也是江湖。你觉得自己误入了他俩的课题，横插一脚分走了论文名额，稀释了他们的含金量，觉得有错在先，对吗？错了，江湖规矩不是这样的，猜想摆在那里，谁拿了就是谁的。对，不是朋友就要狠狠争，如果你先争出来，你必须挂一座，六亲不认，爱谁谁。嘿嘿，2位老师，你们多虑了。如果是重要成果，我绝对当仁不让，先入关中者为王。但沙逊猜想只是个小打小闹，拿不上台面。我的目标是千禧难题级别的成就。谢科夫之前帮了我不少忙，我是为了还人情才帮他挣的。如果我抢了一座，这就好比帮兄弟追姑娘，最后自己把姑娘娶了，太不厚道了。我也想借这个乌龙观望一下他们的人品，说不定以后还得找他们当帮手呢。万一你真率先挣出来了，你仔细观察他们的反应，如果他们心安理得的把你挂2座，这种人就不能深交。如果他们主动让你挂共同1座或者给补偿，说明这俩毛子人品不错，来日方长。院长英明，学生正是这么打算的。这猜想就当是测试朋友的试金石了。那我先回去学习了，谢谢2位老师。哟，河神写什么天书呢？对于自旋流魔 A 害的亏背是个有礼数、适当的狄拉克党。停！我投降！您忙，是我自取其辱了。越来越难了。下一步，射出仅流行和必侵入，定义保持指标的推前运算。就差1点，距离证明完毕只差临门一脚。
下午好，不是说明天才交换进度吗？没必要等到明天了。你拍给我看。我大概验证了一下，好像你的确称出来了。为什么你能这么快？其实过程并非滴水不漏，有7、8处漏洞需要补充证明，大框架没问题。我写的太赶，细节还得修补。你知道吗？我和谢科夫今天拼了命的算，手腕都快断了，就怕你抢先。结果你直接传送到终点线了。既然这样，得让你挂一座了，毕竟是你独立挣出来的。提前说好了，你挂一座，怎能更改？可是谢科夫说你很有钱，我没办法用钱买你的遗作，你的成果必须挂一座。这论文对我来说只是随手一证，就像写家庭作业，耗时也差不多。家庭作业？这可是杀孙猜想，你这是杀人还要诛心是吧？这样吧，论文还需要修补漏洞，你负责把漏洞补了，最后发表咱俩挂共同遗作，你名字放前面。如果挂共同遗作，我的名字还在前面，那我就欠你一个天大的人情。你可以从我这儿要走点什么？别的不需要，以后若有数学任务，我叫你帮忙，你别推辞就行。好，随叫随到。那我先挂了，去补漏洞。别挂，保持通话，你有问题随时问我。哎，八卦一下，你和谢科夫啥关系？好朋友。好朋友，你迟疑什么？放心，我口风严，不告诉他。我也不知道，好像比好朋友更进一步，又好像没有。我每次试探问他是不是喜欢我，他都不承认。谢科夫啊，谢科夫，大男人这么腼腆，活该单身。前2天我和他在食堂吃饭，他说过些天有个朋友要来，打算带人家出去玩。那个朋友是你吧？是我，但我恐怕去不了了。为什么？我骗了他，我根本不会去京海大学留学，因为我有别的任务了。大概过几个小时就会出新闻。新闻？什么大新闻？全世界都会看到。你们打响了第1枪，太空竞赛开始了。沙勋猜想不用证了，谢谢你帮忙，你休息吧。完了，宋海证出来了，遗作应该是他的，可是卡特琳娜怎么办？把遗作给卡特琳娜，宋河吃亏；给宋河，卡特琳娜前途受影响，这下忠孝难两全了。我和宋河商量好了，挂共同遗作。论文发表后，我欠他一个人情。太好了，忠孝两全，那我也欠他一个人情。回头他叫你解题的时候，叫上我当帮手 ，OK？ 卡特琳娜，你还会来京海大学吗？不会。为什么不来？因为沙松猜想被截胡了？不是，其实我这些天骗了你，我不会去留学了，我会留在国内。为何？再过几小时你看新闻，我们国家要宣布太空计划了，这一次要动真格的，拼尽一切力量太空竞争。何校找到我，说我资质不错，可以参加绝密研发队伍。等你学成归来，能更好的支援我们的太空计划。所以我们的太空计划是单干吗？太空计划是烧钱怪兽，华夏人有钱可以干，但我们没钱。不是单干，我们正在和天竺谈判合作。天竺？他们也是穷鬼，这种队友有何用？我以为我们和华夏算盟友，为什么不合作？有边缘性合作，比如把你派去帮忙，必然不会让你参与核心工程，顶多让你研究边缘产品，譬如太空擦窗虫。历史上同盟关系总是来回逆转，今天是朋友，明天还会是吗？时间是未知的，我们不能依赖任何人，唯有靠自己。动作真快，重建工业系统，联合私人航天巨头，月球旅游业，老牌航天强国果然底蕴深厚，有钱有技术。这是第一个竞争对手出现了。大哥摇旗，小弟跟上，预料之中。这就是卡特琳娜要去的地方了。星域计划，技术底子不差，就是两个穷鬼凑一块儿。不过大力出奇迹，勒紧裤腰带拼命也不容小瞧。第二个对手入局。好家伙，这是个墙头草啊！谁也不得罪，哪条大腿都想抱。欧坑局技术不错，但内部一盘死沙，推诿扯皮是常态。搞点小零件行，干大事费劲。筹备了这么多新闻稿，看来是想解决内部产业分散的问题了。明早8点阶梯教室公布新任务，最后一次机会，结束后马上笔试，进入月城计划定选阶段。学院有重磅奖金发放。论文漏洞快补完了，卡特琳娜想发我们那边的数学刊物，你的意见呢？都行啊，我无所谓。看新闻说你们国家也要搞太空计划了，你会回去支援吗？我留在这儿参加月城计划，卡特琳娜留在国内。
他很快会调到保密部门工作。你不追吗？趁现在还能联系上，速速表明心意。男人不能怂啊，免得夜长梦多。听上去你经验丰富，你有多少女朋友？0个。我高中生，你已经是个老家伙了。你以后职业规划是什么？先争取选入悦城计划，进去干干活学学艺。或许我会听卡特琳娜的，她让我去哪儿我去哪儿。可以来我公司。你公司？我第1家公司城隍已经办起来了，利润庞大，你和卡特琳娜都可以来，只要你俩水平够，我开新钞很慷慨。我考虑考虑吧。卡特琳娜让我过几年回国效力，不冲突啊。卡特琳娜在老家混个几年，多多少少有些地位了，你再回去从底层做起，不能为她遮风挡雨啊。你到我公司来完全不一样，我给你安排领头人的职务，薪水高，豪车豪宅配齐，风光体面。你把卡特琳娜介绍过来，她看到你的生活状态，自然而然会和你一起生活。好，那我等你开公司招聘数学家，我这几年努力研究数学，争取水平超越你，最后你高薪聘请我，就会觉得很值。一言为定。先宣布一则重大表彰，为嘉奖宋和同学在太空擦窗虫程序优化上的突出贡献，特批授予京海市优秀学者称号。即日起，宋和享有京海市特殊津贴，每月5000，终生有效，只升不降。请宋和同学上台领奖。下面宣布新任务。初选阶段最后一次任务，大家仅剩有的机会。俗话说，提出问题和解决问题同样重要。猜想的提出以及解决是今日前沿数学常见的发展路线。为加速前沿数学进步，丰富悦城计划的数学弹药库，上级决定广泛征集数学猜想。同学们提出猜想发到群里，我会递交给专家审核。审核标准有2个：第一，是否和已知猜想重复；第二，是否有学术价值。审核通过后，每个有效猜想都将计入个人成绩，提高评估分。有价值的猜想还可以自行投稿发表，中稿又是双份分数，很合算，对不对？你有猜想？有10多个，都是些不值得发论文的低级小猜想，攒了好久，正好拿来刷分。10多个，发令枪还没响，这次已经跑出去1个直道了。同学们稍安勿躁，为促进猜想的提出和解决，本次任务采取2校对抗的方式。我们的对手是金陵理工大学数学系。2校对抗规则包括猜想、证明2条赛道，2周时间，尽可能提出更多猜想。院长，这规则不公平，金陵理工人数比咱们多1倍，这是2打1。人数也是战斗力啊，科研和打仗一样，谁管你人多人少？敌人不会因为你人少就手下留情。规则都讲明白了，咱们生源比京海大学优质，输是绝对不允许的。下面请空高杰上台做作战部署。刚刚在台下，我看到很多人得意忘形了。上一站太空擦窗虫，咱们正式倒在京海大学手里。京海大学有黑马，谁轻敌谁死。下面我进行分组，进攻组和防守组。数学猜想新任务真不简单，既考验知识底子，又要求思维活跃。请进，我整理出来12条猜想，你看看合适吗？很好，快提交。你这12发炮弹打出去，咱们也算轰轰烈烈开场了。看来第1炮对面先开了。全体成员，金陵理工刚刚通过10个新猜想，场上比分0比10，同学们加把劲儿。我这就回宿舍去上传猜想。定义集合 X 的退发欧面是其配集的一个死地。已知有限个集合焦点属于欧嘛 ，X 为离散空间，猜想不成立。第1个难度不高，看看第2个，搞定，又完成1个。这些猜想不是分散的，是一个大猜想跟着几个小猜想，像树干分出树枝，这是连续递进的。能想到的，前人早就想完了。已知领域没油水可榨，唯一出路是推进人迹罕至的数学边界。想要提出高级猜想，看来得尝试用防脑编程了。既然至尊法宝借不来，只能靠肉身硬扛了。一位生物想象高维世界太难了，刚建构起来的高维虚空瞬间就崩塌了。你哪里不舒服吗？脸色煞白煞白的，头上全是汗。没有，我在脑补高维东部，这玩意儿太烧脑了，吸氧都不管用。居然半夜1点半了，你过来有事吗？我现在状态不行了，熬到现在，指望我肯定打不过金陵理工。你那边进度怎么样？3、5进度，明天要被金陵理工打爆了。只能指望其他同学了。防脑编程是战略级别的东西，你还没加入内部，本来不能给你的，但你做了贡献，可以破例。下面有一套卷子，尽量及格，别让我失望。
数学卷子怎么冒出生物题？这肯定是内部领导的试探，得留句话搏个机会。编程已经派人送你宿舍门口了，保管好。刚交卷就送到，这考试难道只是个幌子？U盘早就在门外了。防脑编程内部特工版本更新。差距37分了，再拖下去，就算突破也回天乏术。这论文就像在爬雪山，头疼欲裂。点云体积太臃肿了，再不突破，电脑都带不动了。该去吃饭了，还没找到是吗？不，我已经很接近了，就在前面。你先去，我思路绝对不能断。找到了！投降了吧，我心都凉透了。宋河这几天都没动静，估计也到极限了。同学们，如果实在想不出猜想，可以提前准备初选笔试了。月城计划终归是录取个人的。宋河没来，这孩子最近压力太大，不会心理出问题了吧？快看群里，宋河发新猜想了。什么情况？10条，他一口气发了10条，又是10条，连发20条了，全是几何学的顶级难度。河神这是把弹药库炸了吗？宋河首轮10条猜想全部过审。怎么变成领先30分了？群里说金海连发了10个新猜测，没事儿，还有30分优势，稳的。同学们注意，京海大学涨势凶猛，赶紧停下手里的活儿。只有13分差距了，他们今天是打鸡血了吗？大家冷静，重新安排进攻组和防守组，凡是精通几何的，做到东侧，跟我火速证明对面的猜想；不懂的做到西侧，负责新猜想。快，被追平了！反超了！咱们把天灵反超了！不愧是河神，一上午速穿。天神下凡，一上午冲翻金陵理工，太猛了！好了，庆功宴最后再开，咱们强势反超，对方必然会猛烈反扑。同学们抓紧工作，扩大战果，必须把金陵理工彻底压服。太牛了，兄弟！你今天真的超神！你没去教室太可惜了，大家都在为你欢呼。急操勿六，冷静点。接下来我再干2天。2天？下周还是任务期啊？我有种预感，离我不远的位置，藏着一个能让各大高校轰动的真正猜想。真正的猜想？你野心好大！天宇不取，反受其咎。既然嗅到了猎物的气味，为什么不抓来看看？如果全部通过，有30分了。清醒点，清醒点，45分了，进展乐观，大家保持。我抽屉里有速溶咖啡，都泡点喝。目前攒了52分，咱们干到60分，挺不住的再去睡觉。昨晚全体苦战1夜，足足攒下了55分，绝对是巨大突破了。现在就看京海大学那边进展如何。落后43分，全完了。同学们，一场大胜！前2天我都想放弃了，还得是河神出手定乾坤啊！他一个人把金陵理工的数学系凿穿了。不对，昨晚收盘就是领先75分，差距没变。坏了，这是冲着我来的。宋兄，大事不妙！金陵理工出来一个高手，搞出一堆几何猜想，我们同学都不会。不必担心，我会出手。我正在看他的猜想，实力确实和我并驾齐驱，而且他前进的方向和我非常相似。但愿你能明白我的意思吧。我提出的猜想又难又怪，他居然反手挣了10个，是魔鬼般的运算速度。宋河正的猜想好像是有选择的。原来如此，他在引导我挖掘新的重磅猜想。金陵理工又是那个老小子。果然是聪明人。老王，你写什么呢？这么高兴？猜想任务的总结呀，胜局已定，提前写写，直接套用上次太空擦窗虫的总结稿。还真是，上次全靠宋河，这次还是他。其他学生跟凑数的龙套一样，2次任务就他一直剁修。哟，小宋来了，进来坐。院长、教授，我想请你们帮我找个人。找人？谁？你确定？纯靠猜想的对错来交流思考方向？确定。
教了这么多年书，头一次听说这种事。行，我试着帮你联络一下金陵理工那边。喂，对，我是京海大学数院院长。哎呦，刚好，让他们加个联系方式吧。谢谢院长，谢谢教授。这里是整地属油膜，正定相交形式是不是可以对角造成横硬矩阵？拓扑流星没有话术发气套膜，属于不可对角化。不如试试新流声里面的子流星 L。啊，老蔡，你这眉头怎么越皱越深了？年度评奖开始统计了，咱们数院今年想评上先进单位，悬啊！生物学院肯定占一个名额了，剩下的一个谁还能和咱们争？咱们今年接了月城计划，顶刊也没少发。计算机学院，他们也接了部队任务，含金量不比咱们低。那拼论文啊，我们今年可是高产。巧了，人家也高产。我刚查过，论世界级成果，计算机院有5个，咱们院只有4个，就差一篇，功亏一篑。蔡院长，汪教授，我手里恰好有个世界级成果。这是什么？几何托谱领域的新猜想。我和空高杰在现有4维理论的1/8猜想基础上加入了的新想法，我打算跟他合发论文。11%猜想难度极大，你学这么深了，11%猜想你都能看懂？谢谢院长，怎好意思让您给晚辈倒茶？别说倒茶了，你要真能出世界级成果，我请你吃1个月饭都行。很好，非常有价值的猜想，可以称得上世界级成果了。很顶吗？很顶！此论文一出，咱们评先进单位胜率极大，计算机学院只能跪下。论文打算发什么期刊？我还没想好，老师您有什么推荐吗？发北大吧 ，Peking Mathematical Journal， 国内顶级的数学期刊。我在那边有点人脉，可以帮你催审核。谢谢院长，谢谢教授。那我回去写论文，尽快定稿。去吧。今年如果咱们能评上先进单位，这孩子最出风头啊！何出此言？生物学院和数学院，他出现在哪儿，哪个院就评先进。京海大学的先进学系取决于他啊。怎么样？新猜想给你教授看了吗？看了，写论文投 Peking Mathematical Journal， 我把猜想内容发你，咱俩商量着写。说实话，我写数学论文经验很少。没问题，我发过40多篇了，写作套路熟得很。听说了吗？今晚讲座宋和会去。我生物院的姐妹说他真人特别帅。这次连手机都不让带，神神秘秘的，不会真要展出外星人遗骸吧？我主要是去看宋和的，搞出宋和素的神人，其他专家谁认识啊？我去，这么多人，搞得我像外星人遗骸一样。我只是个平平无奇的学生啊。吃完去办公楼会议室，今晚要演讲的专家快到来了，指名道姓要见你。放心，做演讲是其次，他们主要为了来看看你。这是权威专家，不是应该满脸褶子，戴着厚底老花镜吗？这简直像个电影明星。宋和，是我，老师好。我叫向晓彤，主做脑科学研究，防脑编程是我开发的。本尊，防脑编程的缔造者，竟然是他。你这上面写对脑科学感兴趣，是真的？真的，脑是迷人的器官，也是生物学难以攻克的碉堡。我最想研究的就是脑。那我考考你，祖母细胞你了解多少？科学家猜测人脑中有特定神经元，奶奶出现就会点亮反应。挂了就不认得奶奶，很古老的理论。新型教脂细胞和记忆有关，提高突拓可糊性，增强记忆。海马区的新型教脂细胞被阻断，人容易痴呆。整合涌现属性和祖母细胞理论冲突，认为是一大片脑细胞形成的网络在起作用，关键在于连接方式而非细胞本身。你说你对脑科学很感兴趣，是拍马屁的话吧？如果你真的很感兴趣，所学知识不会只有这一点。不必紧张，你年龄还小，我猜你压根没有列为人生目标的研究方向。我确实觉得脑科学神奇，尤其您的防脑编程堪称奇迹，但我时间太短，没来得及深挖。你天赋不错，可以跟着我学习，但不是现在啊！你底子太差，需要补课。作为学生，你足够优秀，但在我的项目组里，你还不够格。我明白，我只是个稚嫩的学生。向老师，您希望我学什么知识？有书推荐吗？在战争中学习战争，你先做其他研究吧。多做出些成果来，就什么都会了。数学和生物知识多积累，化学也多涉猎一下，跟我研究脑的时候用得着。向老师再见。呼，搞定，这才是我要的挑战。
这体型，这眼神，是秘密基地里同时开工的二组长。哎呦，真帅的小伙！宋河，又见面了。两位老师好。错了，你叫他老师的话，那就得叫我师祖了。你叫我老师也不对，叫我学长吧。我们在往届群里聊过天。玉安帮学长？正是，这位是我的老师尤得意。尤师祖好。额头很高，脑子大的头骨都要装不下了，一看就是个天才。有兴趣跟我干吗？我正好缺个数学好的脑瓜。安邦，给他介绍介绍。我是做炸药的，尤老师是做火药的，懂两者的区别吗？炸药是爆炸用的，火药是推进剂。比如火箭弹打出去，飞行靠火药喷火，命中目标靠炸药起爆。对，本质上都是猛烈燃烧。感兴趣吗？巧了，这几天我刚好看了好多火炸药的书，黑火药设计与制造技术、炸药冲击损伤与起爆特性，我都背完了。好，苗子不错，可惜年龄太小。你先跟着安邦学一段时间吧。愿意跟我做炸弹吗？好是好，但是月城计划需要做炸弹吗？当然需要。太空竞赛开始了，月球上各国的人会越来越多，有人的地方就需要有炸弹。定了，定选阶段你跟着玉安帮搞炸弹，搞出名堂，再来跟我做火箭推进剂。走了，我们去吃饭。你见过向老师了吧？今晚就我们3个，收拾，准备去演讲。今晚时间紧张，废话不多说，本次请到3位重量级专家，还有宋河素的发明人宋河。下面掌声欢迎宋河同学上台演讲。宋河真人这么帅的吗？颜值简直无敌！领导老师好，同学们好，今天我们来聊聊生物学领域的前沿进展，可能会改变人类社会形态的技术。先从我最熟悉的抗生素说起。科学的高峰正等待着在座的各位去攀登。谢谢大家。咱们京海大学的大屏幕不错，正好用来放个视频。炸药研发的基础概念。想得太浅了，全是皮毛。不过对这帮毫无准备的学生来说，确实够震撼了。这是800吨级液体火箭发动机试验台，我做的就是火箭燃料。同学们，今天我们来讲一讲，这门课是研究脑科学的基本理论和方法，以及其在各个领域的应用。这些历史我都背烂了。哟，晋级了！教你操作，先看看你的排名初始分。定选阶段会淘汰1半人，你的目标是冲进前5000名。怎么干？自由选择课程和任务，上课培训或领任务都能赚积分，不及格或任务失败都扣积分。现在是空的，等今晚12点过后刷新。听起来很简单。12点过后我会给你发个邀请，名额帮你留好了，你直接点确认。其他课程和任务你也看看，注意时间地点别冲突。好，谢谢于老师。我初选过得太悬了，9839名，差一点就直接滚蛋了。来了！有意思。你上来就干最高难度的课，真去搞炸药？放心，炸药课我咬咬牙能跟上。你报什么？我不报炸药，太难了，我得找个简单难度的课，踏踏实实赚积分。我被你打击的自信心已经高度战损了。咦，有防脑编程的课，这可是你的强项啊，去了一定拿高分。你报不报？不行，这课开在清华，我得去弱枪基地。那我也去弱枪，我跟你混。别啊！一方面真想去顶级学府接受熏陶，但另一方面跟着宋河这变态感觉更踏实一点。不去了，我还是找个弱枪基地的防脑编程课。报名成功。行，咱们再挑个任务，时间有限，别接太大的。我接这个，给月球基地火警系统编程，难度简单。我接这个，给月壤小矿机编程，课余时间就能搞定。什么情况？半夜动身，我连行李都没收拾。宋河老弟，大恩大德啊！要不是过去一个嫌弃水宋河素的论文硬生生把积分拉上去，我们俩绝对被淘汰了。对，我排9989名惊险过线。宋神，以后你就是我的再生父母。两位老师客气了，你们去哪儿？我们跟着吕早去清华听课，你呢？
哎呦，累死我了！宋河，你们去哪儿？我们俩去弱枪基地。宋河啊，去了好好干，争取杀入中选阶段。后期有合适的生物任务，我介绍几个给你。谢谢吕教授，加油，宋兄，你可是大有希望呀。对，你可是京海好多年才出一个的天才，加油！你们俩也别放弃啊，搏一搏，说不定就冲进中选了呢。你们俩现在都可以独当一面了，去了干出点成绩。定选阶段持续多久，暂时还不知道。后期如果有好项目，我叫你们俩。谢谢王教授。好。